这地儿可真远，不就是死了一条狗吗？用得着葬在这么远的地方？哎呀，这狗也是够倒霉的，竟然冲着夫人叫唤。田管家说了，谁得罪了夫人，谁就不得好死。咱们夫人平日看上去和和气气的，没想到竟半点容不得人呐。哎，这万古坡呀，从前埋了许多人呢。我听人家说，就算是白日进了这地方，都有可能出不去。就算出去了，也有可能沾上脏东西，要大病一场的。也不知道是真是假呀。哎呀，哪有那么玄乎啊？不就是一乱葬岗吗？他在棺材里待了很久很久，很害怕。大师，就是此女吗？命格奇特，能辨阴阳。棺材外头站着两个人。我会很乖的，我不会乱跑，也不会哭。但如果你们要杀我的话，可以让我给大哥和二哥留句遗言吗？他们找不到我一定很着急，尤其是我二哥，我才答应他要陪他一起玩的。说话不算话，二哥会很生气。我最怕二哥生气了，求求你们了。倒是个很聪明的小丫头啊，只可惜啊，这么好的一双眼睛生在了别人家。您放心，府上的龙凤胎与他年纪相符，就连出生的日子都一样，这就是天意。待我准备好了祭坛，在这绝阴极差之地，定能将他这双眼睛换给您的孩子。您这一双儿女，换给谁更合适呢？收了这双眼睛，可有什么不好的后果吗？这双眼睛乃是这个小丫头的，她体质和命格难改，但如今来了地方，那些鬼魂阴气也只会冲着她去，而您的儿女得了这双眼睛，却不会被阴气冲撞，此后可看到别人看不到的东西，到时候再学些测算之术，那就是事半功倍。将来这世间的福运煞气旦夕祸福，一眼便可明了。而这小丫头，等她死后，我们将她放在此处养着，养上10几20年，必能成为一方大鬼，为君所用。冰雪未退，天寒路滑，僵硬的马蹄在京城的萧府门外停下。大小姐，夫人说这外头不干不净的东西就不要往家里带了。早就让你收着点阴气，多多静心，养出个慈祥面貌来。瞧，现在被人嫌弃了。罢了，你就在外头等我吧，省得我还要蒙上这镇宅神兽的双眼，费一番功夫。那透明的就瑟缩地看了云卓一眼，然后就老老实实的飘到了马车顶上，不敢再往前一步了。大小姐她不正常啊，说的这是什么鬼话？大小姐，夫人说的是您的行呢。母亲这些年定是日日修身，竟成了下凡的天仙，不惹尘埃了。我多活这10几年，还未曾见过活神仙，今日便能见见世面了。这大小姐隐约是个缺心眼儿的。丫鬟领着云卓就往后院走。你这身上脏兮兮的，你该先去沐浴，换身干净衣裳再来见我。云卓4岁离家，至今12年，这是他回来之后生母对他说的第一句话。我足足生了3日才将他生下来，险些没了一条命。这几年我身子骨怎么都养不好，每每瞧见便心口不舒，还如何能够痊愈？今儿为了这个丫头，二郎都知道和我顶嘴了，这孩子简直就是个祸害。无论如何，我都不想再瞧见他。现下老太太去礼佛，夫君也不在家，不如便趁此了结了，只当我白生了他。我这身上穷得厉害，一个子儿都拿不出。您若是宽裕些，给我准备30-50身体面的新衣裳，女儿也欢喜。在此多谢您了。哼，你这穷酸的样子，也不知是随了谁。你既回来了，便要将身上的臭毛病改一改，以后就在你自己的院子里待着，没事儿不要乱跑。将这些箱子抬去小侧门，散给外头的人吧。大小姐，你疯了吗？好好的衣裳怎么能丢了呢？而且这都是表小姐精心挑选出来的，件件都是上好的料子，让外头那些贫贱之人穿上，岂不是在羞辱表小姐？夫人可不会高兴的。我初来乍到，怕是使不动你们，便与你们直来直往为好。陈平聒噪无礼，当罚，掌嘴20，扔出我的院子。你们谁愿意来做？当然，若是不愿，我也不为难你们。这么多的银钱，也够我在外头另外请几个称心如意的丫鬟了。奴婢来，你可想好了？
春萍乃是夫人送过来的，你若按我说的做，只怕夫人一怒之下必要卖了你。不怕大小姐笑话，奴婢是才进府没几日，年前一场大雪将屋子压塌了，因没钱修缮房舍，我爷奶和小妹都被冻死了，逼不得已才卖身为奴。比起被夫人厌恶，奴婢觉得没银子才最可怕。若是我动了手，大小姐愿意给些赏赐，那奴婢就是为了大小姐拼命都行。这人说完，大步子冲到了春萍面前，一巴掌就抽了过去。我是夫人派。巴掌打完了之后，春萍就自己连滚带爬的离开了这院子。你叫什么？奴婢从前的名字难听，进府的时候管事给取了名字叫东池，以后你就做我这院子里的大丫鬟，先将这些衣裳处置了。东池是个勤快姑娘，立马就开始忙活起来。只是院子才收拾干净了，这僵尸就来了。母亲细皮嫩肉的，小心伤着自己啊！你还敢挡着我？我听说你将阿元送你的衣裳全丢了。阿元与你同岁，他的衣裳你怎就穿不得了？姑母莫气，好好与表姐说一说便是。也是我不好，该选一些新衣裳的。我这就回去取去，你们都别生气了。你挑的那些都是过了我的眼，经我同意了的。你有什么错？你不要以为你是我生的，便能越过阿元去，想都别想。你现在立即和阿元道歉，否则便在这跪着反省，什么时候知错，什么时候再起来。你还不配惩罚我！你放肆！我是你母亲，谁教你这么跟我说话的？你这些年在外头到底都学了什么东西？便是寻常人家的姑娘，也知晓孝道廉耻。你倒好，刚回家就忤逆长辈，当真觉得我不会罚你是吗？萧夫人，12年前你自己亲口说过，从今以后只当没我这个女儿。如今又有何资格以长辈自居？若想我乖顺懂事，你倒是去万古坡的棺材里头躺上7日；若是不管，便收回你挑剔的嘴脸。我想你也不愿全京城的人都知道你亲自扔掉骨肉的过往吧？胡说八道！我是不是胡说不重要，别人信不信才是要紧的。夫人这些年过得如此顺遂，想必你的丈夫儿子们还不知道过往内情。相视正在原地，身后的江源没听清云卓说了什么，眼里充满了迷茫跟好奇。可需要我一字一句去向父亲和大哥他们解释清楚吗？我终究是你母亲，也知道你这些年流落外头心中幽怨，这才乖戾了些。我与阿元不知你身形，这才先给你备些旧衣，先凑合着用。过2日便让裁缝量了尺寸，重新给你织衣。谁想你这丫头竟如此稀奇，那就劳烦母亲了。我也知母亲是疼我的，今儿还给我送了这么些丫鬟伺候，可见有心。不过我知人认生，所以希望母亲一会儿将他们的身契送来，如此我才能用得顺手些。你既想要，给你便是，你是我女儿，我也不会亏待了你。他话音一落，门口又进来几个人。都长这么高了，这些年我和父亲派人四处找你，总也寻不到，还以为你凶多吉少了。如今你能安然归来，真是大喜。你放心，以后有大哥在，再也不会让你受风霜雨露之苦。母亲，妹妹身子弱，不好在外头久站，还是进屋说话吧。娘，您脸色不好，是不是不舒服啊？儿子扶您进去。嘿，姐，这是我自个儿雕的，你先瞧一眼，回头让人摆到你屋门口去。天这么冷，能存好几日呢。多谢阿姨，我很喜欢。表弟，你还从来没有见过云卓表姐吧？这东西你还是给她吧，毕竟她才是你的亲姐姐。这个是我挑给你的。你是个坏女人，你刚刚是不是欺负我姐了？我听说你把她送的衣裳全部都给丢了，你这么目中无人，不把我姐姐放在眼里，我才不会认你呢。住口！你说我也要说，我又不认识她。你看她穿的这么寒酸，让她当我的亲姐姐，以后我的脸往哪儿放啊？有血缘又怎么样？袁姐姐这些年一直护着我，谁都比不得她在我心里的分量，敢跟她就是自找难看嘛。这个混账的话，你一句也不要听。你是我萧家的大小姐，不论她如何看待，你都是。我听大哥的，我爱。妹妹在外头得受多少委屈，才能如此面不改色，温柔乖顺？祖母身子不好，近日来更是连日昏睡。等明早她精神好些的时候，我领你一起去见她。我快要下场科考了，最近先生不放人，暂时无法陪你。等明儿见到祖母之后，便让二弟三弟陪你出去逛一逛，买些所需之物，记在我的账上便可。你也莫觉得我亏待了他，他初来乍到不懂规矩，出去闲逛，若是得罪了人，那也是给你们父子招祸。你来之前啊，我已答应给他裁制新衣了。你如今快要考试，这些琐事用不着你多管，安心备考就行。母亲，妹妹只是个小姑娘，怎会招祸呢？若说惹祸，前些日子衙门捉了个人贩子，那人竟打起了永怀侯嫡子的主意，只怕是
受人指使，侯世子那般年幼，唯独家中庶兄看他不顺眼，这事多半就是那个庶子做下的。与人交往，当先看品性。二弟整日与那庶子混在一起，将来又能学到什么好来呀？我知道你出息，但也用不着看你弟弟不顺眼。要不是月儿身子骨没你好，功名不会比你差的。母亲，我说的是永怀侯府的事情，你管管二弟，不可让他再与那庶子来往。我生你一场，你却处处对我不满，还将火发在月儿身上。罢了，既然我害你的眼，那我带着月儿走就是。你这么稀罕这丫头，自个照料去。永怀侯府的嫡子不过是个小娃娃，大哥这么在意，不知道还以为是你生的呢。那我也走。姐，我让人挖了好几块齐齐整整的冰，我教你钓个大老虎去。表姐勿怪，姑母还有二表哥他们也不是有意要沦落你的，只是不喜被唠叨罢了。你放心，一会儿我去哄一哄姑母，她不会气很久的。表姐出来，我本是要陪着表姐四处走走，只是姑母开了口，我也不好逆她的意思。对了，要不让阿燕陪你吧？家人连忙看向了萧文燕。阿燕，最近你就不要陪我练琴了，我毕竟是客，怎么样都行的。我先答应了你的。那个谁，你自己出去逛不行吗？你都这么大的人了，还有丫鬟跟着，总不会走丢了吧？萧文燕，这是你异母同胞的亲姐姐。小弟说的对，我丢不了的，且凡事都讲究一个先来后到，怎么好让弟弟为我一点小事违约呢？我可不能被这个坏人给哄骗了。这个人就是太会装模作样了，明明不久之前才扔了袁姐姐送给他的衣服呢，连别人的好意都能如此践踏，又怎么会有什么好心呢？哼，装模作样，我明天不会陪你，以后也不会陪的。我的姐姐只有一个，反正不是你。说完，连拉带扯的就把江源给带走了。都是大哥对不住你，让你一回来就受这样的委屈，我一定好好教训他，绝不能再让他如此不分亲疏了。其实他已经教导过很多次了，只是事事都有母亲挡在前头，他徒劳无功。母亲对他的态度就已经很差了，对待云卓更甚。这点小事有何委屈的？我非金银元宝，他们不喜我也是正常的，大哥无需这般挂怀。你越是这么懂事，大哥越是愧疚啊。这是我这个月的月银，你收着，明儿购置些东西，不够用的话记我的账便是了。母亲那边也别指望了。你这院子里呢，现在是冷清了些，但你放心，为兄会慢慢将这院子堆满的。萧文玉觉得自己以后得更加努力了，车围一定得重，将来这多赚取一些银钱，给妹妹攒嫁妆。妹妹虽是萧家千金，可却得不到该有的待遇，真是太可怜了。萧家家底儿很丰厚的，但是那是面上，祖父调戏宫女的事迹上萧家成了全京城的笑话。所以父亲承担了家族之后，哪怕是赚的不多，但是也绝对不允许家里面表现出落魄的模样。祖母知道父亲的心病，也心疼儿孙，贴补了不少的嫁妆。他这些年读书拜师的，请了很多名师，花费更是不少，也都是祖母承担的。母亲管了这一大家子的吃穿用度，但是从来没有贴补过他，他只按照规矩拿月银。妹妹归来，母亲也没打算多出一些银钱来照顾。这亏待妹妹的，他自然是不能再找祖母需要了，不然祖母就太苦了。看着大哥这忧郁的样子，好好说着话呢，怎么还送银子？俗话说得好，礼尚往来。多谢大哥，我也没什么好送你的，那就送你一句话吧。啊？油破入口，大哥最近要提防水灾，尤其是要计程船。妹妹说的什么呀？这话怎像是神棍算命一般呢？知道你关心我，为兄记住了。云卓觉得大哥这敷衍的眼神不像是真记住了。你等着。云卓说了一声，稍回到内室，掏了自己的大包裹，带着，不许摘。萧文玉看了看那东西，是一块平平无奇的石头。这东西若是挂在身上，谁见谁笑啊！谢谢妹妹，我一定时时带着。丑是丑了点，但却是妹妹送的，莫说是一块石头了，就算是块泥巴也得收着，绝对不能够寒了他的心。云卓出来，原本应该是一家子一起用膳的，但是江氏等人甩袖而走，就只有萧文玉陪他简单的吃了一些。他不喜不忧，面色从容，神情跟言语之间没有半点的怨怼跟不满。真可怜呐！云卓碗里这菜被摞得高高的，吃完了饭没有多久，萧文玉交代了几句之后也匆匆走了。次日一早，齐微堂，萧文玉把他领了过去。而江氏从来就不喜自己的儿子们跟老太太过密，所以除了逢年过节或者是家里面重客来临，
否则压根儿不会让老太太接触到二哥跟弟弟的。当然了，僵尸也没有傻到让世人都捏着他的把柄。老太太院中的物价，他会时常的添置，每个月都派出好些人出去买东西。老太太的名头也没少用，因此啊，全京城的人并没有一个指责僵尸不是的。老太太这些年一直惦记着大小姐，今天得知你已经回来了，连饭都多吃了些。祖母，这是妹妹，你看她现在好好的，胳膊腿都在，话也会说，也没卖身为奴，您放心吧。听着大哥这话，云卓的嘴角微微抽动了一下。好，那就好，孩子，你受苦了。还行，孙女这些年也没受多大委屈，虽辛苦些，但也好些年没被人欺负了。玉儿，去找到你妹妹了，那往后你要对妹妹好，你们兄妹几个相互扶持，你二弟一定要教的。待我去前，我会让你爹将你二弟三弟送去青山书院，远远的学成再归。哪怕僵尸恨我，便恨我一人吧。祖母放心，我一定会督促二弟和三弟的。二哥若心眼太坏，那便想法子赶出去就是了。再不行，弄死吧。小弟还小，现在不懂事儿，那就多打几顿。打了之后还不懂事儿，也可以跟着二哥一路走，黄泉路上不寂寞。不过他仔细看了看大哥的脸，当大哥的还要摆出当爹的心，挺不容易的。老太太跟大哥这些年对他也是非常的惦念，从前对他也是无比疼爱。这才不到半个时辰，为何祖母的精力越发少了？快叫府医过来。叫大夫没用，祖母年岁已大，身子骨本就不算硬朗，若平日再接触些不干净的东西，既医药无用，大哥便该寻些其他法子来治了。府医开的方子也给太医院的人瞧过了，没什么问题，也多亏了这个方子吊着祖母性命。大夫开的应当也是正阳驱邪的药，可用，但不够。那还要做什么？妹妹又不是大夫，如何能清楚这治病之事呢？大哥还要上课，还是早些去吧。这里交给我便好。祖母饲我多年，我也该留下事迹才对。祖母的身子骨经不起折腾了。祖母只管休息就行，不会劳累他老人家。这萧文玉一走，祖母前些日子可得了什么稀罕玩意儿，且这东西还要是能时常瞧着见着的。大小姐这是怀疑有人下毒吗？应该不会的，老太太院中都是多年老人，背叛老太太能有什么好处？而且她老人家从不管事，谁会下毒害她？犯不着的。惠嬷嬷是最了解老太太的，倘若是真的下毒的话，那只有僵尸一个人选了。因教养之事，僵尸恨极了老太太，但也不至于敢下毒吧？若要下毒，早该动手，还能等到今日。我的意思是，祖母有没有添这些新的东西？许是那物件来历不明，冲撞到了。物件？老太太这边的东西，除了些大件和摆设之外，其他日常用品都时常换新。这屋中瞧不出异样。我说的赃物应该不在这里。嬷嬷，可有什么东西是祖母病了也要见的？老太太每日醒得少，醒来之后也不爱动，多会儿去后面的小佛堂里头坐上一会儿。带我去看看。连忙带着云卓就去了后头的小祠堂。老太太这些年过得苦啊，她当年稀里糊涂嫁到萧家来，初也是抱着希望的，谁知道遇到，按理说那毕竟是大小姐您的祖父，老奴不应多言，但着实是为老夫人难过。那些年她受尽老太爷冷眼，外人嘲笑，着实是没有半点依靠，也只能坐在这佛堂里头求个清静。惠嬷嬷眼睛都红了。这么多年一直都是这么过的，每日拜佛抄经，便是生病也从未有间断，应该不会因为这里头的物件生病的吧？这个灯座特别好看，点燃了之后就散着独特的光晕，透着静谧的气息。云卓关不了这世间阴晦，故而可以瞧见那萦绕的死气。这物件是凶器。这个琉璃莲花灯是
是夫人费了好大的功夫寻来的，整个京城都知道咱们老夫人最爱礼佛，正巧前些日子坊间卖出这么一对莲花灯，卖家是个痴迷神佛的游僧，夫人亲自上门求见，以诚心将东西请入了家中，赠给了老夫人。像是大张旗鼓弄来的物件有问题。那游僧还说了，这是供了近100年的佛前灯，很多人想求呢，只是要看缘分才买。只咱家夫人有本事，凭着一腔赤诚和一些香油钱，将东西弄到了手。这物件送到老太太这里后，京中上下可没人不对夫人言语赞许的，个个都说她是贤惠孝顺的好儿媳。佛前灯不假，只是沾了血腥和死气，再摆在佛前便有些相冲。祖母身子骨本就弱，常年多思多忧，便很容易病倒了。那该怎么办啊？老奴立即便将这东西扔了去。已经冲撞了，直接扔掉可不成。嬷嬷，让人将东西用红布包住，带去院中，放于案桌之上，再准备些贡品香烛。另外，请些家中子孙，请二哥和小弟过来，在祖母院中斋戒3日。3日后，要他们为祖母守门。我归了家，将士都能仗着血缘压我一头。那二哥和弟弟是不是也得老老实实的被老太太的长辈慈威压制才对？如此才公平吗？不是老奴不愿传呼，只是夫人对2位少爷无比珍视，让他们为老太太斋戒3日，只怕难呐。嬷嬷只管去传话，记得将祖母的病情夸大了说。我想以他的心思，会愿意让那兄弟俩前来委屈3日的。他有些诧异地看着云卓，这位一直流落在外的大小姐，竟然会有这般看透人心的本事啊！惠嬷嬷当即就亲自去前院请人。那丫头虽是我的女儿，但她说的话可不敢多信。若此法子救不了老太太，又闹到了外头去，霍家那边必然要来人问话的。若让他们知道咱们这么大的府邸，却听从孩子的胡言乱语来治病，岂不是让人笑话？江氏心里高兴啊，这是怕老太太死后霍家迁怒，往后不帮衬了。大小姐那法子也不会劳累到老夫人，只是让2位少爷还有下人们跟着忙活些。若真能有些效用，自然是再好不过了。所以老奴才斗胆过来求一求。且老夫人病了这么些日子，早些霍家夫人也来瞧过，心里都是有数的。哼，不折腾老太太就好，免得闹出什么事儿来，脏水泼到孩子们身上。那就叫他们去吧，只3日，也不能太久了。二郎身子骨不好，万一累坏了，旁人怕是要说老太太舍不得孙子，想带着一起走，那可就是影响婆母的慈爱名声了。惠嬷嬷是憋着一肚子火呀。姑母可是有什么喜事儿？哪有什么好事儿啊？不过是瞧着你们这些孩子长大了，很是欣慰。对了，阿元，这些日子老太太身子骨不好，你身上的颜色记得穿得淡雅些。老太太这一病实在厉害了些，这么多太医都看不好。刚才瞧着惠嬷嬷带着人往岳表哥和燕弟弟那边去了，可是已经……惠嬷嬷也不是让他们去试棋的，而是云卓那丫头啊想法多，竟琢磨着要在老太太院子里做一桩法事。哼，哎，刚才管家也来说了，这孩子连丫鬟都没带便出了门，急匆匆的不知道干什么去。这闺阁小姐哪个像她这样不懂礼数的？幸而现在才回来，没人认得，要不然我这脸都不知该往哪里放。姑母啊，表姐这些年都是以何谋生啊？之前春平那丫鬟不是说表姐带着的那个大包裹里头装的都是金银珠宝吗？这东西都是从哪里来的？如今她这么着急的出门，不会出什么事吧？10几岁的姑娘家能靠什么谋生，还赚这么多银子？真是个坏叫东西！好心接她回来，真是脏了门楣，干脆一条白绫勒死她算了。小小年纪心思不少，今儿见了老太太一面，便想着卖弄自己了，还非要做法事，难道以为自己是神仙转世，吹口仙气儿就能将人弄活了？哼，这家里头的事情关起门来也闹不出多大笑话。他做了家里的主还不够，还跑去外面发癫去，真是气死我了！老娘怎么就生了这么个玩意儿？大小胳膊肘往外拐也就罢了，竟还这么的闹腾。哼，姑母莫气。我听闻这民间百姓若是没钱看病，便会求村中的神婆瞧瞧，
表姐这也是一番好心，觉得那玄乎的法子能行，才这么张罗的。等过些日子，表姐便会知道自己的法子是没用的，拦不住这生死大限。待家里出了大事儿，姑父也会归来，知道表姐这般不懂事，应该也会想着多教养一些。到时候您再让她闭门不出，大表哥定然也不会再多言。老太太一死，全家守丧，萧云卓自然也出不去了。他闹腾得越厉害，姑父便会对他越失望。姑母怎么教还不随意？你说的有理，唉，你我真是没有母女缘分。若是你从我肚皮子里生出来的，哪里还有这么多事儿啊？听闻姑母生表姐时险些难产，元儿每次想到姑母受罪的样子，便心疼得不得了。若我是姑母的女儿，岂不是要让您再遭罪一回？这样我可不愿意。且我虽不是姑母生的，但也一样可以孝顺姑母，元儿已经很知足了。果真是个甩不掉的扫把星，都扔出去这么多年，总还能找回来。哎，大师，您都回家了，怎么还穿得这么寒碜呢？不瞒您说，我爹是个势利眼，等会儿您帮我送东西的时候，只怕进不了门呢。游魂凑着脑袋对云卓说：“这个游魂就是昨日被云卓给扔在萧家门口的那个。放心，你的事我忘不了。若是今日见不到人，以后也有的是机会。收了你的银钱，不会让你失望的。”哎，我可不是怀疑您，哎呦，就是不理解，这道经、佛经您都懂，哪用得着听这个假和尚传佛呀？嘿嘿，我跟在您身边这么久，多少也有些灵性了，一看这和尚就知道不是个好东西啊。这个假和尚，云卓也知道这个和尚是个假的。你安静点，吵得我都不能安心听经了。假和尚的经有什么好听的呀？没过一会儿，听经的众人都懂事地交起了香油钱。小童走到云卓面前：“我没钱，而且真巧，我也是来算卦的，1日3卦，这是我来京城之后头一次出摊，便宜得很，要不要试试？”两个小童愣了一下，他没钱，骗人的。他在关西边境之地遇到这云卓小师傅，对方捡了他的尸骨，替他安葬，而且答应他将他好不容易积攒下来的财富带回京城，送到他老父亲的手里。山高水长，这安葬费跟跑腿费可是没少给。阿弥陀佛，小施主，贫僧今日在此讲佛，还请施主莫要叨扰。若想与贫僧交流佛法，还请稍等片刻，待众人散去之后，你我再行切磋。这清水园只要交了入门费，便人人可进。大师可在这里讲佛，那我也可以在这里摆摊，并不冲突吧？听闻大师也是1日3卦，但这3卦却不是人人都能得的，要先交不低于50两的香油钱，再按号抽取，有缘者方能为其算命解惑。今日这里守了不下100人，多得不能如愿中选。那这落选之人，若肯让我来试试，或许另有惊喜呢。你小小年纪要出来养活自己，也是不容易。世人皆苦，贫僧也不愿为难你。那你自便吧。大师真会算命，竟一眼瞧出我的不容易。您莫非真有一双神目不成？唉，贫僧观你是个自小命苦、无人依靠的可怜人，便给你指一条明路。你乃孤寡行客之相，是前世留下的祸果。若想得个平安，当修身养性，不如去京外安堂处落发修行，以求来生。哼，这假和尚还是个记仇的呀！就因为云卓小师傅碍了他的事儿，便要让一个10几岁的姑娘落发去当尼姑，好黑心啊！您是说我上辈子没干好事儿，所以这辈子活该无父无母、无兄无弟、贫贱穷苦？阿弥陀佛，的确如此。你刚刚算了我，也该我算算你了。你是个假和尚，头上的戒疤不满2年。胡说，原来还是个执迷不悟的疯子，将人赶出去吧。哎呀，真是个没教养的丫头！空禅大师乃是高僧，岂能容你肆意抹黑的？哎，快快滚出去！这里没人会找你算命，给你银钱的。哎，空禅大师千万莫要生气啊！这野丫头不懂事，胡言乱语罢了。这些日子我们听您讲受益匪浅，昨夜呀，我还于梦中见到了佛祖，受佛祖点化呢。一早天亮便赶了过来，今日必然能被抽中，还请您快快开始吧。是啊是啊，不与这个小丫头一般见识，您的本事我们都知道。哎，空禅大师莫急啊，大师命宫光明，乃精通学问之相，想必您6、7岁时便读了书。然而你印堂有伤，没乱不及，应是家中贫寒坎坷。你在30岁时发过一笔横财，另外你无兄弟姊妹，无至交好友。大师，
你那笔横财来路不正，是靠着自己的命中正缘换来的呀。住口！阿弥陀佛，贫僧与你有何仇怨？你竟空口白牙污蔑贫僧！大师的家乡应该在关中的甘州一带，后远行，但路途不顺。你也曾做过生意，可对？这小丫头说的竟分毫不差，将人赶出去！我还没说完呢。大师刚才替我测算时，被我3两句言语引导，便认同我是个无父无母之人。只可惜你说的是一点儿也不对，我父母健在，兄弟安康，出身富庶，你无一言正确。你自称是自幼入佛的高僧，这能力与面相显然与对外所言的形象不同。莫非你的僧碟是假的？外头就已经来了一队人马，是官府的人。我怕我说的话没人信，所以来之前我去报了案。你的故乡虽远，但想去找个认识空禅大师的人来辨认，应该也不是很难。没想到竟被一个小丫头识破了。他是如何知道这些的啊？衙门的人都来了，这是弄错了吧？大师怎么可能是假的呢？我看肯定是这小丫头报案的。官爷，大师怎么可能是冒充的呀？他讲佛讲的可好了，我这些日子我都跟着宽心了好多呢。他是真活佛的。大人已经调了户部籍档，卷上内容与这位大师有些出入，故而带回去细查。荀卓站在一旁，像是寻常看客一样，没有半点的咄咄逼人。贾和尚本来他就心虚，这会儿一看来人，吓得呀腿脚都动弹不得，任由着别人把他给拖了出去。荀卓他跑得快，算命赚钱是个好活，可是你也得看准时机了。这些人损失了很多的银钱，这贾和尚一走，只怕是会把这怒火发到自己身上的。我怕死，也怕疼，不能留。哎，大师跑得这么快，这也太有失风范了。您可是帮了他们，怎么能就这么跑了呢？就该在那等着，待官府的人查明真相，哎，他们就该对您感恩戴德了。他们不会是我的钱袋子，假的终究是假的。那个贾和尚所论的佛法也并不深奥，倘若那些人是真心求佛，怎么会被那么显眼的话术所骗？何况这京中道观寺庙遍地，想要求佛多的是去处，为什么要追这个外头的游僧吹捧啊？为什么呀？因为他们有私心啊。虽不能一概而论，可那里头大多数的信众都是如此。贾和尚昨日论佛法，今日抽有缘人，明日又要卖佛前旧物，花样多，动静大，肯费心思，也肯为信众宣扬善名。在他跟前花钱的人，转头就能得个好名声。他们的向佛向善之心，掺杂了利己私欲。我刚刚戳破了贾和尚的阴谋，也让他们成为了笑话，以后又怎么会真心信我？听着有理。当然，也不乏有些从众无辜之人，是真的受骗上当了。大师小年纪，懂得可真多呀，佩服佩服。你都死过一次的人了，不该如此天真。我离家呀已经10年了，离家之前我家是卖布的，我爹呀整天围绕着铺子转，每年有一半的时间都不着家，每次见着我便逼着我读书，拘着我看账。后来有一回吧，我听说我娘连日咳嗽，便花了1000两银子买了个药，没想到却是假的。虽然我是被骗了，可终归是好心吧。我爹得知之后狠狠打了我一顿，他们整日嘴不离钱，我便想将来我定要赚更多的银子，比我爹能干，看他还怎么骂我。一怒之下便收拾行囊出了门了。毁吗？毁呀！1000两够买多少符纸朱砂的？败家子！过了一会儿，荀卓到了。哎，我家变了呀！我走的时候，门前这块路还没那么宽敞呢，现在都能停得下这么多辆马车了呀！今儿这胡家竟然还有喜事！原来今日是我妹妹定亲的日子，一眨眼她都17了，我走的时候还是个小孩子呢。这是个傻子呀！家有金山银山，他却自个儿去边境卖命走商，赚那几万两银钱的确是不少，可与高升不仿的金字招牌相比，算得了什么呀？荀卓也是走上前去的，结果被门房小厮给拦住了。我没有帖子，不过却是贵府公子的朋友，劳烦告知府上主子，我受胡生之托前来送信。这小姑娘16、17岁，怎能是我那不孝子的朋友？姑娘说有我儿的信件。胡老爷、胡夫人，我是来送胡生遗物的。遗物？旁边胡母脚步踉跄了一下，胡家未来女婿看了眼那印章，立即说道：“哎，胡伯父，这印章的料子好像的确是您从前给阿生挑的那一块啊。除此之外，还有些银钱。他说当年你满脑子都是钱，说他是个不争气的败家子，但如今10年已过，他总算攒到些家财，证明自己不是你说的那个废物。”这句话说完，胡生的灵魂似乎都暗淡了一点。我儿当真没了？这沓银票里头有一张纸上写了他尸骨埋藏之地，他死于狼腹，我机缘巧合遇上，替他收了尸。等等，你不是阿生的朋友吗？他都死了，又怎么让你来送信？阿生真是好狠的心啊！就因为一点点的小矛盾，便弃家这么多年，如今好不容易得了音信，竟还这般戏弄人，这如何能对得住伯父伯母一番苦心啊？不过伯父你也别生气啊，不论怎么样，他总算是肯出现了。
不论是记恨也好，还是求财也罢，您只这一个儿子，千万莫要再将他往外推了。胡生叹口气，一阵阴风就吹了过来。这些钱我不稀罕，这个不孝子因为一句训斥，记恨到现在。我的话已经传达了，按理说你信与不信我都无需再多言，只是我毕竟也收了胡生不少好处，总得将这桩交易做得尽善尽美才是。世上奇事万千，相信胡老爷经商这么多年也会遇上一二。你儿子心有余愿，所以阴魂不散，被我这修行之人感知到，这才能前来为他了结心愿罢了。姑娘没骗我，当年走的时候我留了信的，说要去边境讨商的，我还让他别担心，赚了大钱我就回来。我是气他总骂我，但我都要立志赚大钱去了。临走之时也没必要和他置气啊，干嘛这么怀疑我嘛？而且我也有往京城送信的，我知道我家不缺钱，所以也没好意思炫耀自己富贵，只说自己平安。但他怎么？难道我的信没送到吗？不该啊！他来信事少，10多年了，也就4、5封而已。这个鬼太笨了，赚那么多银子全凭运气，能在外头浪荡10年才死，都算他命好。胡老爷，胡生曾往回寄了4、5封信件，您可查查这信可是被哪个有心的人扣下了。还有，您家儿子命犯小人，当年离家之事只怕还有些内情，你们父子情深，按理说不该发展到相互埋怨的地步，不如您仔细想想，这其中可是有人挑拨。说着，云卓的目光就看向了胡家的未来的女婿，这位的面相可不太好呀，有着鸠占鹊巢之象。你怀疑我？我自幼住在胡家，受胡家大恩，与阿生更是亲如兄弟。我离家出走之前，将信给了林子疙瘩，他还说相信我能闯出些名堂来，也是他跟我说，关西边境那边发财的机会大，说那里盛产宝石，只要来回倒腾几遍，便可赚出大钱，用不了几年，便可让我爹刮目相看的。生米恩，斗米仇，胡家似乎只有一个儿子吧？他死了，胡家便只剩这位姑娘了，而这女婿也年岁不小了。这么多年守着胡家，如何不能让人怀疑？另外，胡老爷，你可以查一查这些年这位公子可有收到过关西边境那边送来的信件，那些信就是胡生所寄。伯父，我没有。你有，我之前的确在你的书房中看见过一封被烧毁多半的信件，上头有半截印章，那烧剩的宣纸颜色是关西边境特有的。当真？突然，他就一巴掌冲着方林抽过去了。伯父，我没有啊！来人，将方林的院子围起来，给我仔仔细细的搜，有没有？不能仅凭着一张嘴说。胡生的阴魂颜色都渐渐发黑了几分。活着的时候，你便是个没脑子的，都死了还要拖累父母，那你倒不如从来没有存在过。我不介意让你魂飞魄散，以免害人。多谢小师傅指点。胡生散了怨气，劳烦小师傅告诉他们，是我不好，让他们担心了。若有下辈子，我一定当个乖儿子。当场传话，你想吓死谁啊？劳烦您帮个忙，晚上让我托个梦，梦里我会让爹娘付您福钱的。可以。云卓点点头。之前收的钱不少，但是已经扯平了，这托梦当然得另算了。伯父伯母，香香，我们相处这么多年，我是什么样的人，你们难道一点都不了解吗？对了，我记起来了，之前我见过这姑娘，当时她求我施舍，被我拒绝了，定是因此而心存报复的。这是有二妻啊，你这么大的年纪，忍到如今才订婚，着实是不容易。可这也不是你在外头养外室生儿育女的借口啊！骗婚，畜生不如。方林这小子，不承认就不承认呗。惹大师干嘛？看吧，又抖出来了吧？哼，幸亏大师来得及时，要是在妹妹成婚之后才来，我胡家真是要被方林害惨了。胡家父母还有姑娘是既震惊又愤怒的眼神，都快要把方林给淹没了。我藏得很好的呀，为何这女子还知道我有外室和儿女之事呢？该不会早已经将我查得底儿朝天了吧？完了，全完了！一看他这个表情，胡老爷还有什么不懂的？胡家下人也从方林的院子里翻出了不少的东西来，足以证明这个方林他用心不良，并非是真正的老实忠厚之辈，只是胡生不是他亲手所杀的。胡姑娘当断则断，品行坚毅，如今躲过一劫，会有后福的。多谢姑娘今日为我兄长传信，只是不知姑娘芳名可有去处，若是不嫌弃，可以在寒舍暂行住下。我姓萧，名云卓，住处便不用了，往后府上若有需要，可以去前仁安公府寻找。我说的需要是指些玄妙解决不了之事。好，云卓说完，这才离开。大管家，你派几个人出去打听一下，这萧姑娘究竟是什么来头？另外再多备一些锦缎成衣，挑上好的。对了，备上双份。倘若这小姑娘是寄住的亲戚，那也得先给萧家送一份厚礼，以免让萧姑娘尴尬才是。大管家立即应着。大小姐，齐儿夫人那边的人过来打听您的家底儿。好在一早大小姐专门选了一间屋子做库房，早早的上了锁。
还说什么了？他们想让我盯着您的动静，看您平时有什么喜好习惯，想知道您从前是干什么的。行，我知道了。往后若是主院那边来人，便如今天这般应付便好；若实在是推脱不过，便收了好处，禀告于我，我来糊弄。萧云卓就感觉东池挺有意思的，贪钱但是又有原则。我听大小姐的。云卓忙了一天，累极了，很快就进入了梦乡。只是3日而已，忍过之后呢，就再也没人多嘴多舌了。就算是霍家，往后也没脸说本少爷不孝。这么想的话，我这个妹妹也不是没脑子，看样子还是很为咱们着想的。祖母她真的扛不住了吗？我看她刚才跟我们说话的时候，精神头还行。虽然我不喜欢祖母，但是毕竟也是咱们亲长辈，说念叨她早日去死，好像也不是人干的事儿。活还是死我也不是很在意，就算她活蹦乱跳的，也管不到我头上。只是她若还在，霍家的亲就断不了，总压你我一头。老太太是霍家的姑奶奶，是霍家长辈们过世的时候都放心不下的人。哎呦，这个斋戒规矩实在是多，食斋也就罢了，萧云卓家还要我们每日3遍经。二哥，你听说过这个规矩吗？我看他就是故意的，他就是站在大哥那边的。如果以后大哥考了功名当了官，他肯定更加猖狂的，没准还想一直做我们的主呢。他凭什么呀？是有点小心思。二哥，他从前就这样嘛。等到祖母的事情了了，你看我怎么收拾他。以后我绝对不能再让他得逞，否则以后肯定日日逞威风，那怎么能行啊？萧文月是什么也没说，丢了活该。如今人回来了，对我更是冷冷淡淡，但对大哥的态度却截然相反。既然他是个没心的，那我又何必在意一个眼中没有自己的人呢？立即让人备礼去刑部李大人家道歉去。姑母，谁知他竟然有这般大的胆子，这才华竟敢用他父兄的名头让李大人查案。那个空禅大师我是见过，还从他手里买了个琉璃莲花灯。他倒竟然一口咬定那大师是假的，你说他是想打谁的脸？这明明是冲着我来的。姑母，如今还是希望表姐的判断没错才好。这京中吹捧空禅大师的人也不少，受骗上当的不止咱们一个。您对老太太的孝心还是不容怀疑的。这世上怎会有如此蠢货，竟这么急不可耐的出去丢人现眼？他算个什么东西？他说那空禅大师是假的，那就是了。那李大人是看在你姑父的份上，这才愿意受理此案。人家卖个薄面罢了，却也不能真为了咱的脸面，将好好的一个得道高僧砍了吧。相事说完，就让人去做了。李大人，全京城都知道我家大小姐打小就丢了，这些年一直流落在外，也是刚刚回来，什么都不懂。许是回来的时候遇见过空禅大师，认错了人，这才引起了误会。一早家里人出去采买，偶然听到了外头的谣言，我们夫人这才知道他报案的事儿，这不立马便让小人过来道歉，还请李大人千万不要见怪。李大人的表情复杂的看着对方，你的意思是贵府夫人一概不知？李大人觉得非常奇怪。正是，我们夫人早先还去空禅大师那里得了一对琉璃莲花灯呢，也是有些往来的，怎么可能会怀疑大师是个假的呀？简直莫名其妙嘛。这倒是怪了，你家大小姐前来报案之时，亲口对本官说家里的琉璃莲花灯上隐有血色，定是来路不明，所以和家中祖母以及兄长商议之后，派他来衙门。我家老太太最近身子骨不好，压根儿说不得几句话，这都是大小姐自己的意思。本官长行事肃清冤案，本是本官的责任。原以为此案乃是萧老太太所破，正要登门致谢，没想到竟是萧家大小姐的意思。李大人也是个人精，一看管家这态度呀，就知道萧家什么意思。这个萧夫人啊，不是个疼女儿的，而这萧夫人也是一味的责怪女儿，甚至急着过来找她澄清，这显然是想撇清关系啊。萧夫人巴巴的让人过来道歉，这可不仅仅是嫌弃亲生女儿，更是觉得我是个庸碌无用、臣服权贵、判假案的贪官。李大人心里着实是不太爽快。大人要致谢，为何？管家突然意识到事情只怕是没那么简单了。那和尚的确是个假的，昨日被抓回大牢之后，连夜审问，发现此人不仅冒充僧人，更是罪大恶极，竟杀害自己的妻子以及真正的空禅大师，而凶器正是琉璃莲花灯。埋尸地点也已经招了，本官正要飞书一封，前往当地衙门，让其挖尸验骨。管家的笑脸就僵在那儿。贵府的欠礼，本官着实不好收下，还是带回去吧。好好的小姑娘投错了胎，
也怪可怜的。夫人，小人去了李家一趟，只可惜李大人不收咱们的东西。不收？看样子是气着了，只能等老爷回来之后再。夫人，不是那样的，是李大人说那和尚的确是假的，多亏了大小姐才能抓到这罪大恶极之人。李大人还说假和尚还招供，用那琉璃莲花灯打死了人，那岂不是让李大人看了极大的笑话？江氏感觉头晕目眩的。怎么会呢？那死丫头才回京城，人都不认识几个，怎么可能知道假和尚犯的事儿？那死丫头明知道事情真相，竟不先知会我一声。夫人，还有一事，小人回来时正遇上高声不方的人过来送礼，瞧着物件竟是极多，都是些上好的布料成衣，小人不知如何处置，便让他们在外头候着了。这家人倒是会做生意，莫不是知道大郎即将春闱，所以先来送喜？也好，让人进来吧。唉，只可惜老太太命数不长了，最近也只能穿些素净的，没准还会耽误阿元你去秦楼拜师。姑母不打紧的，我每日在家中多练练也是一样的。等丧事过了，我想法子将迎琴师请到家中来。元儿你才德兼备，迎琴师瞧了必然喜欢，到时候不论花多少银钱，绝对要让他收你为徒。闻名天下的骑士不多，肯出来收女徒的就更少了。谢谢姑母。表姐那边呢，是不是也得学些什么才好？表姐帮着李大人断了案，可见心细，学起东西来没准比我快多了呢。他这莽撞的样子能学得了什么？改日啊，让他在家中认几个字就算了。阿元，一会儿你收拾一下，陪我去皇城寺一趟，为老太太祈福。我虽然是被那假和尚所骗，才买了琉璃莲花灯，但也怕有些嘴碎之人胡言乱语，给我泼出恶名来。我听姑母的，您在哪儿我在哪儿。你们高声布防的好心我收了，只是听闻这物件有点多，这样吧，去账房领些银子，我们全买下来。夫人误会了，这是我家主人专门送给萧大姑娘做谢礼的。我家少爷啊，客死异乡，多亏了大小姐帮忙传信来，这等恩情没齿难忘。我家主子说了，家中啊没什么稀奇的东西，只有些堆积的布料，不成敬意，望萧大姑娘千万莫要嫌弃为好啊。江氏这嘴角微微抽动了一下。还请萧夫人见谅，我家主人呢，让小人将东西亲自送到萧大小姐手上，顺道让小人给大小姐传句话。此时的江氏眼带冷意，这些混账是觉得我堂堂当家夫人会吞了亲生女儿的东西，可笑！我家孩子毕竟是个闺阁姑娘，也不好随意收外人的东西，还是带回去吧。既然夫人不便，那我们就在外头等着，等大小姐出门的时候再亲自送给她吧。罢了，那你们将东西抬过去吧，真是一天都坚持不住了。胡夫人做了个梦，梦里面胡生一开始向亲娘哭诉，说后悔当年冲动离家，更羞愧这些年没能够孝顺父母，另外还把那撺掇他的方离给痛骂了一顿。一番叙旧之后，胡生又让亲娘记得付一点银钱给云卓，顺道再给他多烧一点东西，让他在底下的日子能好过一点。醒来之后，儿子说的所有言辞他几乎都能记得，让他眼中含泪而醒，这才找胡老爷诉说情况。胡老爷一听，联想到云卓给的符，就让人把礼物给抬了几倍。礼有些重了。不重的，老爷让我来传话，说是多亏了您帮忙，要不然我家少爷以后啊，都只能当个孤魂野鬼的。再过半年呢，少爷应该便可魂归故里了。虽是丧事儿，可总好过一辈子杳无音信吧。你家少爷已经付过钱了，你们只需要付那符钱便可，10两银子就够了。萧姑娘千万莫要客气，我家老爷又说了，在旁人眼里这些布料贵重，但在胡家也算不得什么。大少爷夜晚托梦，也特地让我们将符钱付了。您与我家少爷啊相识一场，也算朋友。朋友初到京城，我们胡家也理应招待一场。只是家中办丧，恐对姑娘不好，便不好邀您去常住，只能送些物件表表心意。管事上前来，又掏了10两银子另付。云卓把这银锭子给收了，这些待我送给你家主人。管事的连忙接下，道谢一番，这才离去了。大小姐，这么多的衣裳和布料，够用10来年了。先拿出几匹送去祖母那边，剩下的搬进去放好。那夫人和表小姐那边呢？母亲和表妹哪里瞧得上我的东西，不必多此一举了。大小姐，您要不要讨好夫人呀？在这院子里头，
您是受了不少委屈，可将来呢？婚姻大事，父母之命，若因夫人不喜而毁了您一辈子，怎么办啊？东池的声音有些粗，又有点低，故意压得柔和一些，生怕吓着眼前这可怜的大小姐。当年他从万古坡的棺材里钻出来，面对的是七星的荒岭，满地的残叶，还有那数不清的阴气。他跌跌撞撞的，不知道走了多久，但是怂也走不出去，险些困死在里。后来他看到了一个鬼魂，就是他的师傅。师傅乃是神隐门的门主，在前朝末年战乱时期下山入室救人，但是最终死在了外头，尸骨沦落到了万古坡。因为生前的修行缘故，所以鬼魂虽然没去投胎，但是也没有散去，甚至吸收了阴气，成了万古坡中非常厉害的大鬼。是师傅引导找到了这神野门门主令牌，帮他挡下了那些阴魂的蚕食，甚至还护了他一路，让他找到神野门救治。神野门的门徒也是因战乱散尽了，那地儿就只剩下了几户人家做守山人。当他拿着令牌出现，守山人就认他为主，照料他数年，而他也是跟着师傅的灵魂学了一身本事。等他有了四宝之力，不用操心之后，师傅才放手由他进入灵魂。这些年他满脑子都是学习保密，从来就没有想过成婚之事的。姑母，我刚才乔迁部方送来的东西好几车，里头还有好几匹月灵、流云锦，这些布匹可不便宜啊。表姐收了这些东西，会不会影响她的声誉？竟不是寻常不了。不是，只其中一件上等的白狐球就已经价值数千两了。莫不是这死丫头借着你姑父的名义在外头收贿赂？不对，你姑父是武将，管不着那外头商户的事儿。就算真要送礼，也轮不着咱们家。刚才那家管事说是传信大恩，虽礼有点大，但这高升部方颇为富贵，给的多些倒也能理解。如果只是因为恩情，那我就放心了，定是我多心了。对了，姑母，您和表姐这么多年没见了，若一会儿她让人送东西来，您可别和她一般见识了。你这丫头是想要那件狐球吧？不，那狐球太贵重了，最能衬出姑母您的名烟大气，而我在姑母面前不过是小家碧玉而已。表姐随意赠我些布料，我都喜不自胜了。我啊，自是愿意将天下最好的东西都给你的。云卓那丫头粗野之地长大，也不适合穿那精细的衣裳。来人，去将大姑娘叫过来，让小厨房弄些点心给大姑娘备着。不懂规矩可以，我这个做母亲教一教就是了。回夫人，大小姐她正忙着做香膏，说是没空来，还说您和表小姐应当也瞧不上她的东西，就不过来献丑了。他大胆！谁说萧云卓不？他明明懂得很，就是故意的。萧元默不作声，就观察着这僵尸的表情。去信给老爷，就说这孩子我管不了了，目中无人，忤逆长辈。我若再在这家里待一日，这身子骨扛不住。今日起，我与阿元入皇城寺给老太太祈福，家里的事儿让他回来管吧。这混账绝对不能要。出门都鞋准备的差不多了，他就直接让人备车，带着一行人浩浩荡荡的往皇城寺而去。姑母啊，咱们在皇城寺待多久？既然是出来给老太太祈福的，那要么等到老太太病情好转，要么便等到老太太归天，也用不了多久。最近你也勤快些，每日早课一定要做的，多听听大师们讲佛。这皇城寺不比其他地方，寺中常有一些贵妇人前来礼佛，只要你表现得足够虔诚，必有人能瞧得见。一传十，十传百的，以后多的是人家等着你挑。我相信萧正官那张冷脸是一如既往的严肃。母女不和，江氏竟然带着江源那丫头去了皇城寺。我记得没错的话，这2日才收到女儿安全回家的消息吧？这短短时间，为何江氏态度忽变？管事把事情写得很清楚，说他的女儿一到家了就扔了江氏准备的东西，10号私自出门胡乱报案，还没有跟长辈商量，还有什么私收不防重礼，目无长辈。最后一条是他要在家里做法治疗老太太之疾。做法事，明日午时，完了，只怕难以赶得上。自打萧正官入了军营以来，兢兢业业，一共就告假过2次。这是要回家守丧嘞。我那流落在外的女儿回来了，孩子思父心切，所以末将要回去看看。众人自然是不信的。理解，你将之物移交好，
明日便回吧。若还有不清楚的，过些日子去你家中问你便是了。过些日子？不，我很快就回来了。大师呢？我就是。这3日祖母的情况还好吧？啥？你该不会打算让我们3个就一起坐在这里念经吧？说是这样能治好祖母，那我都能当神仙了。不，你们还不够资格念经，就算念了也没效果，所以只有我一个人来，你们一左一右站在祖母门前守着就行。你这些人在外头是怎么生活的？莫非是靠这些养活自己的吗？是啊。本该是家中的千金小姐，过着衣食无忧的日子，可她倒不听劝，母亲不让她出门找祖母，她不仅不听，竟然还甩开身边的丫鬟一个人出去，落得这个下场，怎又不是她活该的？现在知道外头的日子艰辛了呀。二哥，你怎么听他的话呀？他只懂这个，不做完会善罢甘休吗？难道你想在这院子里头斋戒一辈子？快点过来，早早了事，本少爷还要出门会友呢。香燃了，那含着煞气的莲花灯也被云卓给取了出来。摆好之后，笔墨蘸着朱砂墨就开始画符。七正八领，太上昊凶，长流巨兽，手把地重，速消30，斩邪灭宗，紫气成天，丹霞鹤冲。不会是真的有什么脏东西吧？二哥，我总觉得这周边怪怪的，你有没有感觉身上凉飕飕的呀？这么冷的天在这吹寒风，不哆嗦才怪呢。也是啊。老太太吐了口黑血出来，不会这么巧吧？吐黑血，这是要死了吗？这是熏邪治病用的，燃一会儿就好，也经得起茶。我说不行啊！爹，您回来了。这是他爹。卓儿，你们在做什么？正要将香炉搬出去，怕熏着祖母。这味道不像是你祖母从前用的那种。这是药香，这萧家该不会不能待了吧？生母对我那副德行已经很糟心了，再多一个，以后夫妻俩一起找我的麻烦，烦人的事情岂不是一茬接着一茬？可萧家的宅院住着着实是舒服的，祖母和大哥既然请我回来了，那就绝不会发生我自己灰溜溜逃跑的事儿。若亲爹也不喜我，那就熬死他们。为父听闻你要做法事，你祖母身体不好，绝不可胡来。你来晚了，我已经做完法事了。二哥和小弟他们也参与了，帮我守门来着。你们2个像什么样子？卓儿初来乍到，失了分寸，你们也什么都不懂吗？从前便不见你们2人孝顺老太太，这2日倒是勤快了，就是没安什么好心。滚去祠堂，跪着去！那么想病，就直接病死算了，早死早脱生，省得累及父母操心。祠堂我也要去，我回家好几日了，还从来没去过。祖母的身子骨应该要大好了，等他老人家想我了，我再来看他。你站住，为父没罚你，你就不用去了。咱们父女俩很多年没见了，你陪我守着老太太，等大夫诊断完了再说。那行吧，我等会儿再去。过了好一会儿，溥仪才出来。陆大夫，家母现在如何了？奇异怪异。老太太刚才吐出一口淤血之后，气息竟比之前更顺畅了许多。前几日她老人家脉象虚弱，如枯灯一般，今日却有了生机。已无大碍。这药香啊，有理气之效，可每日熏上1个时辰。不过也莫要离得太近，以免老太太觉得太呛。陆大夫的意思是家母情况好转，问题不大了。听闻这几日家中有喜，不仅大小姐回来了，且2位少爷也时常守护在老太太跟前照顾，这是好事儿啊。年纪大的人多喜欢儿孙绕膝，瞧着晚辈啊，心情畅快，这气啊自然便顺了，更多了些求生之意。大小姐做法之事看似荒唐，但若老太太心里信，那必然是有好的效果的。说完又重新开药去了。我这老母亲一生憋闷着，这偌大的院子空荡荡的，难怪母亲会生病。你莫要吓着卓丫头了。母亲，都是儿子不好。卓丫头呢？这丫头瞧着傻乎乎的，坐在外头的香炉边玩呢。儿子这就去将她叫来。不用，让她玩吧。前2日见她，没说2句话便睡去了。你去我那箱子里，将你外祖父给我的玉佩传给她。等我走后，其他物件让他们4个分一分，你来安排吧。母亲，您莫要说这丧气话。刚刚大夫还说您有好转。我的身体我知道。您知道什么？
大夫刚才说了，是好了，是真的好了。你不用为我操心，人早晚有一死，能看到这丫头安然无恙的回来，我已经心满意足了。当年你祖父祖母临死前都说愧疚于我，让我嫁给你爹这样的人。这些年我也一直是怨，但如今老了，反而还想通了。有你们这些儿孙，吃多少苦也是值得的。萧云卓就一直在外头等着，他也不觉得无聊。过了许久，萧正官才出来了，神色有点子复杂。这上面写的是什么？这是本门秘文。你还有门派？那你在门派内处于何等位置？派中有多少人？我是门主，不过本门如今除了守山人之外，没有门徒了。守山人是做什么的？守护本门不让外人进入，更要守护藏书，另外照顾我。我小时候不会做饭，无法养活自己的时候，就全靠守山人了。女儿提到的守山人，实际上应该是养父养母吧？她4岁就丢了，若没有大人照顾，怎么活着？将来你可以将守山人请到京城来，为父一定好好招待。他们要世代守山，不可走动的。你还有什么话要和我说吗？如果没有的话，我想去祠堂了。女儿现在变得这么沉默寡言吗？从前明明是个小话匣子。刚才大夫也说了，老太太病情好转，应该是你们几个在身边侍疾的缘故。既如此，你们要多多过来尽孝，但那些做法的事情还是不要再做了。另外，为父还听说你还用我与你大哥的名义去刑部找李大人了，甚至还收了商户送来的重礼。怪不得亲爹这么急切的回来，原来是有人在背后说了闲话。我做法没错，此事大哥也点了头。至于另外2件事也是真的，路见不平自然要相助，更何况那假和尚还将杀人凶器卖给了祖母，我更不能不管。若我不借萧家身份，总要多费一番功夫才能如愿。为了节省些时间，便借了父兄名头一用。若父亲不喜，那下回我只借大哥的就是了。还有收礼一事，我不远万里帮其亲人收尸传话，这等大恩，送些物件来，我想我还是收得起的。何况我还卖了好多符呢，公平交易，何错之有？杀人凶器何物？琉璃莲花灯。为父知道你从前一个人在外头习惯了自己做主，但如今既回了家，再有所事，定要告诉你母亲，与她说清楚才行。父亲可想过，母亲有一事做得怪。大哥得知我要做法时，先是拦着，后我再三保证不会叨扰祖母，他才放手。您知道我做法，也着急忙慌地从军营赶回来，生怕我害了祖母。那母亲呢？她明知我要做这等荒唐的事情，却不闻不问，如此表现，怎是担心祖母的样子？可她偏偏又给你去了信，责怪我乱来。如此行径，我看得通，父亲看得通吗？女儿的意思是，姜氏孝顺老太太是假，所以没拦着她动手，甚至没准还等着她将老太太折腾死。而姜氏对女儿的厌恶也是真，所以才巴巴的送信谴责。我话都说到这个份上，我信您也能通一点。通了就不要要求我做个孝顺女儿，若凡事都要与她说明白，我怕自己的嘴皮子能磨出火星子来。女儿言母亲不是，在旁人看来应是有错的，所以自请去祠堂跪着。爹，没有问题吧？看你瘦得厉害，就不要跪太久了。戌时之前，与那2人一道回来，陪为父吃顿晚膳。萧云卓也没有拒绝，高高兴兴的就走了。坏，你个叛徒，你看什么看呢？一定是在幸灾乐祸，心眼果然是坏得很。我在看你们表里不一的样子，着实厉害，我要好好学一学。我们都是因为你才受罚的，你不知道羞愧也就算了，竟然还来我们面前幸灾乐祸。这世上怎么会有你这么恶毒讨厌的女子啊？我看你就是蛇蝎转世。你们受罚不是因为我也没有幸灾乐祸，而且我更不是蛇蝎转世。你小小一孩子，自己是个什么东西都看不透，怎能看透旁人的轮回？莫要说大话。嘿，二哥，你看看他真的太厚颜无耻了。若不是你执意做法事，并向父亲说我2人也参与其中，父亲怎会惩罚我们呢？二哥，多年不见，我觉得你似乎比从前笨了许多。我这样不受母亲重视的姑娘，真能指使得了你们吗？你想明白了，是母亲让你们去积微堂市集，让你们利用老太太积攒名声，而你们稀里糊涂的听我几句邀请，便心甘情愿守门。归根结底是你们脑子不太好，关我什么事儿？斋戒
念经释疾，这就是寻常子孙在长辈病重时该做的事情。所以母亲让我们来，也确实是为了名声。一切都是你们自己的选择，自己的因果自己担，都是你们该得的。你说我们表里不一，那你呢？不也一样偷偷算计吗？我正大光明啊！你看，我也来过祠堂了。相由心生，你这般厌恶我，毁的是你自己的心境。时间一久，福相都没了。我才不听你胡说八道呢！就算你想听，再多的话我却不能说了。既然你那么讨厌我们，你为什么要回来啊？你没回来的时候，我娘也不会这么生气的去皇城寺的。阿元姐姐也不会患得患失，偷偷难过。要不是你，我爹更不会罚我们。萧文卓，你为什么这么没有自知之明啊？像你这种人，还不如死在外头算了呢。萧文卓的嘴角笑着，很是平静。他求活，从不求死。祠堂圣地，祖宗跟前，区区几句恶言，我不在意。不过，我们最好不要在萧家外头见面。吓唬谁呢你？够了！你想要父亲过来的时候，看见你如此猖狂的一幕吗？到时候你有几张皮够父亲打的？萧燕心里一激灵，这才不情不愿地闭上了嘴。二少爷、大小姐、小少爷，老爷让你们去用晚膳。一定要去吗？我还可以继续在这里跪着啊。菜色已经安排好了。待萧正官开口让他们吃饭之后，他就闷着头开始品尝起来。吃完饭后，你们将我上次布置的课业带过来，我要仔细瞧瞧，看看你们近日的字是否有长进。二郎，上次让你读的书都记全了吧？我来问你，何为六首三宝？吃饭还要考试吗？仁义忠信谋勇，是为六首；大农大工大商，谓之三宝。细说。而最近忙着读经书，还没细念这篇文章呢。没细念？你大哥整日苦读，从不叫人操心。而你呢，一个月来学堂去了几回，夫子又见了几面。我今日叫你大哥身边的那几个小厮过来问了问，说你近日不务正业，跟着永怀侯家的庶子一起玩乐，还从账上支走了近1000两银子，是也不是？萧云卓实在是有些怀疑，这亲爹是给大哥招恨呢？记30戒尺。是。卓儿，你也莫要觉得为父凶傻，我萧家不比从前，想要家族昌盛，为父不得不对你们多多管教。可惜为父不能日日都在家中，也只能求你们这些孩子自己懂事些。女子与男子一样，不能当个什么都不知道的瞎子聋子。你有时学过几个字，今日又能捧着小册子看，想必读书学习也是没问题的。所以以后也同样不可懈怠，明白吗？食不言，寝不语。要不我停下等您说完再吃。果然是初来乍到，无知无畏啊。父亲训斥他们我没意见，只是我受不得这样。我身子骨不好，是要多多养生的。您训斥了我，我便会不开心，气质不顺，五脏精神皆有所伤，这样会活不长。3个人怔了怔。那就饭后我考考你。也不行，我今日做法事消耗很多，需要补养精神。今晚准备早些休息，明日还要出门，没时间按您说的做。出门做什么？你一个小姑娘，总不好整日往外跑啊。父亲的话好生奇怪，刚才还说女子与男子一样，怎么一转眼的功夫便要我在腿上拴根铁链了？我可不是家养的鸟雀，我长了这么长的腿，就是用来东奔西跑的。为父是为了你的安全，不信你可问问你二哥，前些日子是否有贼人险些拐走了永怀侯的嫡子？那孩子每每出门都带着10几个下人，这都差点没保住。若非运气好遇到了三皇子，这会儿还不知还有没有命在。且我听说那孩子受此一下，到现在还在病中呢。你好不容易回来，若出了什么事儿，你祖母和母亲如何能受得了啊？二哥，那个小公子下病了吗？是什么症状啊？他被人拐走之后，关在黑暗的地窖之中2日，出来便有些疯傻。我听平章说，这几日他这地里见了谁都大喊大叫，严重时还会扑过去抓伤别人，神志不清，很难好了。也不是不让你出门，只是不可再如上次一样，连声招呼都不打。您放心，我若是没一些自保的能力，如今也不能出现在这里。这孩子不好管呐。萧云卓干脆利落，吃完饭就回去歇着了，却不知身后的萧文月跟萧文燕内心有多么羡慕。多亏你们2个市集，老太太才能好，所以从今日起，你们晨练之后便去济微堂陪老太太用膳。哦，对了，
务必要替为父多多尽孝。父亲，祖母也不喜欢我们在跟前儿，我们愚笨，他老人家看着也生气。你们祖母出身霍家，满腹才学，最近大郎不在，老太太空闲得多，教教你们这些愚昧之徒也不成问题，全当是打发时间了。祖母身子骨不好，现在不是整日昏睡吗？如何能教我们啊？所以父亲，我们还是不要去打扰了吧。对，祖母每天都在睡呢，我们读书也没有人听啊。老太太昨日就已经大好了，惠嬷嬷派人来说，老太太天刚亮便起了身，精神很好，还在院子里头遛弯，不会有事的。祖母好了？骗人的吧！我在鸡微堂住了3天，亲眼瞧了，祖母那样子明明是要死了的。莫非萧云卓所做的法事真的有用？但怎么可能呢？不过是念念咒语、画画符而已，怎么能有这样的疗效呢？二哥，祖母不会是诈尸了吧？嘘，不许胡说，让父亲听到了打死你！老太太是不明所以，但却非常高兴。萧正官看着这个情景，更是松了一口气了，觉得让他们日日都来果然是没错的。一早出门，他就特意算了一卦，说想入永怀侯府，可以来这儿守株待兔，身边放了一大堆的点心，一边等一边吃。嗨，不好意思啊，姑娘，那甜果糕啊，已经被坐在那边的姑娘买光了。真是古怪的场面。这位姑娘，不知可否转卖2份糕点给我？家中弟弟闹着要吃，若姑娘肯割让1二，我愿意多出些银钱。你是永怀侯府孟姑娘？正是，不知你是？我姓萧，是个神算。孟姑娘山根有赤纹，可是今日一早见了火。孟有思心头一惊，你如何知道？自然是算出来的。我还能看出你不仅见了火，甚至还刚经历了血光之灾，此灾来于至亲。没错呀，一大早天还没亮的时候，弟弟噩梦惊醒，突然就闹了起来，不小心打翻了烛火，这险些烧了整间屋子。此事又才过没多久，这个萧姑娘怎么知道的？已经有不少太医看过你弟弟的病症了吧？没错，只是姑娘为何要打探我家的事情？你特地将所有的糕点都买了，莫非是在故意等我？孟姑娘，我今日在此见你，乃是天机指引，你只需要知道我能治好你家弟弟便是了。孟有思总感觉自己可能是遇到了一个疯子吧。你是哪家的姑娘？我派人送你回去吧。这萧姑娘或许是脑筋有问题，所以不常出门。她肯定是好不容易跑出来，瞧见好吃的点心便挪不动步子，买了这么一大堆，不要命的往肚子里面塞，也怪可怜的。哎，你等等，给我几个铜钱。你还要乞讨吗？姑娘，你身上的衣裳还有你身边的点心都价值不菲，怎么还有这样的癖好？这世上稀奇古怪的病可真多啊！你不给的话，我就只能自己动手抢了。不过是些银钱而已，就当做是做善事了。孟姑娘，我既然收了你的银钱，便要为你算一算。孟姑娘姻缘坎坷。孟有思怔了一下，从姑娘面相上看，姑娘近1年应该遇到了不少糟心事，身边桃花旺盛，却都非正缘。尤其是最近相看的男子，更是与孟姑娘你相克，乃是实实在在的桃花劫。若是躲不过去，你这一生都毁了。可否伸出手来，让我仔细瞧瞧？姑娘这长秋艮位微有青筋福禄，平时是不是胃口不好，很少有能吃得下的东西？是。你这身子寒重，是否有大夫言明你将来会不易受孕？你是从哪里打听到的？若是传出去，萧姑娘，莫非你是个大夫吗？我更喜欢你称我为大师，将我当成一个世外高人看待。现在可相信我说的话了？若是还不信，你8字报来，我可将你一生看得明明白白，让你大彻大悟。不用了，我信你了。萧姑娘，还请你教中一叙。好，劳烦你身边的丫鬟去点心铺雇个人来，将剩下的这些全部送到萧府去。萧府？哪个萧府？就是那个被夺了爵位的萧府。我听说萧家那位丢了多年的千金回来了，莫非就是……孟有思有点不敢相信。这其中有没有你兄长的主意还很难说，只是一切都没有证据。我二哥的确不是个好东西，只是血缘之事我也无法改变，所以无法打消你的疑虑。但我想，若我真想害你弟弟，也不会傻到亲自送上门，让你们看着我动手。萧姑娘，不仅是立场不同，而且你图什么呢？我承认你相术很厉害，可是无缘无故怎会帮我弟弟呢？
我图的多了。你们孟家毕竟也是高门大户，跑腿费少不了我的吧？另外，以后若有人需要驱邪除秽，应该也会帮忙引荐，不是吗？跑腿费，萧家不穷啊。堂堂萧家千金，吃穿用度都不差才对。他身上还穿着流云锦呢，怎么就至于为了赚钱做个神棍了？我们是可以签契的。等我见了你弟弟，若是确定可以治，咱们立个生死状都行，只要你安心便可。生死状都敢立，就为了帮着叔兄害人？谁会那么傻啊？既然这个萧姑娘说自己能行，那或许真的能行呢。萧姑娘，若我弟弟真的能好，我愿这其中有没有你兄长的主意还很难说，只是一切都没有证据。我二哥的确不是个好东西，只是血缘之事我也无法改变，所以无法打消你的疑虑。但我想，若我真想害你弟弟，也不会傻到亲自送上门，让你们看着我动手。萧姑娘，不仅是立场不同，而且你图什么呢？我承认你相术很厉害，可是无缘无故怎会帮我弟弟呢？我图的多了。你们孟家毕竟也是高门大户，跑腿费少不了我的吧？另外，以后若有人需要驱邪除秽，应该也会帮忙引荐，不是吗？跑腿费，萧家不穷啊。堂堂萧家千金，吃穿用度都不差才对。他身上还穿着流云锦呢，怎么就至于为了赚钱做个神棍了？我们是可以签契的。等我见了你弟弟，若是确定可以治，咱们立个生死状都行，只要你安心便可。生死状都敢立，就为了帮着叔兄害人？谁会那么傻啊？既然这个萧姑娘说自己能行，那或许真的能行呢。萧姑娘，若我弟弟真的能亲自上门向你家兄长请罪，不，其实就算你拿刀架在他脖子上，我也没有意见，记得付我银钱就行了。萧云卓态度坚决，孟永思又踏实了一点，很快就到了永怀侯府。其实大夫说弟弟受了惊吓的时候，我母亲便想要求神拜佛，还想带着他去皇城思想办法。可我父亲要面子，怕别人知道我弟弟疯得厉害，便阻拦了。所以萧姑娘，还请你以我好友的名义进府探望可否？万不能让父亲知道你的目的。哦。萧云卓就跟着孟永思一起进了门。萧云卓刚跨进去，迎面就飞来了一个白色瓷片。孟永思吓了一跳，他伸手想阻挡那飞过来的东西，可却被抓了个空。结果还没来得及惊呼呢，萧云卓的手指将把瓷片给稳稳夹住了。好险！幸亏你反应快，要不然你这脸若是毁了，那我可赔偿不了。没事儿，怕什么？你这胆子可真是大。下一刻，瞧着弟弟被丫鬟小厮们摁住了，这才放心的领着萧云卓继续往里走。我母亲呢？姑奶奶来府上了，将夫人请了过去。这姑奶奶是我祖父的妹妹，我家的事情她是见钱都想要掺和一脚。唉，我父亲耳根子软，好几回险些被他说动。这次他来，定然是又听说我弟弟病得厉害，想撺掇着让父亲将我叔兄早点记入我娘名下。按照我朝律法，除非是嫡子嫡孙都死完了，这爵位才能轮到庶子吧？血脉不容混淆，即便是记名，应当也是没用的。是啊，他们不就是觉得我弟弟身子骨弱，未必能平安长大吗？孟永思的面上浮现出了一丝哀伤。萧云卓一眼看过去，就瞧着那个耍脾气的孟小公子，他的眼里像是看到什么可怕的东西，疯狂的叫着，脸上挂着眼泪鼻涕，就开始浑浑噩噩的大哭。萧云卓可以清楚的看到，一个穿着红衣的女鬼正在慢慢的转过脑袋，似乎是闻到他身上所散发出来的特殊气味。萧云卓站在那儿一动不动，女鬼靠近一些之后，双儿那双手触碰到萧云卓的一瞬间，女鬼的手指如同是被火焰给烧灼，冒起了几分黑烟。起风了，将少爷扶进屋子里去，莫要吹了寒风。萧姑娘，也请你屋中坐一坐。你弟弟应该是八字全阴吧？出生时家中可发生什么怪事？弟弟的八字是改过的，因为八字太阴，所以母亲便改了时辰，便是父亲都不清楚。而萧云卓竟一眼就瞧出来了。那一阵子父亲不在京中，我母亲怀相不好，故而家中琐事便由赵姨娘安排。我记得那天傍晚，家中不知哪里来了只野猫，叫得厉害，赵姨娘带着人满院子的追打，最后将野猫打死在我母亲院中。我也是后面听人说，那野猫腹中还有没出生的幼猫，这一惨状被我母亲看到了，惊吓，当夜就生了弟弟。
就生了弟弟。除了这件事，倒也没别的了。赵姨娘虽然猖狂，可我母亲身边人都是外祖家安排的，所以她生产还算顺利。世间生灵，但凡有灵智的都能生怨，所以一般人家在家有喜事时都不愿杀生，怕冲撞不及。你弟弟本就是阴八字，一出生便沾染了怨气，所以要比一般孩子更容易受到惊吓，也就是俗话说的丢魂。对，我弟弟受不得一点吓，这萧云卓什么都能看得出来，那一定也能治好弟弟的。想要治好他并不难，但最好还是需要他生身父母相助才行。我娘肯定愿意的，但是我爹他，我若是告诉他，他定是要生气。孟姑娘，我虽未见过孟侯爷，但看你的态度和面相，多少也能推断出一二。你与你父亲的感情应当是有的，只是这些年慢慢淡了，对吧？没错，从前是挺好的，但弟弟出生后，他依旧偏爱叔兄和赵姨娘。若你没有彻底对你父亲死心，甚至想要你弟弟得到父亲的关怀，那这事儿就非得你父亲亲自来做不可。父亲，求求我娘，救救弟弟吧！女儿知道弟弟身子骨不好，可他现在还活着呢。若是这时候将大哥接到母亲名下，这不就等于告诉弟弟您抛弃他了吗？我听母亲说，弟弟没出生之前，你也心心念念想要个像您一样顶天立地的嫡子。虽然弟弟身子骨不好，比不得父亲，可他也是您的血肉啊！他一边说，一边就暗暗地掐自己大腿。姑母的话侄儿记住了，只是静儿正病着，不好谈论这些。姑奶奶瞪了孟永思一眼。父亲，弟弟刚刚好了一些，您去看看他吧。您是当家的主人，他若是看见了您，定会安心许多的。那为父便去看看。母亲若想弟弟好，便将弟弟的生死交给父亲便是，忧让父亲来忧，疼也该让父亲来疼。此时孟小公子的情绪已经稳定下来了。哎呦，这岂不是成了个傻子？难道你要让一个傻子继承侯府吗？父亲，女儿知道您在意家门荣辱，女儿也不希望弟弟给您丢人，所以今日女儿违背父亲意思，执意请来了一位高人。他说他有能力救治弟弟，就算有万中之一的希望，女儿也想要试一试，还请父亲成全。高人？什么高人？请萧姑娘过来。萧姑娘？父亲莫怪，女儿所请的这位高人，他会些艺术，她就是萧府那位流落在外刚刚找回的大小姐。人虽年轻，但却是真的有本事。京中那假和尚案子便是她破的，听说她只一眼看过去便发觉那和尚不对。胡闹！一个小女子的话你也敢信？若你找个大夫来也就罢了，没想到你竟会信那外头那些传言，简直愚不可及。传出去，我的老脸往哪里放？爹，您就信女儿一次，只这一次便可以。若是萧姑娘治不好弟弟，是打是骂，女儿都愿意担着。只求爹配合萧姑娘给弟弟治病。你关心弟弟失了分寸，情有可原，但不能执迷不悟。这次的事情就算了，但不许再提那个什么萧姑娘，立刻赶出门去。从今以后再也不可往来。萧家千金不过是与萧家有些血缘关系罢了。孟侯爷，你就是萧家姑娘，想必刚才的话你也听到了，那本侯就不送了。我说死丫头啊，从前你爹总说你聪明懂事，可没想到啊，你怎么能干出这样的事情来呢？万一让外人害死你弟弟，你这良心啊怎么过得去啊？赵姨娘便是这姑奶奶养大的庶女。这位老夫人，我观你口角有青黑煞气浮现，此乃大不吉之象，最近必有大病缠身，病急难愈，即便是神医降临，也绝无起死回生之术。我劝你还是速速回家安排后事吧。人都要死了，命也难改，有些天机谢便谢了。孟舅姑奶奶一听，抬手就要殴打萧云卓。你这个晚辈竟敢诅咒我，谁教你的规矩？你身边的心腹在1个月之内最少也病死2个了，这都是因为你们作孽太多的缘故，必是受尽病痛折磨才能咽气。老夫人，老夫人呐，他说对了，怎么办呢？你盯着我也改变不了事实。对了，你要是给我点银子，我还可以顺便帮你算一算你家儿子的下场，毕竟母恶子助，他也是要沾点因果的。刚才本侯还觉得这小丫头生得挺无害乖巧，
可现在看来，这简直是无法无天呢。萧将军得此女儿，这一辈子是别想安生了。符纸贴身带着，待我开口，你们二人便摇着铃铛往回走，每3步便要叫一声小公子的名字，寻常速度便可。此处离府中甚远，这么走回去，岂不是要走到天亮？对，便是让我跪着回去，我也愿意。老爷若是为难，不如让人找个帷帽来戴上。亲生儿子比不过面子吗？也好，那就带着帷帽行事吧。萧云卓将女魂咒给甩了出去，那散出的烟雾飘向了一处。萧云卓的嘴中念着咒语，不到一会儿，这墙角就浮现出了孟小公子的生魂了。虚弱的像是随时会灭掉的小火苗一样。请侯爷和夫人原路返回。父母俩这前头走了，小小的神魂就在后面跟着。而此时，女鬼还飘在萧云卓身边呢。萧云卓痛快地掏出了束魂咒甩出来，把那女鬼就禁锢在自己身边，不能乱跳。你想抢别人的孩子，你非新娘，却一袭红衣而亡，是有冤屈吧？你的愤恨和冤屈，你可与我说明。但若想从我手里抢活人，那就要吃点苦头了。萧云卓不悦地看着他，那女鬼还想飞出去，但是发现自己动弹不了，气得吭哧吭哧的直叫唤。外头孟氏夫妇感觉这骨头都要被冻碎了，不过他一直忙活着，就忘了家里头这亲爹还没回军营呢。萧正官已经是阴沉着脸坐一夜了。找到了没有？看着底下的田管家就吆喝道：立刻再让画师多画几幅画像，城门附近更要派人守着，绝不能让大小姐出城。田管家面上很恭敬，大半夜的去哪里找？而且大小姐若真想跑，也不会买那么多点心送回家的，肯定是出去玩了。萧家一共有3大管家，一个是老管家，年纪很大了，剩下2个马管家主管前头琐事，是老管家的儿子，这知根知底儿的。另外一个就是这个田管家了，是姜氏自己培养起来的。老爷息怒，老奴有话不知当不当说。你说，之前大小姐也是这般不着家，才将夫人弃去了皇城寺。大小姐年纪已经不小了，府中还有表姑娘的名声要顾及，若往后这样的事情再多来几次，那家宅可就乱了。所以夫人临走之前，希望老奴劝老爷对大小姐心狠一些，多多管教。夫人是犯了糊涂，你这做管家的便该多多劝告。大小姐是府里的主子，不是随意处置的物件。上回你送去的家信，满篇夸大之词，简直是胡言乱语。若以后再敢言大小姐不是，加规处置。田管家对于新来的大小姐并没有好感，一来他的主子是夫人，一切要听从夫人的话的；二则是因为当年夫人丢了大小姐这事儿，是他一手操办的。如果说此事再被大小姐提起的话，那他必然是要受老爷处罚的。暂不要大张旗鼓的去寻，让他们小心些打听着，看看各个客栈里头有无下落，还有家门附近几条大路小巷，也要多看一看，或许是迷路了。萧正官是头疼不已，说是大张旗鼓的找，那就等于是告诉全京城女儿夜不归宿，如此是有碍女儿清誉的。天未亮时，孟家夫妇已经回了侯府，让他继续睡吧，多休息休息，对身体有好处。这孩子八字阴，侯爷可挑一上好的玉去皇城寺或者几大道观，开光后给小公子随身携带。另外，最好给小公子身边多配几个勇猛壮士，壮一壮阳气。待身体康健之后，多习武多读书，便可不惧一切邪祟。孟侯爷若是有空，也可以多留在身边陪伴。说完了这些之后，萧云卓就回客房歇了一会儿。弟弟，姐姐，我好饿，我想吃鲜果糕。弟弟，你再看看母亲，娘，我昨夜做噩梦了，梦到有个穿着红衣服的坏女人要抓我。娘，我好害怕。我儿不怕啊，娘在身边呢，娘一定会保护你。也就是说，儿子应该真的痊愈了。安神药还是要吃的。多谢小姑娘神迹，孟某感激不尽。算不得神迹，小公子受了惊吓，只要父母在旁多加安抚，再加上充足的休息，情绪便可稳定下来。侯爷，姑奶奶昨日回去之后，身体有些不适，连夜请了大夫。大夫诊断之后，说是不大好治了。身体不适，总该有些缘由吧？而且昨日瞧着还好好的，今儿立马就病得厉害了。小人也觉得不对劲儿，便仔细地打听了一下。那王嬷嬷说，姑奶奶是身体一直有难以启齿的小问题，
时常如厕不畅，只是之前一直忍耐着，昨儿回去之后微有腹痛，又解决不来，这才叫来大夫。只是结肿已成，病情已久，实在难治，这往后只怕会日益加重。他不敢说的太通俗恶心了，实际上嘛，就是姑奶奶如厕她不出来啊，被肿块给堵住了。送些东西过去探望，待明日我亲自前往。还有一事，大夫诊病之后，姑奶奶她扬言都是被萧姑娘诅咒的。胡说八道！萧家姑娘与小姐一见如故，故而在府中做客，与她无冤无仇，怎么会诅咒她？你派人去与我那姑母和表兄说明，让他们的嘴巴小心些。这个萧家虽然没了仁安宫的爵位，可家中也不是没人了。如此污蔑他家女儿，萧将军岂能善罢甘休？管家立刻就明白了。萧姑娘，你我虽是交易相识，但我弟弟一条性命并非银钱俗物可衡量的。以后你在我心里便如同我亲生姐妹一般，若有需要永嗣之处，你只管开口。亲生姐妹就言过了，毕竟你家也不只有你与令弟二人，这一大家子亲眷，我可受不住。不过可以做朋友，多个朋友多条路嘛。啊，对了，过了年关后几日，京中可热闹了。那位闻名天下的第一女琴师要在声波楼以琴会友，好些姑娘都要去看一看。我也早早就占了一席位置，到时候便请你一起，可好？好啊。萧姑娘，我知道你是个通透之人，所以我便厚着脸皮在你耳边多言几句。你家二兄与我那庶兄可以说是一丘之貉，但又有几分不同。你家兄长心机更深沉些，我那庶兄并不是个聪明人，偏偏这次找人贩子害我弟弟的事情竟能做得滴水不漏。你怀疑是我二哥相帮了？我不敢确定，但就算他没帮，也是知情人。我不知你与你二哥关系如何，若是好，我希望你能劝劝他。我叔兄是个会惹事儿的主，还是莫要与他往来了。若是不好，那萧姑娘你也要小心一些。这勋贵人家手足之情，可以是很珍贵，但也可以很廉价。萧云卓闭嘴没说话，孟永思也知道自己言别人坏话不好。一转眼，二人就要出了门，却看到正有3个人从孟府外头进来。三王爷，这位便是佳妹了，还不快快拜见三王爷！要不是他呀，弟弟小命早没了。小女见过王爷，多谢王爷搭救幼弟。免礼，一件小事儿，不值得尔等这般在意。而且若非机缘巧合，与萧二郎一起路过那处，本王也不会发现你弟弟。刚才你家兄长已邀请本王在醒春阁用膳，道过谢了。不过本王又听说呀，你兄长得了一匹良驹，便特地来瞧瞧，不会耽误你家弟弟养病吧？弟弟身体已经大好，刚刚大夫也说没什么大碍，多谢王爷关心。你刚才说三弟已经大好了？怎么没人告诉我呀？可是请了什么名医吗？大哥不在家，当然不知道。侥幸从萧姑娘这里得了颗灵丹妙药，没想到下肚之后，弟弟便恢复如常了。现在父亲正陪着弟弟玩耍呢。这位就是你说的那个拥有灵丹妙药的姑娘，可是你的好友啊，怎么为兄之前一时没见过呀？孟公子若是人人都认识，现在便可去衙门任职捉贼了。宫里的太医也来过几遍了，怎么那么多人都没法子？这位姑娘一粒药便好了。妹妹，会不会是被这小姑娘骗了？我听说呀，市面上有一种让人暂时清醒的药丸，可用过之后呢，以后啊，可就是彻头彻尾的傻子了。父亲整日忙着公务，不知道这些。我看呢，还是小心为妙。不如请这位姑娘在家里小住些日子。若弟弟有个万一，也好有人负责呀。什么玩意儿，竟跑到我家里来送药了？现在家中下人拿着话还在寻吧，而这个丢了的妹妹来侯府送药了。二哥，你看我要留在孟家多住几日吗？二哥？什么二哥？萧二弟，你可不要告诉我，这是你家妹妹啊！明知道孟平静那事是我干的，先是答应替我保密，后去找三皇子救人，现在还让亲妹妹送药来，她到底站哪边的呀？不是，我能说我也不知道，妹妹还有神药吗？就算有，她来孟家做什么呀？初来乍到的，怎么可能和孟永思有任何交情呢？
真是巧了，二哥碰巧与三王爷一起救了孟小公子，我又替孟小公子治了病。这么说来，我们兄妹二人都算是孟大公子你家的恩人了吧？急事啊！父亲在寻你，你还是早些回吧。哎呦，别呀，小二弟，一早咱还聊到你妹妹，哎，你可答应我要将她送给我做媳妇了啊！我还不能留着我未婚妻小坐一会儿，这里又没有外人。那正好，请三王爷做个见证，我下午啊就去你家提亲去。大哥，婚事都是父母做主，何时轮到兄长来办了？三王爷敏锐地发觉这气氛不太对啊。哦，他们在吵架呀？这怪有意思的，他最喜欢热闹了。没想到二哥这般关心我，咱们相处几日，你都为我想好下半生了。不过等我爹和我大哥没了，你再多管闲事也不迟。孟大公子家中没出生的庶子女都埋了好几个了吧？你这等肮脏龌龊之人，站在那我都嫌你臭，还是莫要张嘴恶心人了。萧云卓就直接从萧文月身旁跨步而去了，没生气啊，他才不生气呢，这气多了他就得回去扎小人去了。你那良驹，本王还是改日再看吧。萧二弟，你什么意思啊？莫不是真看不起我？你那妹妹虽然是嫡出，但流落在外头多年，谁知道那身子还干不干净？我好心将人收了，对你来说岂不是好事一件吗？好啊，我会让你娶亲。让我娶亲？什么意思啊？萧文月真舍得亲妹妹？难道她真不是故意帮着孟平静和我作对的？不过萧家那死丫头着实是有些奇怪啊。我后院的事儿，他是怎么知道的？正气没进门，不好有庶子女，他可不会像他爹那样，因为有了他这个庶子，所以娶妻的时候选不到门当户对的。只是时间久了吧，难免会有一些同房有孕，气不能生，那就只能是打下来了。究竟是没了几个孩子，其实孟平章自己也不清楚，对他而言，那都是女人的事儿。大小姐回来了。萧云竹一脸不解，迷茫的就回到自己的院子里。很快，萧正官就疾步而来。卓儿，你昨夜做什么去了？赚钱。从外头带回来那只女鬼，就微微的往旁边飘了飘。家中还能短了你的吃穿？我从前在外面就是这样过的。父亲若是觉得我的行为有些不妥，那我以后可以换一身装扮，在外不以萧氏名头自称。你可知家中找了你一夜，为父不是不许你出门，只是夜晚危险，你一个小姑娘不好在外逗留。往后白日我不拦着你，但到了时辰便早些回来，你看行是不行？那下次我若是回不来，便派人知会家里一声。萧正官叹了口气，这样也好。他还想多问两句呢，比如他昨夜住在了何处，遇见了何人，发生了什么事儿，但是又不知道应该如何去开口。老太太大好，我已经派人去皇城寺请你母亲回家，他们回来之后莫要置气了。萧正官伸手摸了摸女儿脑袋，知道了，我每日忙得厉害，哪有闲工夫生闲气啊？父亲还是早些回军营，莫要操心我了。为何一提到姜氏，这丫头便立即拒人于千里之外？只因为姜氏偏心姜元？他隐隐的有一种不安的感觉。老爷，您和大小姐吵架了。大小姐回来之后，夫人对她如何？自然是好的。好在何处？住处荒僻已久，衣裳都是外人所赠，除了几口饭菜，夫人可还准备了些什么？老爷，是大小姐不愿意接受，夫人也想要和大小姐亲近，只是大小姐态度疏离。莫非大小姐都说了？萧正官是知道姜氏秉性的，他的眼里容不得傻子，要的是丈夫子女对他的全心全意的爱护跟付出。萧正官冷着脸，这田管家心里没底儿啊。很快，萧正官就把田管家打发走了，去了前院，叫来了马老管家。马叔，这个田有容说话不老实，我不信他。你刚才可又打听出什么来了？老管家的身子骨有些佝偻，但是眼神依旧是精明的。老爷，若为大小姐好，那这个田有容绝对不能留。老奴查出田有容昨夜让人拿着大小姐的画像去春香楼等地寻人，言语中虽没提起画中人是我萧府的大小姐，可若有心人好奇起来，那大小姐的名声便全完了。听啪的一下，春香楼是何处？只有世上最悲惨的女子才会沦落到那种地方。我不过是让田有容拿着画像去客栈等地问一问，
这狗东西竟背着我这么做。他是真没想到田管家竟然会有这么大的胆子。来人，去将田有容绑起来。马叔，这家中的事情还要劳烦你再看顾一下。只要老爷还有用得上老奴的时候，老奴就算是拼了命也在所不惜。先堵了嘴，关键柴房，待夫人回来之后再做处置吧。马老管家欲言又止，默默地低下了头。在他看来，老爷什么都好，但是唯有一点，就是太重感情了。肯定是大小姐告了状。老爷只是把他关进柴房看守，显然是在等夫人回来。萧云哲回去了之后，东池也把家里发生的事情跟他说了一遍。他家老父亲对他的关心来的着实是有点突然，看来往后出门的时候还是要顾念一下家里啊。刚刚田管家被抓了，也不知是什么缘故。抓得好，这人仗着受夫人重用，都快将自己当成主子了。您过祠堂那日，我怕您受风不适，便想叫厨房备些补品，可被田管家瞧见了，竟没同意。他做了什么错事被抓啊？这倒是没听说。萧云卓也没有太在意了，家里的事情本来也轮不到他多管的。此时皇城寺，江氏带着江源住的还算舒心。姑母，姑父派人送信来了，老太太如何了？江氏先是拆了信，江氏一看，眉头皱紧了，又继续读下去。我走的时候，老太太不是还浑浑噩噩吗？怎么这么快就好了？病了2个多月，结果她离家几日就恢复了，这怎么可能啊？传话的小厮恭恭敬敬的。老爷和2位少爷每日都要陪老夫人用膳，老爷还让3少爷搬到老夫人的院子里多住些日子。大夫说他老人家心情好多了，身子骨也跟着强健了，现在已经没有出现昏睡的情况，当是没什么事儿了。你说3少爷搬去老太太院子里去了？是，不过只是带了几件衣裳而已，白日还是在前院呢。那老太婆抢了我的大儿子还不说，还想抢我的2郎和3郎。回府，立即回府。姑母千万别着急，姑父这样做肯定是有原因的。您回去后万万要和气些，千万莫要开口质问，让姑父难堪。是，从前好好的，那丫头一回来就变。我已经将长子给了老太太，说好了，另外2个孩子我要全权做主。这些年你姑父总嫌弃2郎3郎不上进，每次回来便对他们严苛不已，这我已经忍了。但现在让我眼睁睁看着自己的儿子们都去亲近老太太，那我生他们作甚？清晨，城门刚开，江氏的马车就入了城。我若是嫁人找个好人家，一个尊贵温柔的郎君，那是最好。但若是不能，也绝对不能嫁给2表哥。2表哥太过受宠了，到时候我与姑母之间的情分也会改变，就未必能如现在这样过得自在，备受疼爱。相比之下，大表哥一直站在姑母的对立面，反倒更好一些。唉，只是可惜这家中有个多余的老太太，这老太太活着碍事儿，死了又要让家中守孝，哼，真是没一点用处。江氏风风火火归来的时候，萧云卓也才到了祖母的跟前用膳。江氏第一时间就先来了齐维堂探一探情况。他们坐着吃早膳呢，似乎是有说有笑的，刚刚才停下。母亲大好了。老太太看着儿媳，也没有多余的情绪。你回来了，我听正官说你是去皇城寺给我祈福去了，真是辛苦你了，都是儿媳的本分。月儿，娘和你说过，这鲜果糕又甜又腻，是生痰的，你不宜多吃。萧月的手里一空，但是并没有反驳，只是随意的笑着。儿子听娘的。老太太愣了一下，这个鲜果糕是孙女买来，这个东西味道清香，口味并不甜腻。2郎也是才刚刚拿起了一块，都还没入口呢。2郎，你母亲几日没见你，应当想你了，那你就和她回吧。老太太懂儿媳的意思。3郎也跟我走，母亲莫要误会啊，他们跟着我生活惯了，饮食起居我都是了解的。而您这边的饭食吃多了，怕是要伤胃，我带他们回去找大夫调理一下。老太太神色黯然，确实也没争。这是她的孙子，是江氏肚子里生出来的，她从来都不觉得自己有资格跟江氏抢。她这偶尔的关怀，也是希望孙子们能够多读书，多上进。萧文月还有萧文燕齐齐起身，连忙就告退了。萧文卓坐在远处，一动也没动。江氏更是像没看见他一样，就连正眼都没瞧一下。你爹发了田管事，
他要气些日子的。您若是害怕，不如住在祖母这里几日。您老不是读经便是看书，像是蹲牢狱一样。我还是喜欢住在我自己的院子里，自在些。你这丫头哪有这么说的？嘴上责怪，老太太心里却是高兴的。敢这么说呀，那是没把她当外人。你与你二哥可是吵架了？吵架倒没有，就是相互看着生烦。不过您老这眼神，不去学相术可惜了，这么细微的事情都能瞧得出来。哎，不如跟着我入神野门吧，我怎么着也给您封一个大护法的位置。老太太被他逗得直乐。你们两个往那儿一坐，看都不看对方一眼，我瞧着就是掐起来了。能不能告诉祖母是因为什么？因为二哥长得丑。这小乖哦，可真是能胡闹。萧云卓也不想老太太跟着操心，一大把年纪了，想得多会活不长的。我知道田管家这人是你一手提拔起来的，很是信任。从前我也觉得此人不错，但前夜他竟让人拿着女儿的画像去春香楼那种地方寻人，这是要毁了咱们的女儿。这样的人绝对不能留。你许久才回家一次，见了我不问我吃的好不好，过得好不好，一张嘴便要赶了家里的人。你也知道田管家是我培养起来的，对他不满，不就是觉得我不好吗？我没有那个意思，不过是个下人，不能因他伤了女儿的心。那我呢？伤了我的心你就不管了？你女儿之前便自个儿私自出门去闹事，我是管不了了才找你回来的。你看你也没管住，她甚至还携着彻夜不归了，你不去罚她，反倒来说田管家做得不好，这有何道理？主子有错是主子的事儿，但下人绝对不能蹬鼻子上脸。我让他小心些寻人，不可大张旗鼓。他敲锣打鼓了吗？没有。你女儿从前是如何长大的，谁知道？保不齐就是去了那种地方。田管家的猜测也没有错。江文玉，你竟是这样臆想自己的亲生女儿吗？她再不济也是我萧府的千金，你这个做母亲的这般想她，那外人又会将她置于何地？我不求你对她如对江源那般上心，但最起码的尊重应该有。萧正官这次也是有些生气了，江氏感受着丈夫的冷漠，目光是越发的失望。果然，那个丫头是克我的，会夺走我的一切。我千辛万苦生下她，我还有错了？阿元懂事，知道关心我，也从来不会忤逆我的意思。我疼爱她是理所应当。那丫头一回来便不听话，她眼中根本没有我这个母亲，你让我怎么办啊？现在说的是田有容的事情，我将人留到现在，让你亲自处置，便是给你颜面。以后家中琐事再由马叔处理。不过他老人家年纪大了，你尽快再寻个妥善些的管事顶上。倘若你手中无可用之人，那便由我来安排。他可真是会闹腾，就不能老实一些吗？害得爹娘吵架。不过爹说的也对啊，那个田管事办事儿不行，该赶还是要赶走的。二哥，你说是吧？表姐当真在外夜宿了？田管家是从春香楼将人找到的。表姐胆子可真是大，那种地方怎么能去呢？他没有去那种地方。我不知道，我只是听他们这么吵，都是我不好，还以为表姐。对不起，二表哥，我不是故意的。那他那晚是躲到哪儿去了呀？爹派出去寻找的人可不少，不可能一点踪迹都没有吧？永怀侯府。永怀侯府是孟家吗？二哥，是你带他去的吗？二哥什么时候变得这么热心了呀？萧月就跟看傻子一样，看着自己个大惊小怪的弟弟，无语的开口：他与孟家姑娘是手帕交，便去孟家住了一夜。我昨去孟家的时候，恰好遇上了。那你怎么不说？爹跟娘还因为这件事情吵着呢。就算我想说，给我机会了吗？萧正官气得去了前院。娘，你别生气了。刚才二哥说了，萧云卓他是去了永怀侯府住，他没干别的。萧文月刚想拦着他，没拦住。你也要和我作对？萧文燕都惊了，捂着脸呆呆地站在那里。他不明白自己说错什么了。娘，
此事都是爹不好，儿子肯定是向着您的。但您这一回来便忙着萧云卓的事儿，都不管我了吗？你瞧见他去永怀侯府了？瞧见了，谁知道他去那里做什么？不想提他，不如说说儿子吧。我昨日见了三王爷，他颇为欣赏儿子，有意举荐儿子做官呢。三王爷，你怎么认得他？我听说他最是仗义了，你若真与他交好了，那这前途必然不愁了。之前你爹还总说你不如大郎，显然就是他看走了眼。我儿是最棒的，母亲一切都指着你呢。燕儿啊，你也别生娘的气。唉，我刚才是被你爹和大姐气糊涂了，这才乱发火，都是他们不好。燕儿能不能原谅娘啊？一眨眼就要到了过年之时，孟永嗣给他送来的信，这信上还奉上了孟家姑奶奶那一份挂钱，信里边还说了，说孟家姑奶奶疼的呀，天天嗷嗷叫，是极难伺候的。孟侯爷也去看了一趟，但是被孟姑奶奶给骂出来了。此刻萧云卓正忙着把最近做的梅花香膏给装出来几瓶，好给孟永嗣送过去，礼尚往来嘛。大小姐，表小姐过来了，让她进来吧。好，表姐，你怎么整日待在屋子里，不去找我玩呢？莫不是不喜欢我？我果然还是更喜欢死人。说话就说话，不要动手动脚的。表姐，这屋子里头有一股梅花的香味，香而不浓，是从哪里得来的好东西？不如送妹妹一些吧。你确定要用？你身上用的是夺春香，可使人在凛冬之时都能闻到春夏百花绽放的香味儿。东西不是京中产的，所以价格极为昂贵。若你真不喜欢手里的夺春香，不如拿过来与我的梅香膏互换好了，我不介意的。表姐竟连夺春香都知道，看上去可不像是多年辛苦讨生活的。姑父和大表哥都觉得他辛苦又可怜，可是真正的可怜人能带着那么多的金银财宝，能让高升不方送那么多的物件来。萧云卓没搭理他。表姐可知道最近家里头的情况？姑父姑母已经吵了好几天了，你才回来不知道。姑母和姑父多年来十分恩爱，姑父更是处处让着姑母，很少这般惹她生气的。你是来说废话的吗？当然不是，我是想来让表姐帮个忙。不帮。萧云卓是毫不犹豫的拒绝，他又不傻。表姐，你可知道田管家是姑母的左膀右臂，姑父不管家，不知道家中事情有多少，现在一句话就要将田管家处置了，这么做多伤姑母的心呢。我若是你，现在便该帮着姑母去劝劝姑父，只是一个管家而已，饶他一次，以后若再敢犯错，赶出去已不迟啊。现在只要你开了口，姑父必然会听的，姑母也会记得你的好，我这可都是为了你好啊。我能知道田管家犯了何错吗？就是你不在家的那个晚上，姑父让他去寻人，他没寻到。我那个爹若是狠辣无情之人，现在早就飞黄腾达了，绝对不会因为这点小错将人赶出去，甚至还与母亲争吵。所以依我看，田管家必然是在找人的时候动了手脚。让我猜一猜，他是不是故意隐瞒我的下落，又或者是祸害我名声，将我夜不归宿的事情闹大了？竟会是如此吗？田管家也不是故意的，田管家这么多年来为家里功劳苦劳都占了，若因为你这么一点小事就被赶出去，这多伤其他下人的心呢。以后还有谁真心为咱们家做事？江家表妹，这是我家，不是咱们家。表姐这般容不下我吗？若是这样，那我回头与姑母说一声，我走便是。只是这次求表姐为姑母着想，让他们夫妻俩早些和好吧。姑母最近日日以泪洗面，我真的很心疼。只要表姐愿意去求情，我明天便收拾东西走人。大郎即将从书院回家，我不想他瞧见家里头乌烟瘴气，以免影响春闱。夫人，你若再寻死觅活，那我便只能强行送田有容离开了，干干脆脆，反正是个了断。若真是为了大郎好，就该听我的。我这几日食不下咽，饭都没吃进去几口，一想到你为了这点小事要逼死我，我便觉得心头闷得厉害。想当初家中出事时，我跟着你受了多少白眼，出门回客都抬不起头。自那以后，你便说你一定要给家里头争脸面。这些年
你也的确这么做了，可家里面的事情你是一概不管。我们夫妻多年聚少离多，哪里还有年轻时的情分可言？为了子女的将来，这些我都忍了。可是那丫头抛头露面，夜不归宿，伤的是你我多年付出和努力的成果。田管家也是为了我们家才想着和他撇清关系的。你想想，他若是现在满身臭名，别人只会同情咱们家早早就丢了孩子，不会说咱们教导的不好。可若遮遮掩掩的，以后在丢人的时候，咱们萧家别要替他担着了。不是那道理，无论孩子做了什么，你我都该做他们的靠山。他才回家，你就要将他抛出去，与家里分个你我，岂是父母所为？好，我是个心狠的母亲。你说为了孩子，那行，就当是为了大郎着想，我后退一步，田有容重罚，将他打一顿，打得3、5个月下不来床，让他好好反省，可行？反正赶出去，我是绝对不会同意的。萧正官沉默了一会儿，父亲，我也是疼那丫头的呀。你想想当年，我为了生她失了多少气血，养了好几年才恢复，我怎会不在乎她？我只是还不知要和她如何相处，毕竟她和阿元差别太大了。好，便打一顿，只是若再有下次，我绝对不饶他。太好了，表姐，姑父也同意给田管家一次机会呢。所以叫我过来，不是为田有容求情，真正的目的是让我看看父亲如何败给母亲，让我知道这个家里头究竟谁才是一家之主。你将我带过来的事儿，我母亲可知道吗？姑母自然不知，是我心疼她。萧大小姐又如何？终究是连一个下人都比不上的。为了大表哥的春闱，为了姑母的身体，姑父也会选择舍弃她，这是他永远都逃避不了的事实。萧云卓挑了挑眉，直接走上前推开了门。动静传来，这屋里一惊。卓儿，你怎么来了？刚才为父只是……不必解释，最近是好日子，过春节了，且祖母身体刚好，大哥又快要下场考试，若家中主母闹得厉害，不妥。江氏轻轻擦了下眼泪，恢复了端庄。你这孩子进门之前怎么也不先说一声，怎好偷听长辈说话呀？田有容犯的错与我有关对吧？那是不是该让我来处置？我与你父亲已经商议好了，这事儿用不着你插手。萧云卓看着江氏就笑了。我刚才听父亲说再给田管家一次机会，江家表妹也是这么劝我的，说等他再次犯错时再罚也不迟。我思来想去，觉得此话有理。可若是他从前已经犯过一次大错了呢？那现在这一次不就是第二次了？再这么高高举起轻轻落下，应该就不成了吧？江氏这心头一起，萧云卓，你大哥就要考试了，你非要闹得家宅不宁是不是？我闹与不闹，有些事情都是发生过的。想要将前尘过往逃避一辈子，就得自己夹紧尾巴小心度日。若做不到，那就该做好面对事实的准备。你们在乎喜庆的日子，老人的健康，孩子的前途，但在我看来，这些都是逃避的理由，我没那么多在乎的。田管家，他还犯过什么错？哪有什么？你不要为了将田管家赶走，将所有脏水都往他身上泼。你让他来说。萧正官隐隐的感觉会是一件大事儿。我听说全府上下都以为当年是我自己不懂事儿，非要闹着出门找祖母，所以才会走丢的。虽然此事已经过了10几年，但我还是能清楚的记得，当年母亲叫我过去说话，没说几句又不耐烦，指着我的鼻子说我不急惹人厌。后来便让田管家找了2个嘴巴严实的婆子将我关了起来。等我再醒来的时候，是在一副小棺材里，那棺材晃悠了很久，落在了万古坡。我不知这般过错，田管家可还能留？这一瞬间，萧正官就感觉像是被万箭给穿心了一样难受。为何？自然就是因为他不急。这是我们的亲生女儿。萧正官想不通，这江氏到底是恨女儿还是恨他呀？我没有这样的孩子，我生他们3个时都很顺利，唯独他生得艰难，痛了好几日，险些要了我的命。
拼死生下来的孩子处处不像我，害得我缠绵病榻那么久。府里的爵位原本也是好好的，他来了就没了。江氏也不装了，既然你不想要这个孩子，那从今日起，女儿教养之事你不要再管了。此事是为父对不住你，必然会给你一个交代。我只是说出我知道的事实，不要求父亲为我做主。为父先去见见你祖母。哦，萧正官一走，现在你高兴了？挺高兴的，还是江家表妹非要拉着我过来瞧热闹，让我帮忙解决此事。我认真一想啊，你们二人为了一个田管家吵来吵去，多不值得呀！倒不如我送他一程。您看，现在田管家的事情不重要了吧？之前那个田管家是可留可不留，但现在不一样了，弄丢主家千金这么大的罪名，打死关不究的。江源就站在门外呢，脸都白了。姑母，我是想让表姐帮忙求情的。我哪里知道，姑母和萧云卓之间还有这样的旧事啊！怪不得姑母之前避开萧云卓不发，原来是被萧云卓捏了把柄。卓儿，我终究是你的母亲，你这么害我，自己能落到什么好？你父亲绝不可能休妻，我永远都是这个家的当家主母。而你呢，大不孝的东西，你爹一时疼你罢了。你认定我不急，只是因为家中那些巧合的变故？你就是个扫把星！萧云卓呵呵笑了一声，你才晦气呢。萧云卓反口回了一句，然后就潇洒的转头就走，又留给了江氏一个干脆叛逆的身影。姑母，行了，我想静静，你也出去吧。萧月委屈巴巴的，是感觉自己倒霉透了。萧家除了萧云卓，现在是没有一个高兴的，而萧正官这好好一个大男人，都快被他气红了眼。是儿子做错了。你有错，我又何尝没有？江氏到底是你父亲挑的女子，性子又能好到哪里去？这些我生怕自己因你父亲而迁怒了他，才如此宽容。可现在看来，江氏行刑实在是上不得台面，事已至此，也只能想着如何弥补了。你要怎么做？她是几个孩子的生母，处理重了，孩子们心必有怨，而怕他们往后不和。生母如此拎不清，孩子们迟早是要被毁了的。过去是我过于心慈手软，反而还害了几个孩子，往后绝不能再如此了。劳烦母亲坐镇家门，江氏便以她身体不适为由，送她去城外清心庵里住上一些时日吧。当初清心庵修缮时，我们家出了不少银钱资助，江氏这一去，应当不会有流言蜚语传出。唉，待过了这个年再说。萧正官从老太太那里出来之后，就再也没有回去见江氏了。不仅如此，又让下人把东西收拾了一下，他直接就住在了前院。江氏有点心虚，但是也没有低头认错。当天晚上请了个大夫过来，诊出了郁结难舒、恐爱寿数的病症，好似无意的给前院那边就传了过去。这一招他从前也常用的，然而这一次江氏等了一夜也没见萧正官过来。我都病成这样了，他还想我怎么样？莫非要等我入了棺材，他才可原谅我不成？江源心里有点害怕，亲生的孩子都能扔，那对我这个侄女……江源突然就觉得自己如今承受的宠爱有些虚无缥缈。姑母，表兄们若是知道了事情的真相，会不会更向着表姐不理您了？不会的，我是他们的母亲，这些年我对大郎冷冷淡淡的，他见了我还不是要恭敬着孝顺着。二郎最是顺从，更不会为了别人来忤逆我。三郎嘛，年纪小，谁对他好他便喜欢谁，成年旧事只能掀起一时波澜，绝不可能让我永远翻不了身。江氏不屑一顾，姑母，元儿斗胆问一问，当年您丢表姐的时候，真的不心疼吗？江氏怔了一下，随后只是冷笑了一声：“亲生骨肉，你若说一点感觉也没有，那怎么可能啊？毕竟他也是个人。只是那大师说了，说这丫头就是吸他生机的怪物，
是抢他运道的仇人，只要是把他留在眼前一日，他的身体就好不了。等你成婚便知道了。要想日子过得好，便得要自己的丈夫、儿女满心都放在你身上才行。像这种胳膊肘往外拐的孩子，只会让你头疼，日夜不安。你再看看老太太这些年过的是什么样的日子？她的丈夫不爱她，儿子只顾着小家，所以她只能青灯古佛前熬着。若非是抢了我的大郎，你说她活着还有什么意思？江氏语气放松，眼神里露出了几分讽刺。萧元若有所思的点点头。虽然姑母的事情做得可怕，可是若是让他选的话，他也不想过得像老太太一样。萧正官让萧文月过来，给萧云卓去送一点银票。也不知道爹是怎么想的。萧云卓之前跑出去，夜不归宿，不但不罚，还有赏了。从前我也曾不着家呀，怎不赏我一些呢？你真是好本事啊！犯了错，父亲却生怕你的错不够大，巴巴的给你送银钱来。数量有点多啊，莫非爹不仅想让我不要跑出去丢人，还想用这银票堵住我的嘴，让我不要说母亲的坏话？你替我谢谢父亲，这好意我就收下了。我保证，在你和大哥眼里，母亲依旧是个好母亲。还是他爹懂事儿啊，知道用银子封口。相比之下，他那个母亲可真是迟钝多了。但凡他刚回家的时候，多给一些金银俗物的，态度端正一些，那没准他就不闹了呀。哼！萧文月瞪眼看他，说的什么鬼话呀？而他一坐下，萧文卓养了好几日的女鬼就冲着萧文月的方向飘过去了。整个鬼影靠近，那手啊都摸到他二哥脸上了。暴躁的女鬼在这一刻温柔的有些诡异，就一会儿捋捋他的头发丝儿，一会儿又触碰一下他的肩膀。二哥的身子骨羸弱，所以身上的阳气不盛，女鬼才可以触碰到的。滚远点！脾气不小啊，但殊不知你这脾气也会给你自己惹祸的。你可知道孟平章是个什么样的人？一个魂不吝。他说要提亲，便真的赶来。待父亲一走，你说这婚事能不能成？父亲告了长假。萧文月怔了一下。长假？父亲明明恨不得一年到头都赖在军营，竟然会舍得告长假吗？那我的日子只怕要不好过了。你不要以为有父亲替你做主便万事大吉了，你还是要收敛一些。孟家的家事你少管，我的事儿二哥你也少管，尤其是婚事。萧文月攥了攥拳，豁然起身。果然啊，是宁愿相信外人都不相信他。甚至他有所谓的灵丹妙药，想到的也是没有任何关系的外人，就没想过自己的兄长也不康健啊。有句话我说错了，孟平章不是个好东西，但也是侯府庶长子。若非故意气我，你这等身份，他都不屑多看一眼。萧文月讽刺了一声，甩袖而去。二哥有病，大病！萧文月还没跨出萧云哲的院口，迎面就跟一个下人撞上了。见过二少爷，二少爷不好了，大少爷昨晚落水，刚刚被人抬回来了。萧文月一惊，回头看向了萧云卓，四处妄图从他的脸上看到惊慌失措的样子。萧云卓却是平静的点点头，像是跟他没有一点关系一样。大哥受难，我身为弟弟也该去瞧瞧，小妹有空也一起去吧，万一有个好歹还能见到最后一面呢。想得美，一天到晚脑子里想的都是什么呀？大哥最多就是受了点凉，小命绝对是不会有问题的。我真的无事，虽然落了水啊，但很快便被人捞上来了。没什么大碍，哎呀，都是老师大惊小怪的，非要让人将我抬回来。老太太心头紧张，冬日水寒，这入水一趟肯定冻坏了呀。祖母放心，我平日习武强身呢，也是有些效用的。说来啊，我能如此安然回来，还多亏了妹妹呢。这么一说，众人都惊讶地看向了萧云卓。你给钱了，是你应得的。若不是日日将他给的东西带着啊，肯定是不能这么容易的化解一劫的。哼，你真是个见钱眼开的，这才回来从你大哥手里捞了好处不说，今儿又让你爹给你送了500两银子，有多大的家底才够你这般霍霍的？你归家那日便带了不少金银珠宝，如今一看，这来路果真是不正。500两，我就说吧，这人有病，别人中饱私囊，他呢反着来，还不说。不仅不说，那嘴还欠。你住口！老太太彻底怒了。既然你身子骨不适，便回你的院子里休息，莫要出来讨人嫌。大过年的，
我这做长辈的不想与你计较，凡事等过完年再说。若你再这么喋喋不休，干脆就回江家去吧，没人留你。他竟然当着这么多人的面训斥他。你若想说我这个做长辈的恶毒，那我也认了。从今往后，你少拿以前的丑毛病来气我。卓是你的女儿不假，可我还是你的婆婆。若你再仗着身份欺她，便也甭想在我这里讨到好脸色。我避让的还不够久吗？结果呢，江氏无法无天，竟然亲手丢了我的孙女，这可是抱着让云卓那丫头去死的心啊！我不在家的时候，家里发生什么事了？江氏难堪的转过头，老爷，母亲说的对，你身体不好就回去养着吧。好，我走便是。二郎，扶我回去。萧文月都走了，萧文燕当然也是屁颠儿屁颠儿的跟着。祖母，家中发生什么事情了？您怎么会突然这么对待母亲啊？你母亲看不上你妹妹，你也是知道的。她做事过了些，我便训斥了几声，以免她越发不知好歹。你刚才说都亏了你妹妹，是为何啊？因过年了嘛，书院几位先生便带着我们几个学子去游船上观岸上夜景，但也是不巧了，那船上的栏杆竟有一处松动了。我与同窗一起，他一不小心险些跌落下去，我眼疾手快，立刻将人拽了回来，但自个儿没站稳，落了水，水中冰寒，我又喝了些酒水，浑噩不清，以致腿脚抽筋，险些沉了下去。然后呢？蠢，什么一不小心，明明就是犯小人了。妹妹早先呢送了我这块石头，这东西啊瞧着丑，可没想到落入水中之后，反倒能映出七彩颜色。昨夜啊，我身上衣裳颜色深，落水之后不易摸索察觉，多亏了这块石头引来旁人注意，才能快速将我捞上去。哎呦，那可真是惊险啊！大哥，你就没想过旁人不能第一时间发觉你，不是因为你身上衣裳颜色深，而是有人故意遮掩，所以大家才看不到你在水里扑腾着呢吗？你最近倒霉犯小人，肯定是被算计了。你妹妹说的不错，大郎，防人之心不可无，万万不可被一时的情分蒙住了双眼。父亲教导的是，儿子也有些怀疑，只是并无证据，所以打算以后疏远防备些，绝不会再中招了。不，大哥，你大话说得太早了，我觉得你还是会被人害。你最近运道不好，便宜招小人，灾相已成，若强行躲过去反而不好，所以建议你花点银钱化解，就是大化小，就算有点损伤也不大。萧正官欲言又止，为兄手头不宽裕，这方砚台呢，乃是我一好友所赠，我转赠给你，便求小妹你再替我化解一二。他也想明白了，上一回妹妹给他石头，应该是因为他花了50两银子的缘故，所以老规矩呗。大哥这几日还要外出吧？过了年嘛，外地进京赶考的学子陆陆续续也都到了。这些人呢，一路风尘仆仆而来，又面对着陌生的环境，学政恐他们水土不服，出现意外，便请京中子弟以东道主身份客待他们。到时候我也要到城门口迎接，领着一些学子寻找合适的客栈住宿。大哥提前订好了哪家客栈？自然是状元客栈了。这家客栈呢，历年来都是最得学子们中意的，每年从这客栈中高中的学子也会比其他客栈的要多一些呢。换一家吧，天魁犯煞，火鬼入，此局不宜去人多之地，最好选个人少的客栈，安静水多之处，可平心火。咱们府上倒是有个你说的好地方院子西北角另辟了小门，府中池水便环到了那处。就是太安静了，几乎见不得人呢。见不得人好，安静些更好读书。那我让人将那院子收拾出来。我呀，本也想将人请到家中住的，可又怕别人觉得我有意巴结。大哥，你自身才学不算差，咱们家又有些家底，就算是巴结，也是别人巴结你，是你想太多了。老太太跟萧正官听着兄妹俩你来我往的交谈着，都是尽力的憋住神情。萧云卓得了一个砚台，就已经是非常满足了。不过大哥给的好处啊，好还。可他爹跟二哥给的那银钱想要两清的话，就得费一些功夫了。萧云卓回了院子，窝在屋里头是左思右想，过了一整天才决定好了要还什么礼。所以啊，他连夜画出了3张称心如意符。至于二哥吗？哎呀，萧云卓可最为难了呀。他这个二哥面相不好，心眼贼多，这些称心如意符的东西，如果说被他用上，必然会助他做一个人人厌恶的讨厌鬼的。所以符咒是万万不能赠他的。最终萧云卓就从胡生给他的那些金银财宝里头拿出了一块鱼形的玛瑙坠子，价值跟300两差不多，就只当是把这银子给还回去了。
然而年后这3日一过，正官，你这是要做什么？清心庵那边已经打点好了，你先去住上一阵子吧。为什么？就因为我丢了那死丫头，她现在还好好的活着呢。我是她亲娘，她的命都是我给的。现在为了她，反倒要来迫害我这个做母亲的，天下哪有这样的道理？我不想与你吵，这些年什么事情都听你的，那些不要紧的东西，我也可以不和你计较，但唯独这件事不行。萧正官是冷漠至极，倒也不全是为了女儿，只是因为女儿被丢的真相，让他想起了自己那个险些牵连家族的父亲。他父亲也是这么一个人，自私自利，只求自己开心。江诗是一个后宅女子，虽然说做不到他爹那么天大的祸事，可是他连女儿一条活生生的性命都不顾，如此的心狠歹毒，说不改过的话，影响的就是他的儿女们。江诗双目血红，愤怒地冲过去，冲了萧正官的胸口就狠狠拍打了几下。我是你结发妻子，你当初说好一辈子对我好的，你现在偷偷都忘了？是不是你外头养了狐狸精，你想挪开我给他们让位置？简直胡说八道！我就知道你和你爹一样都是负心汉，说过的话竟然一点都不作数了。我当初生病心有郁结，这才丢了孩子，都过了这么多年了，你却为了此事想要逼死我，你好狠的心呐！原来你是这么想我的，请夫人去清心庵吧。江氏吓坏了，就拼命地挣扎起来。上前之后，拿着帕子轻轻捂住江氏的口鼻。没过一会儿，这人就晕过去了。等大郎几个成婚，还是要他出面的，希望他能好好思过，莫要总想着作践自己的亲生女儿。他走了，江源的孩子也不好留。等过些日子，让江家的人过来，将江源接回去，你看如何？听母亲的。二表哥，大表哥最近有事，不能陪着表姐，你们都和我待在一起，表姐怎么办啊？要不我们还是去找她吧，以免她孤单无聊。姐，你也太好心了吧，这么热闹的日子能不能不提她呀？我才不想看到她呢，每次都没有好事情发生。二表哥，你觉得呢？我听说表姐也喜欢热闹，最近也日日都出门看景，早出晚归，也不知是去什么地方玩了。她也不认识路，要是能跟着我们一起，肯定会很高兴的吧？随你。表哥，你看那玉器行门前有舞狮，今日定然是上了新货。你要见这玛瑙鱼，略有些俗气了，姑母肯定不喜欢。咱们去挑一块白玉吧。你自己去吧，我这块用的挺好的。姑母的名头什么时候变得不好用了？这玛瑙鱼莫非是表姐送的？我听说她回家的时候带了不少金银珠宝，姑母之前还担心这些东西来路不正，偏偏又不敢管她。若是知道你收了来历不明的东西，她或许会生气的。吵死了，你们自己逛吧，我还有事儿，就先走了。江源被吓了一跳，他知道二表哥其实不如大表哥好说话，大表哥的性子稳重，喜怒哀乐都是挂在。阿爷，你看看那边，这是他脑中有疾吗？怎么跑到这儿来了？还摆摊测刺。姐，我们快走，千万不要被他看见了，要是他喊我一声，我要丢死人了。你躲得了初一，躲得过15吗？表姐之前还夜不归宿呢，如今摆个摊而已，与那事相比，算得了什么？阿燕，最近姑父姑母吵架吵得厉害，也都是因为表姐，没错吧？是啊，我真是心疼你和二表哥，为了他一个人，却整日小心谨慎的。如果被姑母知道，表姐现在又抛头露面的，家里不知要成什么样。你还记得表姐那些金银珠宝吗？姑母总说那东西来路有些不太正，你说她又不懂卜卦测字，为什么要装模作样的摆摊啊？是不是借此和别人做什么不好的交易？我听说民间有些骗子会装成神棍骗钱，你说表姐她不会便是做这些的吧？骗子，我这个亲大姐呢？二人的目光太过于直白了，萧云卓想不发现都难。不过他今儿个要干的活还没干完呢，懒得搭理那两个多吃的。小神仙，测个字儿。对方穿了一身长衫，
身边还跟着一个娇艳的女人。这个女子萧云卓认识，此人是附近一个小酒肆里的老板齐三娘。昨天萧云卓给齐三娘算过命，因为算得准，对方还给了他不少钱，说今儿个呀带他相好的过来瞧瞧。三娘说你算得准，若你说得好，少不了你的好处。然而一直跟着萧云卓的女鬼突然躁动起来。这几日萧云卓日日给他念经，平了不少的怨气。写一个字吧。男人面上带笑，大笔一挥，在纸上落下了一个范字。客人想问财运。没错。范从背生反，背为钱财，反为反复，也就是说落到你手里的钱财反反复复，总要耗费心机才能留住。客人自身的财运不佳呀。对面男子的脸色不太好了，萧云卓也不在乎对方高不高兴。你这字写得潦草迅速，对比之下，左边下笔果断莫重。你财运虽然不好，可手中有偏财，这偏财大人盖小，钱来人消，木细树长，家中有人病在床。再看右边，墨笔是青龙，可你这右尾无风，显然就是万事皆凶。齐三娘一听，虽然是懂得不太多，但总觉得都不是些什么好话呀。我怕你听不懂，再说得明白些。这位客人，你的财路来得不正，可是家中曾有人重病在床，你不仅不救，反而将其钱财占尽，还气得对方一命呜呼。你看你这个字写的贩卖之意，这贝字下面2点写的大如人，乍一瞧还以为你做的是犯人的买卖呢。住口！大好的日子，晦气！男人恼怒，抬手就要把这桌子给掀了。萧云卓及时地摁住了桌面，目光中还带着冷意。你不止占人钱财，还骂些孩子，这双手可不干净，对吧？你还和我说这是个小神仙，说他测得准，你听听他都说了什么话。齐三娘此刻看着这男人的眼神儿，却是充满了怀疑。武三与小神仙，武三，你大哥就是病死的吧？我听人家说你大哥还有2个儿子的。好啊，你现在是来盘问我了是吗？罢了，咱俩这婚事作罢，我可娶不起你这么个疑心疑鬼的女人。齐三娘张了张嘴，实话说，她现在也没那么想嫁了。继承兄长财产倒不要紧，可听小神仙话里的意思，他兄长是被害死的。你这玉扳指不是俗物，内壁应该刻了些经文真言。东西虽不曾放在神前开光，但雕刻这玉扳指的应该是为雕工精湛的老师傅。万物有灵，老师傅磨砺一生的手艺，凝聚出了匠气，也有些护身之效，所以你至今才能安然无恙。不过再好的东西也是有时效的，尤其是你还遇上了我，从今儿起你怕是要尝尝什么是因果报应了。这东西是大哥的遗物。他们家祖上是靠采药为生的，大哥在世之时更是一个采药商，他有点护身本事，上山下海都难不倒他。凭着食药以及自保的能耐，攒了不少的家底儿，娶妻生子，日子过得非常惬意的。而他呢，从小就比较倒霉，他的脑子不如大哥灵活，赚钱也不如大哥多。小时候跟着家里二哥上山采药，二哥为了救他摔死了，回来之后他差点被亲爹给打死。自打那之后，家人对他就更不疼爱了，处处都防着他。上天眷顾他，大哥赚了那么多钱还不知足，又去深山里边碰运气。那一次运气可就没那么好，伤了腿脚归来。于是他趁大哥养伤的时候，偷偷给他伤口撒了一些毒粉，让他一直都恢复不了，甚至很快就恶化了。快死的时候想到了他这个弟弟，还把他叫到跟前儿，把祖上的药册子交给他，让他以后多照顾2个侄子。不过这个稀奇古怪的神棍怎么会知道这些的呀？你这小神棍还真有些妖言惑众的本事。我知道了，你是提前打探好了，想从我手里骗取银钱吧？我呸！老子行得端坐得正，就算是有因果报应也轮不到老子。谁不知道我吴三仗义啊？我大哥惨死是我养他儿子2年，教导他们本事。我那嫂子活着的时候更没说过我一个字的不是。呸！说完他愤怒地往地上吐了一口唾沫，甩袖离开。从孟家带回来这个女鬼就是吴三的嫂嫂秦娘。他在家这几日日日给秦娘念经化愿的，让其恢复了一些神智，也得知了秦娘的经历。秦娘在12、13岁的时候家乡遭难，一家子逃难入京，亲戚弟弟生病了，家人强行把他送去药铺，只要求换几副药材救人。吴大去药铺卖药材，正好就碰上了，见他可怜，把人给领了回去。几年之后，顺利的跟吴大成亲，生了2个儿子，夫妻2人感情极好。
却没想到吴大却出了意外，没了性命。听丈夫临死之前，将一家子托付给了吴三照顾，而他对吴三这个小叔子也是非常信任，平日就让其教导儿子。可是万万没想到，2年的时间，2个儿子接连出事儿。长子跟着吴三出门采药，竟然被毒蛇给咬死了。长子去了之后，秦娘就不愿意小儿子再学此道了，想让他去读书，这才下了决定。不过1个月，小儿子也丢了。官府也在四处追查，就是找不到孩子的下落。他痛苦至极。这个时候，吴三却趁着夜色来到他屋里，对他用了强。秦娘愤恨至极，本来是要报官的，但吴三却拿他孩子的下落相威胁。吴三折磨了他数日。有一天，他忽然就做了个梦，梦见小儿子像是行尸走肉一般过来寻他。他恍惚之间，仿佛有人指引了，在家的附近的枯井里找到了儿子的尸骨。可是偏偏第一个寻来的是吴三，他这人巧言令色，糊弄住了所有人，还把他关在家里不许外出，连尸两子又无清白。秦娘想要报官，可是也知道吴三做事缜密，他压根就找不到证据。巨大的哀伤让他的身子骨是大不如从前，还接连吐血。他知道自己报仇无望了，就换上了成婚时的嫁衣，在家中自缢而亡了。小神仙，吴三当真不是个好的，我是听媒人说他可重情重义了，周边百姓则没有说他的不是，还以为遇上良人了呢。我看你面相，你确实是有良缘在旁，只是对方目前的处境不好，无家财傍身，但胜在人实诚坚毅，你不如多往身边观察一下。齐三娘经营酒肆，看上去有些妖艳随便，但是实际上是一个非常难得的好女子。若非为了家中病母，强行支撑家业，也不会耽搁那么久的。她的酒肆里边新请了个人，性子很好，但就是木讷许多，总是闷着头干活，话也不敢跟他多说几句的。那我这缘分可有什么特征？小神仙，若是我能嫁得良人，这谢媒钱我还是要给您送来的，可否告知8字？齐三娘连忙写了下来。而不远处，江源跟萧文燕已经盯了很久了。刚刚那女人给表姐送了些银子，瞧着那态度也不是头一回见了。表姐果然是靠骗人为生吗？这有缘人正处流年不利之时，你乃是他的命中贵人，对他有扶持再造之恩。另外，他年岁要比你小些，这一桩缘分今年若不能成，那你的婚事最起码要等到3年以后了。不过你也不用着急，你一生能遇上的缘分不止这一个，只要你自己不浑浑度日，姻缘不会差的。多谢小神仙。这位大姐，我刚才瞧见你付了不少银钱，你莫不是被骗了？表姐，寻常百姓赚钱不容易，看着大姐的穿戴，也能猜出她家境一般。你怎好要她的银钱呢？啊！萧云卓挑眉，立即将桌上放的那1两银子塞进了怀里，免得被这个不长眼的给抢去了。要不你替他付钱啊？我忘了，你吃的用的都是我家的东西，表妹这浑身上下也只有一身皮肉是父母给的，其他的……萧云卓的话没说完，可是却比说完了还让人难受呢。这位大姐，我是好心帮你的。我家表姐从前流落在外，吃了不少苦头，也是被逼无奈才做这种事。我让她将银钱还你，你不要与她计较，好不好？这位姑娘有病吧？老娘爱给谁花钱就给谁花钱，我就喜欢小神仙说的吉祥话，你管得着吗？我可没有让你退钱的意思啊。说完连忙跑了。表姐，你怎么能做出这种事呢？你之前带回家的那些金银财宝究竟是哪里来的？我们还是快点还回去吧，万一别人报官就不好了。萧云卓今儿个要等的人已经等到了，所以干干脆脆的收拾东西。这个摊位是租旁人的，不用多管，拿着自己东西走人即可。阿姨，你快劝劝表姐啊！喂，你回去把那些金银珠宝的来路跟爹娘说清楚，爹娘还能想办法帮你遮掩一下，要不然你就等着进大牢去吧你。我跟阿渊姐姐也是为你好啊，你不要总是不知好歹行不行？这个弟弟看起来很好揍的样子，你过来，我偷偷告诉你我那些银钱是怎么来的。我可不会帮你保密的。我真不明白，你一个大姑娘家的为什么总是做出这么匪夷所思的事情？你怎么就不能跟阿渊姐姐学一学？
阿元姐姐就很我上次就和你说过了，最好不要让我在萧家外头瞧见你，对吧？萧云卓，你为什么打阿燕？你不姓萧，打了你恐怕要赔钱的，所以算你运气好，好好做人，不要总想着别人手里的东西。人心一旦生恶，小心走入万丈深渊，再也回不了头。萧云卓别有深意地看他一眼，他不喜欢江源，但是也没有想过要跟他作对。我不知道表姐这话是什么意思，我们是好心才提醒你的，怎么还成我们的不是了？阿燕毕竟是你的亲弟弟，你怎么忍心下这么重的手？难道你都不知道心疼吗？你也是这么想的？坏女人，你竟然敢打我！你竟然敢打我！我绝对不会放过你的！萧云卓抿了抿唇，犹豫了片刻之后，伸手拽起萧文嫣的一条腿，然后拖着人转头就走。爹，你得给我做主啊！那个萧云卓他打我，还在我脸上画字儿，很多人都看见了，我都快被他给打死了。你快点把这个讨厌鬼赶出去吧，我不想要这个狠毒讨厌的大姐。你不是跟着你二哥出去了吗？怎么会遇上卓儿？萧正官也没太关心这伤势，以他看来啊，就是皮外伤，肿几天就消了，没什么大不了的。爹，萧云卓他根本就不是好东西，他干的都是一些坑蒙拐骗的勾当。不信你问阿元姐，我亲眼看他骗了穷苦大姐的银子。还有，您是不知道，他进咱们家的时候还带了很多的金银珠宝，这个东西肯定都是他从外头抢来的。你要是再不管他，以后咱家就成贼窝了。我明明是好心去劝他，他倒好，不由分说就来打我。您看他把我这脸给打的都没有人样了。你要是不把他赶走的话，我就不起来了。砰的一下，萧正官就狠狠地拍着桌子。姑父不要生气，阿燕只是一时受了委屈，她也是真心担心表姐，这次也确实是表姐做的有些过分了，我都拦不住。哭什么哭？瞧你这点出息！萧正官非常的失望。是萧云卓做的不对，爹，明明是他欺负我。你叫他什么？她是你姐姐，你一口一个萧云卓，规矩学到狗肚子里去了。你是天家派下来的巡抚大人，还是衙门的捕快？张嘴闭嘴便说你姐姐坑蒙拐骗，我若是他，岂止要打你，便是杀了你都不为过。爹，我要娘给我做主。你娘最近身子骨不好，为免她为家事烦忧，我与老太太做主，让她出去休养身体去了。从今日起，你有什么事儿便去找你祖母。此话一出，萧文燕跟江云都怔住了。姑父，姑母的身体明明没什么大碍，怎么会突然要出去呢？她之前也没跟我说过。你姑母不想让你担心，所以才特地隐瞒。姑母走了，那我呢？这些年我在这个家的生活都是依靠姑母来过的。姑父，我好担心姑母啊，她身体究竟怎么样了？不如你送我过去侍候她吧。这些年都是姑母照顾我，我生病了，姑母更是彻夜不眠，坐在我床前守着。姑母便是我的亲娘。等你姑母身体好些，我会让你去见她的。不过阿元啊，你在我们萧家也有不少年了吧？也有10年有余了。你毕竟是江家女，也不能总让你与你父母骨肉分离。这江源扑通一声就跪下了。我知道姑父的意思，可是姑父，这些年我父母早已将我当成姑母的孩子了，江家哪里还有我的位置？我求求你别赶我走，你只当我是小猫小狗，随便扔个院子养就是了。若是觉得我占了表姐的东西，我什么都不要了。江源，不是姑父不留你，而是你姑母不在，平时无人能过问你的琐事，恐冷落了你啊。阿元都懂的，可是这里就是我的家，我不要走，我愿意去伺候老太太，若是有什么事，我禀告老太太就是了。爹，要是阿元姐姐走的话，那把我也赶走好了。既然你想好了，那往后便多往老太太身边走动，你院子里的东西该什么样还是什么样的，
你姑母给你的一切，你收好便是。有什么想要的物件，尽管与老太太说。谢谢姑父。说完，江源柔弱的身子骨突然一歪，竟然晕过去了。爹，阿云姐姐身体本来就柔弱，今天还被萧云卓给吓得厉害，一回来又差点被赶出去。你看她都害怕成什么样子了呀！快领表小姐回去歇着，再请大夫来。萧正官也没想到江源会感伤到如此地步。阿言，瞧着刚才姑父的态度，必然不会为你做主了。不过你放心，虽然姑母不在家，但我以后一定会代替姑母，好好照顾你的。母亲病得好突然，早上我出门的时候，她明明还好好的。阿姐，你最了解母亲了，你知道她到底哪里不舒服吗？姑母身子骨一直不错，只是最近表姐争执渐多，又不知该如何教导表姐，总会难过。想来应该是心结难了吧。又是因为她，到底要祸害我们家到什么时候呀？而此刻，罪魁祸首萧云卓正在闭目小憩呢，感知着不远处吴家宅院里传出来的冲天怨气。呵切呵切！想起大嫂，吴三又忍不住的嗤笑了一声。多么愚蠢的女人！若她乖巧一点，不想着给孩子花钱念书，老老实实的将家产送给她，不用得着动手吗？临死之前竟然还穿了一身红衣吓唬，真是好笑。活着的时候受过摆布，难不成她以为死了就能翻身了？可惜啊，这么些年为了这破名声，连个媳妇儿都没娶。大哥呀大哥，好歹我也是咱们吴家唯一的一根苗了，你在天之灵不仅不能怨我，还得保佑我早点娶个能干的女人。我可不能像你一样娶大嫂那样的孤女，没有家财没有助力，连你死了都没法替你讨公道，你说是吧？吴三来到牌位面前，一边上香，竖起的3根香稳稳立住，然而刚立好的香灭了，身后吹进了一股寒风。你要是不保佑我，我就将你妻儿的尸骨全部挖出来，挫骨扬灰。在吴三说出这句话之后，更是狠狠地掐着他的脖子，好像要把他脖子给拧断一样。他摇晃着脚步走向院子里的水缸，下一刻半个身子都栽进水缸里。他不停地扑腾着，明明用手支撑着身子，可这脑袋却像是有一块大石头一样死死地压着，怎么也抬不起来。过了好一会儿，在他险些呛死之时，整个身子撅出来，先倒在地上。这大冷的天儿，竟然惊出了一身的汗。眼花了，一定是我眼花了。突然就被一阵猛烈的风给吹得紧逼。见他娘的鬼了，都是那个臭女人作怪，将老子吓得不轻。阿弥陀佛，阿弥陀佛，阿弥陀佛，阿弥陀佛。然而周边的鬼亦并没有停止，四周有嘶嘶声慢慢的靠近。寂静当中传来吴三的嘶嚎，大半夜的惊扰邻里好梦。可吴三吓尿在原地动弹不了。邻居们瞧见他的惨状，一个个都奇怪不已，个个上前帮忙。秦娘，是你，是你，你别过来，别过来！众人听着这话都不明所以。啥？秦娘？那不是吴三儿的嫂嫂吗？死了许久了，吴三为什么突然提起她来呀？啊，而且还是这副样子。秦娘露出了诡异的笑容，很快又消失了。大师说，只要我手中不沾活人鲜血，我想做什么都可以。我要吴三生不如死，要他为我做的一切付出代价。吴三想镇定下来，可是从这一刻起，他就无法控制自己了。他来报仇了。吴三不得安生，晚上被吓得彻夜难眠，白天又被追得恍恍惚惚的，在巷子里狂奔。秦娘那张可怕的脸映在眼前数次，甚至好几次险些送他去见阎王。回来吧，爆竹、燃草都是避鬼邪之物，你白天不宜如此疯狂的消耗力量。胡三听到动静，回头看到是他。是你对不对？肯定是你做的手脚，你害我来了！吴三怒喊着，短短2日，脸色惨白，就如同是短寿之人。是你自己的报应，你在你兄长的病腿上下毒，害他身亡，又迫害2个侄子，逼死大嫂。时隔多年，这笔债总算有人来收了。萧云卓一字一句的开口，
目光坚定地盯着他。秦娘就飘落在他身边，和他并肩。对秦娘的惧意以及求生的欲望，更是让他失去了分寸。我要杀了你！吴三愤恨的声音显得有些可怕。小巷当中过路的百姓们看到这一幕，纷纷都惊住了。然而萧云卓迅速避开，轻而易举的就躲过去了。然而当他再次动手的时候，秦娘却绊住他的脚。吴三要杀人，这可是大事件了。很快就有百姓找来了官府的人。这吴三之前都好好的，这2天不知道怎么回事，整日叫嚷嚷的，嘴里还大叫着秦娘呢。哎，秦娘啊，就是他大嫂，他大哥大嫂一家死得可惨了。哎，我们以前就怀疑啊，他大哥一家子死得不正常，但吴三看上去也挺伤心的，官府也没抓人，咱们也就没多想了。可现在看来，吴三呢，没准真是杀人凶手呢。对对对，我家就在隔壁，昨夜亲耳听到他说他大哥活该的。官爷啊，你们可得好好查呀，吴大一家真是好人，待人可温厚了。还有这个过路的小姑娘，幸亏躲得快，要不然刚才就被当场砸死了。前来的官差本来以为只是一桩普通的杀人案，竟然还有旧杀人案牵扯在里头啊！立刻就警觉起来了，连忙就把吴三给带走。萧云卓是受害者，也得跟着去衙门一趟。谁家的千金小姐会去那寻常的百姓巷里游荡？而且萧家，他家大人姓霍，好像和前仁安宫萧家是有些亲戚关系的吧。萧云卓在衙门等了等，他就乖巧地坐着。霍大人，你不用怀疑了，我上次在孟家瞧过这姑娘，萧二郎亲口承认的妹子。我姓霍，我们2家有亲，我算是你的长辈，你可以叫我六表叔。您是福隐？正是，我听说有个疯子拿着石头追杀你，可有受伤？这丫头啊，小得很，他还抱过呢。当时这孩子眉眼看上去有点像他姑姑，现在这个样子啊，还挺乖巧的。没有，这心里还挺高兴的。那我以后能常来吗？衙门有人的话，办事显然更方便啊。当然可以，你回来之后还没去霍家见见吧？咱们霍家人多，有些不在京城，不过家中也有与你年纪相仿的孩子，你小时候还和他们一起玩过呢，往后定要常来常往，便是来霍家多住些日子也是可以的。我的意思是，我能常来衙门吗？这里可真威风。当然可以，这前头的衙门都是办理公事之处，你若想来，便从后衙入。我还有个女儿，今年12了，你们年纪相差也不是很大，或许能玩一起去。好的，谢谢六表叔大人。霍六叔看着这个小小的晚辈，眼神慈爱，可旁边站的三王爷袁瑶，这才几天时就被规矩驯化成这样。哈哈，上次啊，在孟家走得急，也没认识一下萧姑娘，没想到今天有缘又见到了。既然你是霍大人的表侄女，巧了，本王和霍大人是至交好友，今儿见着你这小辈，也不好不表示一下，便赠你块玉玩玩吧。我都30出头的人了，怎么会和一个17岁的少年做朋友？萧文卓摸了摸手里的玉，眉头皱了皱。我不要这个。霍玄心头一跳，殿下给你的，便收着吧。萧文卓也是很无奈，这个东西吧是挺好的，但是真不能要。你不喜欢这块？这块是兔子形状的，本王还以为你们小姑娘家都爱这种。那这些你挑挑，喜欢哪块拿走便是，本王多得很。这是同一块玉石上挖下来的。哦，你眼光不错呀。去年呢，有人从西南之地挖到了极品璞玉，不远千里运送到了京城本王的府上，本王就让匠人将整块玉掏空，全部做成了玉坠，每块玉坠上所雕的花样都不相同。多谢三王爷，只是无功不受禄，这东西我不好收。他敢肯定，这块大玉石在被雕琢之前，必然是有人祸发生的。玄瑶有些诧异，他的东西啊，就没有送不出去的时候。罢了，你不要啊，本王也不强求。玄瑶当即也是大度的让人把东西又收起来了。萧云卓就平平静静，不卑不亢。霍玄是个精明人，当然不能让三王爷觉得受到冷落了，就立刻请他去看看这吴三的案卷。你还敢回来你？爹，我今天出去玩，听说有人说他之前住在孟家，跟孟家庶长子不清不楚的，你快罚他呀！你再说一句，是谁乱嚼舌根了？孟家庶长子，我听大郎提过，老二与孟家人走得极近。你脸都被打肿了，竟然还好意思出门打探消息吗？莫非是我下手太轻了？我就是听说了，你还不想承认啊？去叫二郎过来。那个孟平章只占个庶长子名头罢了，如何配得上我的女儿？莫不是他那混账二儿子乱交朋友，在外头许诺了什么？要不然这孟家子弟
怎么敢胡说呢？孟家那孩子为父没见过，但听你大哥说品性一般。卓儿，为父定然会替你挑一门极好的婚事，你莫要自己琢磨。萧云卓挠了挠脑袋，大的瞎操心，小的瞎蹦跶。这是第2次喽。爹，你看到没？他又打我，我就只是说了实话，他凭什么又打我呀？我还要和朋友说说话呢，你们出去聊吧。朋友，这孩子不是自己回来的吗？爹，你们在这当门神呢？二郎，为何外头会有孟平章与你小妹的传言？爹，这事儿你问我做甚呢？你还和我装模作样？大哥都跟我说了，你与孟平章来往甚密，那孟家嫡子莫名受害，多半是你们害的。爹，您没再打听打听了吗？孟家嫡子还是我救的呢，我是闲的没事了，才会害他再帮他呀。小妹给孟家送了良药，得罪了孟平章，他现在连我都不搭理了。您来找我算账，是不是找错人了呀？孟家嫡子被拐的事儿，他确实是从头到尾都一清二楚的。最近呢，孟小公子活蹦乱跳的，将孟平章气坏了，他便想恶心恶心小妹罢了。若您真想让他娶小妹，恐怕他都瞧不上呢。而且吧，一点风吹草动而已，有什么好急的呢？孟侯爷已经打算将孟平章分出去了，用不了多久，孟平章就是以侯门弃子，他嚷嚷出的话，谁会信呢？孟侯爷何时说了要将人分出去？你们的消息着实落后。孟平章私藏东域郡主的肚兜，南元王找孟侯爷说理，两家见面之后呢，便商议要定亲了，婚事最快应该在春闱之后。萧正官跟萧文燕是两脸糊涂，东域郡主那臭名可是天下皆知啊，除非是孟侯爷疯了，才能容忍这种儿媳妇进门。东域郡主与第2任郡马已依旧不和，郡马年纪太大，不受郡主所喜。有一回吧，郡主在温泉山庄与人苟合，被孟平章瞧见，他偷了郡主的衣裳。萧正官是只恨没及时的捂住小儿子的耳朵。还用听说吗？我亲眼所见罢了。这萧正官听着听着，隐约感觉哪儿不对呢。你跟我来祠堂，是你使这小人之道，促进了那两家的婚事，是不是？有何不可？孟平章如果说能越过这孟家嫡子，取而代之，那他的确还是有点用处的。可他是要脑子没脑子，还那么冲动，这种人还妄图用妹妹的名声来侮辱他，就他也配？那孟平章即便再不是个东西，你也不该用这等卑劣的法子对付人家。人人皆知你与他曾是至交好友，可你一转头便将人算计得毫无翻身之地。从今往后，谁敢与你交心？有南元王施压，孟侯爷不得不捏着鼻子认下这门亲事。但他要是知道是你在背后使坏，能轻饶了你？萧文月却觉得很无辜。孟平章不仁义，我又为何要对他手软呢？不过既然父亲说我错了，那我便错了，儿子以后不敢了。萧文月依旧是那副样子，萧正官是完全没有感受到他的诚意，甚至他觉得儿子都没懂得话里的意思。你与孟平章亲近也有数年了，这关系说是亲兄弟都不为过。你这么做，心里便没有一点不适吗？儿子很是难过。萧文月这乖巧认错的样子，让萧正官是气不打一处来。你何时能与你大哥学一学？我让你多读书，是让你学会明辨是非，懂得君子之道，不是让你学着如何害人。萧正官气的拿着家法就往萧文月背上狠狠地抽了一下。萧文月吸了口凉气，疼得冷汗都下来了。父亲若是生气，那就打死我吧。是不是最近母亲和我都爱了大哥的路了，所以您想将我们全部处置了，以免影响大哥的锦绣前程？这还没有告终，便已经如此。等他入了仕途，岂不是要让我们的尸骨为他垫脚吗？萧正官闻言，老脸一抖，不可置信地看着这个儿子。你给我好好跪着反省。萧正官实在是无奈，爹，要是我娘在，肯定不会这么轻易饶了萧云卓的。谁家的姑娘没出嫁之前会跟外人传出不清不楚的名声啊？现在孟家公子都要娶郡主了，难不成萧云卓还要去给孟家做小的？你也给我跪着去！那是你的至亲，你就这么见不得他好？我为何会生出你这么没心没肺没脑子的东西？我看你的脑子是被你二哥吃了才这么蠢。这俩儿子就没一个好的吗？大小姐今儿带了什么朋友回来？大小姐是一个人进门的，不过霍大人倒是派了2个衙役护送小姐。霍大人，我那位六表弟，霍家人是出了名的冷淡不喜交际，没道理会突然和大小姐碰上的。你速去查查，看看怎么回事。今儿突然派人送我女儿回家，
这里头肯定是有什么事情。不知不觉的，又走到了萧云卓的院子门口，发现女儿的小丫鬟东池蹲在外头守着。为何不进去伺候大小姐？老爷，大小姐在念经呢，我们太吵了，就让我们在外头守着。这，萧正官张了张嘴，无话可说，让东池退下。萧正官没有发出任何的声音，走了进去。我知道你想要让吴三在牢里也不得安生，但那牢里的煞气太重了，你进去之后身上怨气只会更厉害，万一一不小心将吴三弄死了，毁的便是自己。我现在能对你好，可你若成了无法回头的怨鬼，那我就只能收了你，以免你控制不住自己，害无辜之人。你要相信我家那个表叔大人，我刚才观了他的面相，他呀神爽行秀，端正威严，必然是个好官，一定会查明真相的。你说他瞧着文弱，不像是会用刑的，这倒是。不过吴三身上阴气那么重，入了牢狱也会倒霉透顶。就算衙门的人不用刑，他也会被其他犯人欺负，有的苦头吃。萧云卓一边笑一边说，萧正官看了就感觉这后背发凉啊，几步退了出去，看着傻乎乎的东池。萧正官非常严肃地说，大小姐平时就一直如此，自言自语，喜欢独处。是啊，大小姐的确是有点怪怪的。这孩子流落在外时，定是受了大苦，所以才会这么神志不清啊。萧正官的心头一沉，而且他也听闻，一个人如果说压抑久了，也会有这种状况的。过了一会儿，管家派出去打探情况的人也回来了。回禀老爷，大小姐今天出门遛弯，险些被一恶徒砸了脑袋，幸亏周边百姓及时报官，这才将恶徒抓走，所以才被霍家大人遇上。萧正官面色大变，竟是遇了歹徒。是啊，听说对方追着大小姐，恨不得将大小姐当场砸死。若非大小姐跑得快，如今恐怕都……新管家也感觉此事非常的惊险。大小姐真是太倒霉了，那恶徒竟敢当街袭击官眷，简直该死！你去告诉霍大人，待此案了结，还望回我一声，我定要亲手斩了那不要命的狗东西。萧正官这心里的恶气都冒出来了，怪不得他女儿回来魂不守舍的，原来是受了这么大的惊吓呀。乔西，定经茶给大小姐送过去。对了，我听说夫人之前得了2个声波楼的席位，如今夫人不在，其中一个便交给卓儿吧。你再挑一个会些功夫的丫头跟在她身边，务必要保证大小姐的安全。管家连忙应下。大小姐，奴婢松翠奉将军之命来保护您的，从今日起，奴婢会寸步不离地守着您。他母亲从前是将军派来保护夫人的丫鬟，不过只干了2个月就被夫人给赶走了。大小姐，您尽管放心，我跟着我爹在山上打过大虫的，以后我和东池一起照顾您，保证不会有任何坏人再能靠近您半步。好足的气啊，真是初生牛犊不怕虎，一定要寸步不离。你胆子够大吧？萧云卓有些忧心，奴婢出来的时候便已经做好了为您献出生命的准备，也与我爹娘告别过了。松翠是干劲十足，将军说了，大小姐有病，说她胆子小，受不得惊吓的。如此可怜的大小姐，以后就是我的命。你怕鬼吗？见了鬼不会跑吧？就算是阎王来了，奴婢也不会抛下大小姐的。奴婢也是。东池就算了吧。大小姐，老爷说给您定了声波楼的位置，明日您就可以和表小姐一起过去。声波楼？他记得之前孟永思跟他约定过的。我与孟家小姐一起去，你告诉江源不用等我了。此时江源正在陪着老太太看戏，态度乖巧懂事，做事也恰到好处。老太太本来就是一个宽容的人，对她更是挑不出什么错处。周二提前与人约好了，也不是冷落你。阿元丫头，你莫要在意。表姐这么快便交到了朋友，我也真心替她高兴。我们都是要去声波楼的，到时候与表姐还有那孟姑娘坐在一起也是可以的。对了，此次声波楼中会有许多的琴师和民琴出现，元儿对琴略懂几分，也可以帮着表姐请一名师回来。你与卓儿性格不同，他玩他的，你若瞧见了好友，也尽管顾着自己便好，不用特地管他。元儿丫头，你是这家中的表小姐，身份与卓儿也不差什么，只管当成自己的家，无需讨好谁，也无需在意谁，你明白吗？江源怔了一下，但是立马就笑着点头。阿元明白。你与卓儿虽不是同胞姐妹，但住在萧家便都是家里的好孩子。我年纪大了，
有生之年也会尽力为你们这些小辈铺好路。感情上，我的确是重视卓儿多些，但能给你们的东西，我定会一视同仁。老太太深深地看着他，希望这个小丫头能懂。老太太疼我，我知道的，元儿一定不会让您失望的。老太太听着这话，理当轻松高兴才是啊。可是不知道为什么，总感觉江源未必能把他的话听到心里去。他们嘴里说的好听，我和萧云卓一样。怎么会一样呢？霍家出来的老太太，手里的好东西可不少，可如今不过也只是给了我一套头面而已。若真的拿我当亲孙女一样，那现在要做的事情当然是带着我去霍家走走，为我牵人脉才对吧？萧云卓头一回去那种地方，肯定会穿得花枝招展，且有高升布坊送来的衣裳，他怎么能比得过呀？二表哥和表弟又归祠堂了？是，听说又是一位大小姐。他的丫鬟是从江家带来的，对他非常的忠心。去小厨房端些点心来，去看看他们。萧云卓会得罪人多好呀，他得罪的越狠，大表哥还有表弟才会越觉得他好。这萧家有这个嫡小姐一日啊，那别人就不会在意他这个表小姐的。所以啊，无论如何，他都得让萧云卓明白，空缺了10几年，就再也没有资格跟他争了。祠堂里头，萧文月跟萧文燕仍然在跪着，二人的气色都有些不太好了。姑父这次为何这般生气？从前就算要跪，也让吃饭的，表姐就没有帮你们说说情？江源连忙把东西送到跟前儿，萧文燕这会儿都哭不出来了。现在啊，她好后悔啊，早知道就闭上嘴，不说那个萧云卓的坏话了。他爹简直想要他们的命，他才不会管我们死活呢。有爹做靠山，我以后肯定是斗不过他了。要不我去求求他，明儿他还要去声波楼听琴，我想他心情应该不错的。他还要去听琴，真是没良心！阿元姐，我不是说你，我知道你早就准备好了要去的。你跟他不一样，那个萧云卓懂什么呀？这可怎么好？也不能一直这么跪下去啊！我陪你们一起，我就不信姑父会连我一起罚。阿燕，我说过要好好照顾你的，自然要和你共进退。萧文燕心里感动，阿元姐，还是你对我最好了。娘不在家，我就只有你了。表妹，你应该知道我娘为什么被送出去吧？我怎么会知道呢？姑父也不会告诉我的。母亲犯下的大错事儿。萧文月根本就不需要多想，心里就已经猜出几分来了。好好跪着吧，这么贪吃，小心噎死你！这里是我萧家的祠堂，表妹终归是姓江，莫要随意进来。那我先走了，阿燕，我以后就在门口看看你吧。萧文燕更委屈了，心想这是为啥呀？爹这样，二哥也这样，都来欺负我。我饿了，就是想吃口点心而已嘛，难道真的要饿死我不成啊？江源快速离开，我必须要快速找到自己的目标，安顿好下半辈子才行。一早，萧家备好了2辆马车。没想到表姐也要去声波楼，一会儿你若是听不懂的话，只管点头微笑便好了。我认识的人多，也会提前和朋友们打声招呼。若有人笑话你，阿元定会替你做主。表小姐出门还去账上支银子了，多少？新管家心头一惊，今日声波楼还会售卖名琴或是琴谱。夫人没走的时候，便说好要给表小姐1000两的银票，待今日用。1000两啊，多了。大哥每个月的月钱也才50两，我此次出门更是分文未取。表小姐身为客人，怎有动用主家银钱的道理？请表小姐下车还钱。家里是有金山银山吗？出一趟门竟然要1000两之多。管家就只是犹豫了片刻，就立刻点点头，说这家里边谁的花费最多的话，自然是二少爷跟表小姐了。大少爷一直在外读书，老太太会补贴。管家立马让江源的车夫靠边站了。大小姐有令，还请表小姐莫要为难小的们。这是姑母之前应我的。你既然住在萧家，便也该为萧家的生计想一想。叶管家，这马车的规格是不是也有些过了？太繁华了些。我家如今又无爵位，这么招摇可不妥。将这些上头所装饰的所有多余的东西全部拆了。说完这些，他也是觉得心情挺舒畅的。新来的这个叶管家是一个极为听话的。你不能这么做，只有我愿不愿意，没有能不能。江源，我以为你该懂的，我已经提醒过你，前路是深渊，可你还非要一脚踏进去，这选择真是蠢极了。随后上了自己的马车就离开了。萧云卓走了，但是管家还在。江源被强行的请下了马车，身边丫鬟都面露慌张的看着他。江源的脸稍红了一些，更是没有选择的把银票交了出来。
稍后咬牙切齿的让丫鬟回到院子里去自己私库拿钱。姑母不在家，都听萧云卓的，我这个外人便只能任由萧云卓欺负。到了约定的时间，萧云卓跟孟永思在声波楼外见面了，一同走了进去。这次的位置可不好抢，这位迎琴师年纪还不到30，不仅生得绝美，而且琴气超高，颇有灵性。今天这里许多人都是冲着他来的。哦，对了，他手里还有一把古琴，说要低价卖给一位有天赋的后辈。是什么古琴啊？此琴名九霄，可有些年头了。据说前朝还没开国之前，各地天灾不断，尤其是西北之处大旱3年，一隐士不忍百姓受苦，皆皇榜求雨。他用此琴连奏7日，似将百姓所请上达九霄。7日之后，天降甘霖，竟真的起了旱灾之苦。只可惜这人不知去何处了。许多人说他求雨之后便吐血而死，也因此这把九霄琴变成了天下第一名琴。若真要卖，怕是都没几个人能买得起。迎琴师只要价1000银，只想找一个能与他情意相合之人。孟永思知道的还不少呢。萧云卓听着他话里的故事，觉得挺熟的。与永思坐在一起的，就是那个大名鼎鼎的萧家姑娘，萧判官了吧？嘘，小声一点，我这2日才听说，他脾气可坏了。你这么说他，小心被他记恨。又有什么稀罕事儿？萧家那边传出来的，说是他呀贪财，得了不少来路不正的东西，亲娘都管不得。哎，萧夫人咱们也见过吧？那性子极好，被气病了，休养去了。这位置都是提前定的，他怎么能来这里？哎呀，永思也不知道是被他灌了什么迷魂汤，他根本就不知道这人表面和善，实则蔫坏着呢。我刚刚进来的时候瞧见江源了。啊，江源？他怎么了？萧夫人最疼江源，虽然只是表姑娘，可这些年她吃的用的都不差吧？可你猜怎么着？快说啊！我刚才见她穿的单薄，衣裳首饰寒酸了许多，我顺口问了一句，她缩头不敢言语。萧家主母不在，以后江源的日子还不知道怎么过呢。她连亲表妹都不放过，旁人肯定更不放在眼里了。果真是底下爬上来的，不仅没见识，还没心胸。孟永思不会武，只能隐约听到别人在说话，但是说的是什么内容完全不知道。可是萧云卓就听得一清二楚了。此时丫鬟们都站在外侧听命，并不能靠近，要不然即便是松翠也可以听到这嚼舌根的声音。江源还换了一身衣裳呢，出门时那珠光宝气的穿戴竟然全都不见了，如今朴素至极，眼眶还是红的。萧姑娘怎么了？你是因为未嫁先得死，所以怨气才会这么重吗？你说谁啊？你啊，刚刚你不是还说我脾气差吗？我琢磨着也不好让你白说一顿，免得让人觉得你冤枉我。喜月儿，你说萧姑娘坏话了？我就只是说了句实话罢了嘛。你看江源都被他折磨成什么样子了，也就只有你傻，被他诓骗还带他来这种地方。还有啊，你听他刚才说的那是人话吗？我们都是女儿家的，他竟然说我未嫁先得死，我就是撕烂他的嘴都是他活该。萧姑娘说的肯定都是对的。齐月儿，看在咱俩关系不错的份上，我看你回家后还是让你娘查查吧，是不是你那个未婚夫有孩子了？孟永思非常相信萧云卓的。孟永思，你疯了吗你？你怎么能这么侮辱我呀？我早就听说你被这个萧判官给迷了心智，本来还以为是他们夸大了，现在一看，你简直就是中了邪啊你！不是啊，你信我，萧姑娘肯定没冤枉人。还有，咱们与江源又不熟，你凭什么为他说话？萧姑娘是我的恩人好朋友，你要是不想和我翻脸，以后绝对不可以欺负萧姑娘，要不然以后咱们就绝交吧。他们这架吵的颇为幼稚。我是真想不到你竟然是这种人，为了这个坏女人你要跟我绝交。齐月儿，不许你说萧姑娘是坏女人。她还不是啊，一张嘴就要毁我的名声跟婚事，这不是歹毒吗？还有江源，你看看江源啊，是不是被这个萧判官给欺负了？齐姑娘，谢谢你，不过我表姐真的没欺负我。哎呀，我知道你是被他吓到了，我刚才看到你的时候，你的眼睛都哭红了，
我的丫鬟跟你丫鬟聊天，她亲口说了，萧云卓不许你穿好看的衣裳，戴好看的首饰，生怕你越过他。你的丫鬟还说，你之所以来得这么急，就是因为他舍不得你花银子买琴，把你姑母给你准备的银钱都抢走了。不关表姐的事儿，都是我做的不好，我确实不该花家里的银钱，毕竟那把琴很贵，1000两罢了嘛，说能买的九霄，再贵也是值得的呀。你从前多受萧夫人宠爱啊，如今这个萧云卓一回来就把你给挤兑成这样，反正我是看不下去了。萧云卓抿抿嘴，哎呀，他是来听琴的，不是来听是非的。你觉得他被我欺负很可怜？难道不是吗？你说的对，我容不得人，所以今儿起江源就莫要回萧家了。七姑娘，你有容人之量，你带他走吧。齐玉儿呆住了，有这么吵架的吗？湘云她又不是小猫小狗的，她是你的表妹啊，你本来就应该客客气气的待她。她只是我表妹而已，又不是我家祖宗，我为何要对她尊敬客气？你不是叫我萧判官吗？想必其他人也是这么看我的。既如此，我似乎也没必要为了所谓的人善名声来忍耐一个外人了。我还是头一回仗势欺人，感觉还不错。你怎么这么心狠呢你啊？湘云可是照顾了你母亲10年，你就这么把人赶出去，你还有良心吗你？我没有。你无耻。表姐，你今儿换了这么一身衣裳，是因为你的东西都被我抢走了对吧？那既然如此，你是不是不需要回家收拾行囊了？没有，表姐，我真的没有说那些话，是我自己想多了，我害怕自己穿得好看抢了你的风头，所以才特地换了衣裳。都是我自己想多了，表姐，对不起，我不是故意的。湘云心里急死了，压根儿就没想到萧云卓会如此胡来。哦，原来是你胡乱猜测的呀？怎么你的丫鬟还和齐家姑娘的丫鬟说了那么多呢？是那丫头总乱想，以为我被你欺负了，其实我真的没有。齐玉儿有些懵懵的，这丫鬟真是胆大包天，竟然会告诉别人我抢你的物件，该死哦！不过若想断绝此等谣言，最好的法子便是你我以后不要再见。为了我们两家的情谊，表妹也不适合继续住下了，你说是吧？表姐说的是，明日回去之后，我便搬离萧家，只是心中为挂念姑母，待姑母养好病回家，我再去探望，到时候望表姐谅解才是。今日若能得到这银琴师的琴的话，或者说被银琴师教导，那死事也不是太大。好了，就是那丫鬟胡乱挑事儿，家园自己都承认是误会了，你还气什么？齐玉儿，萧姑娘不是你想的那种人，她心地很好的。此时江源默不作声，今日之辱，有朝一日他一定会让萧云卓给还回来的。这位迎琴师18岁之前应当是命数极苦。迎琴师的确是个可怜人，其父曾为安州知府，还曾写过不少著作，且迎大人认为女子与男子一样，不该受礼教欺压，故还在当地设立过女子学堂，甚至对当地溺杀女婴的人家颇为痛恨，几次上表先皇，希望能更改律法。只可惜迎大人性格太过刚硬，得罪了一贪官，后被诬陷谋反，没了性命。唉，后来虽有人为他翻了案，但终归也是晚了。那迎大人死后，其夫人追随而去，留下了当时还年幼的迎琴师。迎琴师每首曲子后半部分听上去都格外不同，甚至能让百鸟齐舞，画面绝美。只可惜啊，现在天气还冷着，这画面是瞧不见了。迎琴师一曲终了，众人久久都缓不过神来。今日承谢诸位前来，系感激不尽。我刚刚所抚之情，便是九霄，乃是我机缘巧合所得。我曾答应过仙师，要为九霄寻一懂得它的主人，所以若有意者，可入楼中一试情谊。萧元并没有第一个上去，世人买东西那是千挑万选的，更何况是选徒弟。你家表妹琴技还是不错的，之前公主寿辰叫了许多小姑娘去玩，她就在其中，连公主都夸她弹得好。她若得九霄，只怕尾巴都要翘到九霄上去了。她若能做到，我会敬她几分。我自认我的琴技配不上九霄这样的古琴，所以今日一来，只为了听一听迎琴师的曲。
我乃是宁邑国公府的二小姐，若迎秦师愿意，以后可以来国公府坐坐。我母亲也是最喜欢您这样有才学的女子，早就有与您相交之心，还望迎秦师多多赏脸才是。多谢姑娘高看，姑娘是个爽快人，琴音也欢快高扬，迎婿自愧不如。若以后有机会，定不负姑娘所请。紧接着又有好几位姑娘接连前去，很快江源就站起来了。姑娘请。江源坐下，指尖落入琴间，立即开始弹奏起来。只是随着琴音起，情绪刚才露出来的欣赏也是慢慢的归于平静。太急切了。江源一曲终了，晚辈听说过迎秦师您的一生境遇，自觉与您略有几分相似。每次有些困苦疑惑之时，想到迎秦师您骄傲不屈的精神，便生出几分向往和鼓励。所以于我而言，迎秦师早已如同我的老师一般。有事业心是好的，不过我这表妹的话着实有点白眼狼了呀。你与我的遭遇有些相似。迎秦师早年间不是也曾寄人篱下吗？不瞒您说，我这些年也一直都是跟着姑母生活的。虽然姑母待我很好，只是也只能依靠姑母一人而已，那并不是我真正的家，多少也会有些为难之处。他嘴上这么说，可却让人觉得他在萧家受了天大的苦楚。哼，真是过分，这简直就是端起碗吃饭，放下碗骂娘。他也不想想从前萧夫人是怎么对他的，不知情的还以为她是萧家亲生女儿呢，怎么如今却好似受了天大委屈，这也太装模作样了。他已经决定要从萧家搬出去了，如今自然不需要顾及这些。说完，他站起来，冲着声波楼就走去了。孟永思惊了惊，连忙跟上。身后的齐月儿一看孟永思起来了，连忙也追上来。这个萧判官果然是眼睛里容不得沙子。江源不就说了几句实话吗？他想干嘛呀？莫非还想上去打人不成？别拦着我，我要与萧姑娘共进退的。不如你再试试别的曲子，刚刚弹的这首不大适合你，你试试秋长月吧。曲子虽慢，但会让人的心境更加开阔。我刚刚在楼下隐约听你说到自己寄人篱下的经历，还说与迎秦师相似，便忍耐不住想来看看你这脸皮又长厚了几分。表姐，下面还有不少人在等着，要打要罚，回去之后我都认着，且我也已经答应你从萧家搬出去了，还望表姐莫要再咄咄逼人。表姐你欺人太甚！迎秦师瞧见这一幕也是吓了一跳。这位姑娘被我家老祖宗打你没委屈吧？你今日带来的这把琴应该是我母亲为你挑选的，我不曾有的，你有，那是你命好，只是你不该糟蹋。萧家若真亏待了你，你压根儿没有资格来此处大放厥词，这一点你应该很清楚，也莫要把别人都当成了傻子。迎秦师，我不愿给你招惹麻烦，表姐做的一切我只当是不存在便好了。我已弹了2曲，还望秦师指点一二。向元退后了一步，将那卑微又倔强的样子演到了极致。迎秦师眉头轻蹙，不如我也来弹一曲吧。今日见了迎秦师，很是面善，或许你我有些缘分也说不定呢。还请姑娘用这把九箫试试，可以吗？此话一出，江源不可思议地冲着迎秦师看了过去。旁人用的琴即便不是自己带的，那也是声波楼准备的，为什么迎旭会让萧云卓试试九箫呢？萧云卓坐了下来，看着迎旭那虚弱的身体，慢慢地弹起了清新曲。这个曲子看起来很简单，然而琴声一出，就有一种震撼人心的力量，那是符咒的力量，配合着萧云卓这些年的修行跟功德，能渡鬼也能渡人。这曲子明明是没有迎秦师弹的那般悠扬，却也是有着一样的效果，就像是能把人从迷雾当中给领出来一样，豁然开朗，心情都变得更好了一点。啊，原来你还会弹琴啊！齐月儿都看呆了，没有那奇妙的技法，但听上去很舒服，是怎么回事啊？邢旭此时也是难掩激动，他今日卖琴可不是为了找门主，他的身子骨差，自觉活不了几年了，就想找一个心境好的能弹弹隐门琴曲的后人，把自己的本事给传下去而已。没想到竟然遇上门主了。有幸见过萧姑娘，
原本这把九霄是要卖出的，但此东西本就是该姑娘所有，迎旭本不该逾越做主。今日能将此物送还姑娘，迎旭将来也有颜见仙师了。迎琴师，您这是什么意思？九霄要给表姐吗？可笑，实在是太可笑。香姑娘琴器确实不错，只是与九霄意境不符。迎琴师说我不配九霄，江源并无意见，只是表姐刚才的琴曲听上去并没有什么特别的，她为何就能配呢？表姐若是凭真本事得到九霄，我定会为她高兴的。只是今日来了这么多人，琴技比表姐好的人多的是，为何偏偏选中了表姐？实在让人费解。我只是想要一个公平罢了。迎旭有些诧异地看着江源。既然你这么说了，那即便我再如何评价萧姑娘的琴音，你也不可能会服气的。还是让旁人说一说吧。我观这位姑娘与萧姑娘之间应该不算亲近，或能得去公道话。迎旭说着，目光看向那边的齐玉儿。初听这个琴曲，我觉得有些吃惊，后来我也不知道是从哪一刻开始的，心情就平静了很多，那些繁杂的想法也没了，整个身心好像都沉浸在了曲中。当曲停了之后，恍然之间大梦初醒。这个曲子很特别，九霄琴音色本来就带了几分悲天悯人的松沉还有旷远，说是用此琴弹奏寻常之曲，不得其味。而萧云卓刚才所奏的曲调跟九霄琴的琴艺的确更为相配的。齐姑娘所言甚是，今日所听到的琴艺各有不同，而九霄琴却好似是为了萧姑娘的琴曲所生。迎琴师的决定，我等也觉得并没有什么不妥。说话的是其他琴师，众人也都点头附和。是晚辈一时难过，这才失了分寸，还望迎琴师莫怪。表姐回家之后，我从未听过她练过琴，这才错愕过了头，反倒成了笑话。恭喜表姐得到九霄琴。待这2日事了，不知迎琴师有何打算？迎旭孤身飘零，此次前来京城也只是秉承师命，交代九霄而已，往后还无打算。那就暂住我家可好？我的院子里还有空房间，祖母和父亲应该不会拒绝的吧？乐意至极。迎旭会神隐门的曲子，拜的又是神隐门人，刚才那态度显然也自认为是门下弟子。既如此，他就有责任要安排好弟子的衣食住行。迎旭答应的太过于痛快了，让人诧异。殊不知迎旭对萧云卓这个新门主好奇极了。萧云卓着实是欺人太甚，一出现便要抢走我所有的东西，凭什么？迎琴师，不知晚辈可否拜您为师？晚辈定会好好学的，定不会和表姐相争，只求能精进自己的琴艺，有朝一日能如迎琴师一般。江月还是不想放弃。香姑娘，并非我不愿教你，而是你我所追求的琴艺并不相同，你若与我学，反倒会耽误自己。若是姑娘不介意，我可以为姑娘另外介绍一琴师。刚才那2曲听完，他本来是要拒绝江源的，不是同道中人他教不来，而如今认了门主之后，他就更要拒绝了。倘若萧云卓是一个恶毒小人，那他压根儿就成不了渡人渡鬼的门主。所以既然门主是好的，那错的必然就是那个江姑娘了。他还没有向着万人的道理。表姐，我刚才对你也有些误会，还以为你什么都不懂，没想到你这么厉害。今日与表姐吵架是我不对，我也知道刚才我一怒之下说要离开萧家，也让你伤心了，你能不能原谅我一次？而迎琴师以后要住进萧家，如果自己不搬走的话，或许也可以时常见到对方。不能。表姐，我听说你为了帮孟家姑娘，还卖了手里的救命药丸，你对外人都这么好，就不能对我高抬贵手吗？我知道我从前跟在姑母身边是抢了你的母亲，可我也不是故意的，是姑母非要领我回萧家的。如果表姐肯帮我，等姑母回来了，我一定会帮表姐，让姑母不再误会你，求你了，好吗？孟永思正拉着齐玉儿说着话，萧云卓身旁也无旁人，所以江源才会这般低三下四的开口。我对别人好，那是因为他们值得，但你不配。
你今日求我，不过是因为我有你想要的东西，所以莫要将自己装得这般可怜。我还没有傻到分辨不出的地步。表姐，当真要如此绝情吗？我知道你是被姑母亲手丢了的，姑母现在压根就没病，压根就不是去休养身体去了。表姐，若这事传出去，你纵然会得个无辜名声，可大表哥呢？他要科考了，有这样狠毒的母亲，别人怎么看他？江源话锋一改，那你呢？你虽姓江，却是他一手教养。表姐，你可真是心狠！既然你一点亲情都不念，那往后别怪我对表姐你无情了。今日天色晚了，我希望明日我回家的时候，你已经从家中搬走。这些年我母亲给了你不少东西，但什么该拿，什么不该拿，你心里要清楚。之后我会让管家清点物件，可莫要让我去江家亲自要账去。萧云卓也是毫不客气地回他，母亲给江源准备的衣服首饰不少，这些东西已经分不清哪些才是江源的私人物品了。不过院中那些贵重的摆设，江源不能动。江源狠狠瞪着萧云卓，眼里皆是怨毒。真人气哼哼地离开。秋哥哥他说我脸圆，像熟透的果子，我们说好了都选16灯，所以你不许跟我抢啊！还有一会儿见了我秋哥哥不许胡说八道呀，说你再说那些话的话，我就翻脸不认人了。16子多的确适合你，还没成婚便结了果子，甚至被蒙在鼓里的女子也没几个。萧姑娘也是为了你好，若是你不信，回头亲自问问你的秋哥哥就是了。若万一他真的招了，你也能提前应对，不是吗？说是秋哥哥没有的话，我要让萧云卓下跪道歉。行啊，若是我说的对，记得付钱。给就给。说是我秋哥哥真像你说的那样的话，我就不嫁了。便是把这嫁妆全部送你，我也舍得。萧姑娘，你选哪个灯笼？这灯笼只有南滨那边能有一个相同的，若是有缘遇上，也可以相看一二啊。当然啦，若是瞧不上也没关系，到时候将灯笼随便挂在一处就行了。萧云卓看了看周边这各式各样的灯笼，他的目光落在了一盏兔子拜月灯上。灯笼做得非常的精致，下垂的红穗轻轻摇曳，旁边站着一个看上去15、16岁的女鬼。这姑娘脚上被铁链绑着，那双雪白的手轻轻地摸着那红穗，盯着灯笼发呆。萧云卓走了过去，将那兔子拜月灯拿了下来。见他选了这灯，齐玉儿怔了一下，孟永思的脸色也是一变。萧姑娘，还是换一个吧。若你喜欢兔子，这个握着的小兔也不错。有什么说法吗？今日瞧见的那位宁义国公府2小姐，她是嫡出，但本是次女，上头还有个长姐。此处风景宜人，经常有热闹看。那年风调雨顺，连花儿都开得格外旺盛，山庄附近几乎全是花海。6月初时举办了一场赏花会，当然晚上也有这么多灯笼。那位宁义国公府的大小姐也来了，选的便是你手里这样的灯笼。然后呢？当时山庄外还有村镇街道，也算繁华。到了夜晚，甚至还能拎着灯笼去外头逛一逛。按理说，这么多关键千金在此，官府也派了人把守，不该出什么事儿才对。可谁知那位大小姐偏偏就不见了。后来官府将这附近都搜查遍了，什么都没查出来。深更半夜丢了人，这人多半是没了。宁义公为此愁得头发都白了。郡主娘娘险些一病不起，此事至今已经没人提起了。但自那以后，到了晚上，山庄大门一关，便不许进出了。那位国公府的大小姐生得像兔子一样雪白灵动，性格也好，天真浪漫的。萧云卓的目光往着女鬼身上扫了一眼，这个鬼像是沉浸在自己的世界里一样，眼里就只有兔子灯，好似听不到孟永思的话。不过从他这着装跟气质来看，应该是孟永思所说的那个国公府大小姐了。我便选这盏灯吧。那位大小姐叫什么名字？姓罗，名飞渊。若是还在的话，如今应该也有20多岁了吧。飞呀飞呀海呀，嘿嘿，飞呀飞呀，飞到天上去。他刚来这儿不知内情，但旁边的孟姑娘还有齐姑娘应该也知道呀，便是提醒过他才对的。若是无知倒也罢了，可就怕是有心的。今年岑公子来了，这萧姑娘得了9霄还不够，莫非还想要一桩好姻缘？旁边罗家2小姐看着这灯，眼里闪过了愤怒。岑公子是她姐姐生前的未婚夫，大姐姐3岁，19岁的探花郎。后来姐姐消失，就连丧事都办了，旁人都走出来了，唯独他这姐夫没有。不仅多年未雪，而且自那之后也无心仕途。
后来还在姐姐的衣冠冢附近盖了一间草舍，日日守在那里，很少见人了。萧姑娘，该你的东西没人与你抢，但有些物件你最好不要碰。据我所知，但凡挂在那里没人动的灯笼，都可以选择吧？你装什么傻？谁不知道你选择这灯笼的用意？罗姑娘，你误会了，萧姑娘并不知道岑公子的事情。刚刚挑选此灯，只是欣赏这灯笼做得好罢了。你家长姐的事，她也只知道一点点，更不清楚岑公子的事儿。当真如此？若你不知情，那此事是我的不是。只是萧姑娘，此物对于我来说意义特别，若是寻常时候也就罢了。今日姐夫也在，我不希望有人别有用心的利用我姐姐。所以，可否将此物交给我收起来？不好，我对岑公子无意，只是此物现在对我来说也有用处。若是罗二姑娘不介意的话，不如一起。你要用此物似救人，我也要这东西来找一个人的下落，并不矛盾。哼，你拿了我姐姐的灯也就罢了，还想连我一起利用吗？好让姐夫瞧见我与你相处甚欢，认为你与我罗家也有缘分。萧姑娘，你莫要将我当成傻子了。罗二姑娘，你性格过于刚硬，迟早有一天会因此吃个大亏。我对你姐姐消失的案件感兴趣，所以欲用此灯寻出你姐姐的尸骨。你与死者既是一家人，我邀你同行也是理所应当。话音一落，周边就静起来了。萧云卓竟说要找我姐姐，简直太荒唐了！你与我姐姐非亲非故，你认为我会相信你的鬼话吗？我说实话，你不愿意相信，莫非只有勾引岑公子这个说法才能让你觉得舒服？你若不愿意一起便罢了，但不要碍事。别，罗二姑娘，她可以的。萧姑娘说她去找尸骨，就真的能找到。齐玉儿有些后悔，没及时拉住孟永思了。萧云卓瞧着孟永思为他说话，也是觉得挺不好意思的。你如此在意这灯，想必是因为那个岑公子还没有成婚。即便你不信我，也该信任你的姐夫才是。既然他对你的姐姐情深意重，那你觉得他有可能会因为一盏灯便移情吗？若我真找到了你姐姐的下落，对你来说是一件好事。若我寻不到，丢的也是我自己的脸面。从始至终，罗二姑娘你不损失什么，所以你气什么呢？你维护亲姐我可以理解，但莫要被情绪糊了心智。我想知道为什么不希望任何人借着我姐姐的凄惨事迹来逞能，吸引旁人的注意。罗二姑娘，萧姑娘就是好心，我家弟弟之前中邪，多亏了她帮忙招魂，这才痊愈。只是此事不好张扬，才说是吃了她给的药丸。我亲眼瞧见过他算命看相的本事，你就信了吧，可千万别置气啊！中邪，看相算命。孟永思的意思是，萧云卓是个神棍，所以遇到这种稀奇古怪的事情，才想着插一手。罗二姑娘，不与他废话了，不如直接叫人来，将他赶出去算了。萧姑娘，我要和你一起，今夜不论你做什么，不可以瞒着我。当然，若你是真心找我姐姐的，我也会尽力配合你。这地方我比你熟，随你。你现在要去哪儿？罗二小姐，令姐是哪一日失踪的？你可还记得清楚？自然记得，16年前的6月初4，那日我也跟着一起来了。可我皮，非闹着说要去看天灯。姐姐不爱放天灯，外头的花儿好看，而且还有许多流萤。她说若是遇上了，便捉一只带给我。可我等了许久，都不见她回来。他身边跟着2个丫鬟，找到的时候已经死了，唯独我姐姐下落不明。萧云卓集中精神，当即从怀里面掏出铜钱起了卦，然后又仔细的测算起来。萧云卓这认真的样子，倒不像是在开玩笑，或者是在胡闹。若他真懂这些，那我姐姐是不是就真有希望找到了？之前官府只查出了山庄外头吗？当时外头村镇人家很多，贩夫走卒更是不少，自然是以山庄外头为主。而这山庄内部，这山庄是官府的，里头的人员都登记在册，故而也只是简单盘查了一下。而且我姐姐当时是在外头失踪的，没人看见她回山庄。莫非你的意思是，我姐姐尸骨在这山庄之内？依我测算，官鬼木鱼2爻，此地确有藏尸。刚刚我又以罗大姑娘失踪的10日起卦，发现其身爻世爻遭刑害冲克身，实属灾难难脱之象。凶卦在坤，对应西南方向，命爻冲金刃，大杀劫杀日月见者。罗姑娘的身份，调动着山庄护卫不难吧？当然。萧姑娘，你等等。他立刻让丫鬟去附近叫人。
他们现在已经在前院了，那位岑公子就在不远处。这罗飞跃开口，没过一会儿，这岑战就来了，命犯孤臣，一身无奇之相。岑公子一出现，目光就看向了萧云卓手里的灯笼。哦，发生了何事？姐夫，我想借山庄护卫一用，但又不好出面，只好劳烦您了。萧姑娘要去何处？我们跟着你。萧云卓抬脚就迈了出去，冲着西南位置而去。那地儿乃是山庄匠人院。在这里，萧姑娘，你当真觉得自己算的没错吗？若等会儿事情被人说出来了，即便我原谅你，那我姐夫也不会放过你的。这儿住的是山庄的灯匠，庄子里头所有的灯笼都是他和他老娘一起做的。这个灯匠生得丑陋，只怕贵人们瞧着会害怕。范赖子，你扶起来了，这外头的贵人们等着见你呢。我就说，只要你老老实实做灯，有你的好处呢。你等会儿老实些，莫要抬头，免得吓着人。若给你银子，你就老老实实收着。对了，你这院子里还有没有稀罕些的灯笼啊？记得拿给贵人们瞧瞧。范母手里这竹丝不小心就划到了手指，有些慌张。一出门就瞧见这么多人。你曾入过军营？是。小时候啊，家里日子不好过，便去从军了，还以为要死了呢，没想到活了下来，还攒了点赏钱，靠着银子学了做灯笼的手艺。灰姑娘的话，这个范赖子本事还是很不错的，就是运道差了点。当年从军的时候被毒虫咬了，起了一身的疹子，这脸都烂得不成样子，也是惨呐。萧云卓的目光往他身后的院子看了一眼，院子里很乱。抬起头来，范赖子根本就没犹豫，立刻抬起脑袋。当他抬头那一瞬间，罗二姑娘等人都下意识地往后退了一步。你从过军，那想必官府派出来寻人的将领里头有你熟识的吧？说，是不是你藏匿了我姐姐？岑公子也是立即明白过来了。小人不知道啊，小人什么都没做呀。贵人是什么意思？小人真的听不懂啊。你胆子真的很大，杀了人，过了这么些年，却自信的连尸体都不知道挪动一下，当真觉得世上不会有任何人发现你做的事情？来人，进去搜。萧云卓则走了进去，四处看了看。萧姑娘，将这老妇挪走，搜她坐下位置。大人呐，大人呐，我儿子犯了什么事儿啊？我们是冤枉的，这些年我们辛辛苦苦的做的，什么坏事都没干，你们为什么要拆我们的家呀？这院子虽不是你们母子所有，但你们住在这里，应该也有不少年，挖出一口地窖来，这不是难事。何况你们日日做灯笼，每日要清理的杂物也有不少，日常进出时也不会遭人盘查，完全有神不知鬼不觉运人进来的能力。扯开座位下的垫子，是一块封上的石板，下面的确有一地窖。岑战浑身发冷，看着这可恨的母子二人，实在是不敢想象。倘若飞云病在此处，那他生前经历了何等绝望！我要下去。姐夫，我也要去。你姐姐爱美，若被你瞧见她狼狈的样子，她会难受的。地下是什么样子还不知道，飞跃年纪还小，若真瞧见了那一幕，只怕受不住了。罗家已经没了一个女儿，不能再吓坏一个了。范赖子怨恨的眼神冲着萧云卓看去，他也没有想到，时间过了这么久了，竟然会在突然之间毫无预兆的被发现了。贵人的脚就是软呐，身子也软。你们出生起便高高在上，俯视众生的，不将我们这些蝼蚁放在眼里，可那又怎样呢？还不是你伺候我？要怪呀，就怪他太乖了，太好了。他不嫌弃我丑，不就是想嫁给我吗？我知道世道是不会容忍的，所以我将它藏起来。怎么了？究竟是谁指使你的？你若老实交代，我便让你们母子死得痛快些，否则你与你母亲便等着被凌迟吧。贵人想知道，我会如实告诉你的。没有人指使我，是我自己瞧上他了。我在这庄子里守着这方小院，没日没夜的做灯，10几年了。你们这些贵人呐，
来了走，走了来，年年如此。他做灯的手艺好，花样也多，因为长得丑不宜见人，所以就守在这儿，无人打扰，但也是无比的寂寞。他年轻那会儿，这张脸也是生得很俊俏，若不是运道不好被毒城咬了，他不仅能娶一个美丽的妻子，更不会从军营里离开。6月初4那一日，花开得好，流萤也多。罗姑娘带着2个丫鬟出了山庄，她让她老娘就守在一处。罗姑娘记得她，所以对她并不设防，收了她老娘给的花篮，还天真的按照她娘指的路想去看一看昙花。天黑下来了，他们闻着花篮里是药粉儿，走到她算计好的位置，正好就晕在那儿了。丫鬟见过她老娘，也不能留，她直接就把人给砸死扔在那儿了。而罗姑娘被她塞在她的板车里头，上面有做灯笼用的东西遮盖着，没有人会注意的。旧人相见，就只有讨好谄媚。她买酒买肉的，将人请到院子里来做客。那个桃林在这院子里吃吃喝喝的时候，必然是有动静，而被关在下面的姐姐有没有听到？是不是无数次感觉到了希望，却又一次次破灭？但凡能人警觉一些，查询到一丁点不合常理之处，我姐姐应该就不至于会死吧。后来呀，那些人不找了，听说是国公府办了丧事儿，山庄关了半年，一藏。哎呀，这半年呢，我日子过得似神仙呢。罗飞跃攥着拳，实在是没忍住，啪的一声，狠狠地抽了他一巴掌。你呀，不如你姐姐温柔可人。你杀了我姐姐，我一定让你死无全尸。我没杀她，我怎么舍得杀她呢？更何况她还怀了我的孩子。那些日子，我整日都在想，要怎么神不知鬼不觉地带她走。我们去一个没人认识的地方养育子女。有她这么好的母亲，我的孩子一定很有出息。范赖子眼里闪着光亮。哎呀，可惜了，他没福气。许是太久没见人了，他开始生病，烧得厉害哟。我又不能给他找大夫，他烧的人都不认识了，后来就病死了呗，一尸两命啊！哎，我的命着实是苦哎，老天爷总见不得我好。罗飞跃浑身颤栗冰冷。姐姐那么好的一个人，若是能活着等到今日，那该有多好。此时岑站出来了，原本披在身上的大氅解了下来，包裹着尸骨，小心翼翼地抱在怀里。着火了，着火了！而岑战看着那燃尽的灯火，眼里没有光，就像是被抽走了魂儿一样。多谢萧姑娘找到我妻，大恩大德，无以为报，来生当牛做马。不必了，岑公子还是不要轻易许诺为好。罗大姑娘受了这么多苦，若有来世，也必顺遂一生，得你相伴才是。姑娘说的是。岑战口中苦涩，说真的能如此的话，那他也想贪一贪来世，那个时候一定会保护好他。罗飞渊出来那一刻，看到范赖子被抓，也同样是没有什么反应，可能是因为失忆的缘故吧，他并没有怨气，对谁都是一样的，但是因为死得惨，根本就没有办法放弃隐藏的执念离开。可是若是让他恢复记忆的话，萧云卓不想，这般干净的人，脑海当中不应该存留如此恶心的范赖子的。罗大姑娘受尽磨难而死，死前应该有不少遗憾，故而难入轮回，可总做孤魂野鬼一直漂泊，只怕来生做人都难。所以待岑公子将尸骨下葬时，可否告知我一声，我好为他超度一番，送他一程。罗飞跃忘了一切，说是徒留人间的话，再过几年没准就消散了。好，你是他的恩人，有你送他走，他一定会很安心的。岑公子可有罗大姑娘生前物件？这是他生前赠我的。萧云卓接了过来，掏出了一个符纸放了进去，嘴里念念有词着。过了一会儿，又把物件还回。这东西劳烦岑公子贴身带着。罗飞渊此时很乖巧地跟在岑战的身边，看上去有些呆。好，我们走吧。等等，萧姑娘，
刚才都是我不对，我向你道歉，希望你大人不计小人过，莫要责怪。我罗飞月不是那等不识好歹的人，你找到我姐姐，就是我们全家的大恩人。从今以后，谁与你作对，便是与我们国公府作对。算卦是要钱的，今天还用了些符纸。岑公子既然是你的姐夫，可否劳烦你一起付了？就给200两吧，送到我家便可以。哦，对了，之后我可能还要去府上超度你姐姐，那笔银钱要另算。罗飞月怔了一下，这么大人情，他竟开口只要钱？好，我明日回去之后，便立即派人将银钱送到府上去。记住我说的话，行事莫要冲动，更莫要逞口舌是非，否则易遭灾殃。不过若解决不了的麻烦事儿，备足银钱的话，可以来找我。萧云卓这话是什么意思？我要倒霉了？总感觉心里有点不踏实呢。萧云卓跟孟永思一起离开，旁边的齐玉儿愣了片刻。思思，秋哥哥真的是做了对不起我的事情吗？那我该怎么办啊？我也知道你对你的秋哥哥情深意重，但萧姑娘说他不行，那他肯定就有问题。长痛不如短痛啊。此事也不是不能解。怎么解啊？萧云卓，不，萧家姐姐，你快说说。你与你那青梅竹马感情应该不错，若不愿断此姻缘，可以捏着鼻子忍着。我看你面相还算不错，也能稀里糊涂过一生。我宁愿嫁给一陌生人，小心那惊人的日子，也不想再看见他了。我也不是那等的善妒之人，倘若婚后他想纳妾，我也不会阻拦的，就会替他安排好。可如今我们还没有成婚，他便有了孩子，那我算什么呀？以我的家世，嫁个什么样的人不能和顺一生？我为什么要委屈自己去受这么大的委屈啊？你这么想便好了，邱家本也不是什么多好的人家，你本就是下嫁了，若再受委屈，简直说不过去了。齐玉儿都懂，就是心里难受。他们回了前院，回去之后我会让父母做主退婚啊！你生气了？可是因为我刚才没找到你吗？我处处都寻了，还问了好些人呢。你不要跟我装模作样了，你明明有个孩子，为何不说呀？此等偏婚之举，说我家告上官府的话，必定能够让你身败名裂的。从现在开始，你离我远一些啊！我便是一辈子不嫁人，我也绝对不会再嫁给你的。你都知道了，玉儿，我不是诚心骗你的，她是我奶嬷嬷的女儿，从小对我就十分痴情，知道我快要成婚，便寻死觅活的。我实在是瞧她可怜，这才收了房的。虽然不小心生了孩子可还没抬为妾室呢，正准备等你进门之后再处置她的。萧云卓可真觉得自己开眼了呀？为什么这个邱公子还觉得自己挺委屈的？你住口啊你！真是丢死人了！齐玉儿着实是待不下去了，捂着脸转头就跑。孟永思有些忧心的看了过去，你去看看他吧，气得这么厉害，是需要有人在旁边疏导一番。今日这里人多，我想四处走一走。好，那你也不要，太晚了。齐玉儿跟孟永思一走，这邱家公子就慌了，抬脚就追过去。然而没走多久，就被护卫给拦住了。女院那边是不许男宾进入的，所以他压根儿就不能靠近。你为何要毁人姻缘？我与玉儿两情相悦，若不是你从中作梗，他绝不会这样待我。萧姑娘，你自己没人要，就见不得别人好吗？不许欺负我家小姐。我欺负她？你家这小姐长得好看，心肠却歹毒至极。这么些年，玉儿从来没对我说过重话，今儿要不是她，玉儿会那么生气吗？你们萧家的儿女不好说清，竟还有脸管别人的事情。哼！今日我若是不教训教训她，小姐去吧，下手重些。是。咦，松翠眼睛都亮了。邱公子吃痛挣扎，松翠却还不放过。然而松翠毕竟是练过的，3两下就打得对方只能是抱头哭叫。不用去了。罗飞月连忙把自己丫鬟叫了回来，松了一口气。过了一会儿，就看着邱公子是鼻血横流，躺在地上都不怎么动了。不巧了，我心里憋着气，正好你遇上了，下回有点眼力劲儿。我萧家即便再落魄，也不容人随意欺辱。不过我今日打你，是我做的太过了，所以不能劳你白受一场痛楚。这里是1两银子，我想买点伤药也够用了。萧云卓挺心疼银子的，我家小姐赏你的，你收着。不过这男人真可笑，在齐玉儿面前低三下四，却来我眼前指手画脚，大肆辱骂，显然就是欺软怕硬。我这流落在外的名头，显得就这么软弱可怜，让他们所有人都以为我就该欺弱胆小，乖巧卑微。不过他怕死啊，当年被困在那棺材里，死死扣着那点缝往外爬那感觉，他至今都忘不了。宋翠，我爹和我的兄弟们太懒了是吧？若我督促他们上进，是否是多管闲事？大小姐，那可是您的血脉至亲，亲人之间本就是相互支撑、相互依靠的，这才是家啊！不瞒您说，我也觉得将军有些懒了，
我听我娘说，将军武功特别好，小时候还曾跟着太老国公学过真本事的。可这么多年没经受磨练，只做个杂将军，着实是浪费太老国公的一腔心血。可我娘也是我的血脉之亲，就无依无靠之说。萧云卓不太能够想得通，师父没有教过他这方面的事儿啊。母亲厌恶他，不喜欢靠近他，所以他觉得爹跟大哥他们即便是不讨厌他，但是应该也不喜欢跟他过于亲近吧。我昨日回去之后才听说，门主你也才回萧家不久，那我去府上做客可方便？若有不便，我在萧家附近寻一宅院暂住也是可以的。回家之后我会问一问父亲，若父亲不允许，我再另外安排。你放心，我有钱，能养你的。神野门收徒是有命格限制的，能入门的都是有缘，而且命格不太好的。这些年我也略攒了些银钱，我本想待我死后捐给官府做善事的，但那也是因为之前我没有亲人的缘故。如今既见了门主，那这些东西也该赠与门主。你原本的安排就很好，我们这等命格的人就要多做善事。不过你应该还有几年寿数，也不必如此着急。既然还活着，就要努力求生，也要自己留下一部分银钱，待以后请大夫用。我就攒了许多，想要富贵，便要开源节流，多接些活计。咱们门派已经落魄成这样了，是快一些也没关系。接活？情绪有些迷糊。我一早就听说罗大小姐被找到了，这么久远的案子，是门主您做的吧？那是个可怜鬼。我听说这个罗大姑娘被国公夫妻捧在掌心，养得善良又天真，却没想到竟会遭了算计，落得如此下场。这恶人当真是无法无天。可是那个凶手似乎是个无畏无惧之人，即使现在被抓了，也只是一个死而已。总会有他害怕的东西，做错了事儿必须付出代价。我还收了那么多钱，不能让雇主失望。萧云卓悠悠地说了一句，那范赖子母子应该是被押在他六表叔的衙门里头，等刑部复害案件之后判个死刑。但是如此痛苦的赴死，着实是他便宜他了，所以他打算回去了之后去六表叔那里走一走。旁人并没有相信萧云卓的话，可是邢旭对他却是半点怀疑都没有。但他没想到门主都已经混到靠这本事赚钱的地步了，这若是在100年前，萧云卓这个年纪应该还在山上学习各种本事吧，这还没长开的花骨朵竟然都下来讨生活了。这一刻他是真切地体会到了先是临去之前的忧心了。姑父，媛儿不孝，以后不能在家中孝顺姑父姑母了。卓儿已经与我说了，我虽不知你们在外头发生了什么矛盾，但既然卓儿已经扬言让你离开，那我也不好留你。阿元，我们萧府也养了你10多年，这些年对你也是如若亲生一般疼爱。可说到底，你是江家的孩子，父母俱在，而我家卓儿这些年着实受了太多的苦，我不想让他为了一个外人再伤心难过，你可能明白。姑父说的是，昨日在外，表姐为了得到九霄，不惜在外人面前说我的不是，这些我都能忍。毕竟我受萧家教养，理当报答恩情，所以他让我离开，我也认了。只是我也知道萧家这些年对我的好，所以才想多言几句。姑父，当真确定她就是您的女儿吗？那日我也听到你与姑母的话了，表姐说她当年被关在了棺材里，扔去了万古坡，那时候她不过是个4岁孩子，若真的处于那等境地，是如何活着出来的？如果她真的是您亲生骨肉，不是冒充的，那当年是谁救了她？她为什么只字未提？之前我和阿燕是亲眼瞧见她骗人钱财。萧家虽然没了爵位，可祖宗毕竟是开国功臣，若将来被人知道萧家女儿坑蒙拐骗，那让祖宗蒙羞，您这些年的努力岂不是都白费了？姑父您一向最看重名声了，姑母也说过，不想这个家走当年的老路。住口！阿远无意挑拨你们父女关系，只是想劝劝姑父以表哥表弟们的前途为重啊。阿元说的也只有这些了，姑父你好好想想吧。阿元走了。说完，江源对着萧正官重重地磕了3下，这才起身离开。
江源这丫头心大了，说连儿女都要毁了，那我还要这名声做什么？按照大小姐说的，盯着江源收拾东西，我要让他夹带了不该有的东西。老爷，这么将人送回江家，只怕有人非议，那该怎么办？从前也是我过于追求那虚无缥缈的东西，只想维持家中和谐，到底是我错了。既错了便要改，回头江家人若问起，便说我萧家家底不比从前，江源这些年开销不小，着实是有些养不起。他们若愿，冲着我来便是。还有，这些年家里头一直维持着从前的规格，是有些勉强了。家门落败本是事实，是我看不透，妄图用外物维持家门体面，路走错了。从今日起，你将那些没用的东西都处置了。小的这就去办。那两个混账羔子得软硬兼施，等我回了军营，就全靠老太太来掌控他们了。父母给我的好些物件都不能带走，国父和萧云卓着实是欺人太甚了。江源院子里的好物可不少，这里头还有专门的琴房、绣房跟书房。琴房中价值在100两以上的琴就有好几副，绣房跟书房里就更不用说了。笔墨纸砚、布料绣线用的都是最好的，这些东西啊都要留下。当然，江源自己的首饰衣裳是可以带走的。江源哭哭啼啼的离开，而此时萧云卓正在静心画符。秦娘的鬼魂看上去已经清爽了很多，但是并不敢靠近他。他的身上有萧云卓的摄魂符，此时他的心结已经解得差不多了。等案子判下，吴三人头落地了，这个鬼魂就可以彻底送走了。父亲只是打算让二哥自己反省吗？就算二哥认错，也只会因为扛不住父亲的威压而已。我还没见过几个生了坏心的人能这么轻易地认识到自己的错误。二少爷确实是有些犟的，还挨了老爷一鞭子。过了一会儿，他抬脚向二哥的院子而去。哟，大小姐纡尊降贵来我这里做什么？不怕脏了跪脚吗？我明天要去衙门，父亲应该是有些不放心，所以二哥可以陪我去吗？你要是不愿意也行，我先去问父亲，再重新来问你。大哥呢？他日日都在偏院招待学子啊，离考试也没几天了，不好缠着他。也是，这家里头我最有闲工夫了。若非如此，你也不会来找我。哼，我是想入衙门牢狱瞧瞧的。二哥，你身体不好，未免明日到了里头站不稳，可以提前寻一根拐杖背着。你去探监？那就说好了，明早你莫要忘了。萧云卓是来得快，走得也快，态度一如既往的有些疏离。据说昨日又在外头遇上了谋杀罗家大小姐的贼子，莫非觉得还想来一招落井下石不成？明日陪他去瞧瞧，倒也未尝不可。而此时的邱家，邱公子还没有被人抬到家里，齐家就已经先一步去退婚去了。婚事一退，邱家也是一片乌云。这齐玉儿从前在我面前表现的温柔和顺，没想到竟然是个泼妇，还敢殴打你！哼，亏得没娶进门来，要不然岂不是要家宅不宁啊？邱家老祖母瞧着，憋着一股怒火，儿子是个废物，这儿媳也是个挑事儿精。哎呀，哪里是玉儿打的呀？是萧家，就是那个前仁安公家流落在外的大小姐，是她对我动的手。哎呀，娘，你压着我伤口了。萧家那家人清高，虽然没了爵位，但也从来不与咱们这样的人家来往的，无怨无仇，他为何打你？都是这女子在玉儿面前胡说八道，所以玉儿才非要和我退亲的。娘，我没了玉儿，以后可怎么办呢？他为何又要打你啊？可是你做了什么不合适的事情？芷儿老师这些年和齐家那丫头来往不少，可却从不越雷池，又怎么可能对萧家丫头做什么呢？好好的姑娘家，若无缘无故会动手打人？我一时生气就去找萧姑娘理论，言语只是有些不客气罢了。没想到她竟然让丫鬟动手，拳拳到肉，打得我现在浑身都是疼的。他怎能这么嚣张？此事娘定给你讨个公道。本就是他得罪了人。按理说，这萧家虽然没爵位了，但家底儿可不少，没准齐家都比不上。儿子，这女子苦心坏你姻缘，莫非是从前见过你？你与齐家的婚事已经没了，
若是换成萧家，也不是不行。爹，那萧姑娘简直就是个母夜叉，从小流落在外，一点规矩都没有。这种女子娶回来，岂不是祸害一个吗？你懂什么？女子没嫁人之前都烈性着呢。若真入门做了你的妻子，一生幸福皆系在你身，必然就温柔了。再说了，你可不能小看萧家。听说萧家老太太身体大好了，老太太出身霍家，很了不得呀。还有萧姑娘的父兄，他父亲萧正官幼时险些便成了陛下的伴读。因为萧正官的父亲是个混账，被先皇厌弃，萧家这才被冷待了的。但尽管如此，萧正官幼时也曾与陛下一起玩耍，有几分情谊。一旦萧正官的儿子出现在陛下眼前，你说陛下会不重用吗？萧家就这么一个闺女，若这丫头嫁人于情于理，都会给不少嫁妆。儿啊，齐月儿是不错，可那孩子硬气，人家不愿嫁女，咱们也没什么法子。可这萧家打了你，总得负责吧？哼！那萧正官乃武将出身，你当他们没脾气是吗？你们这一家子狼狈为奸，我是瞧不下去，也管不了了。从今以后，你们好自为之吧。这家我是待不下去了，不如找我小儿子去。邱老太太直接被气走了。你祖母年纪大了，人也糊涂，她也不想想，若不多多筹谋，以后你的前途可怎么办？儿子听爹的就是了。那行，你从今儿起就装病，就说这身子骨被打坏了，少说也要1-2年才能好。他萧家无论如何也要拿出个章程来。邱家准备一番，就登了门。直至此时，萧云卓已经跟二哥一起往衙门那边去了。萧正官是一头雾水。二位有事儿？萧将军，不知令爱何在啊？我女儿前2日在外头受了点惊吓，现在正休息着呢。便是我这做父亲的也不好去烦扰她。不知你们找她做什么？她受了惊吓，是她打人，她还有脸躲在家中装可怜？邱夫人慎言。我们可没胡说，你家女儿在山庄里头殴打我儿子，很多人都亲眼所见，绝不作假。不仅如此，我儿子原本与齐家姑娘定好了婚约，可谁知道你女儿心生不满，竟从中作梗，撺掇着齐家将婚事退了。萧将军，若不是如今我儿子被打得躺在床上不能动弹，我们夫妻2人今日怎会贸然来访？此事你是一定要给我们一个交代的。话要说清楚了，这人究竟是我女儿打的，还是她身边的丫鬟打的？自然是她身边丫鬟。也是，我这女儿身子骨瘦弱，一点重物都提不得，哪能有本事殴打别人呢？原来是丫鬟动的手。既如此，那与我女儿有什么关系？不如2位回去问问令郎，殴打他的丫鬟长得什么模样，我也好在这家里头查一查。若是查到了，一定给你们一个交代。可行？你们家儿子究竟做了什么，才让丫鬟都忍不住动了手啊？怪不得我女儿回来之后便食不下咽，心惊胆战，原来是在你们那儿受了这么大的委屈。萧将军，你这未免也太过于不讲道理了。就是你女儿让丫鬟打的，我儿子亲耳听到，还能有错了？他害怕，他当时不知道有多么痛快呢。你若非是不认，那行，便让衙门的人来处置。我倒是要看看你们萧家的女儿可能丢得起那么大的人。少来吓唬我！你们说令郎受了重伤，那也要本将军找了大夫看过才算。本将自小练武，摸骨试筋不成问题。你们夫妻2人既然如此重视，不如将人抬过来，本将亲自瞧瞧。如今既不见人，又不知令郎当时做了何事，你们便想让我替女儿认下这脏水，我看你们是欺人太甚。你们萧家便是如此待客的？我儿子受伤了，你们竟然死不认账，我这便去衙门去，到时候你可别嫌丢人。我也没说不解决这事儿，你急什么？这样吧，等我女儿身体好些了，我再问问她。若她说是她的错，那本将军绝对会登门道歉，做出赔偿。当然，若她说她没错。怎么没错？就是他！我儿子伤的可不只是身体，他的婚事也没了。我们邱家不是得理不饶人的，今日上门也是为了说道理。
来讲道理的，我倒是没看出来。果然有什么样的女儿，就有什么样的父亲。瞧瞧这德行，简直就是蛮不讲理。他毁了我家儿子的婚事，倘若此事为真，你们萧家是不是要给个说法？萧正官没说话。我儿子年纪不小了，原本今年便要成婚的，这个关头被退婚，有损名声，更耽误我家子嗣传承之大事。他让齐家退婚，虽行为让人不齿，但我儿子终归是要有人照顾的，我们便后退一步，让你家女儿嫁进门。若两家合为一家，这股怨气我们邱家便忍了。萧将军，你这个女儿自小养在外头，虽说品性有瑕，可如今我儿子伤得重，几年之内不好说亲。为了我儿子的将来，我邱家也只能认下了。你们说完了？不过是动动拳脚，就要我萧家赔上一个女儿，邱大人未免也太看得起自己了。你们邱家想让我嫁女，可以。若令郎无缘无故的被我女儿打死了，那我这就将女儿嫁过去，为你儿带孝。你不愿意，今日是我们后退一步。邱福的话还没说完，管家就突然急匆匆的从外头走了进来。老爷，齐家管事送来许多物件，要来回话。齐家管事一进门，小人奉主家之命，特来履行承诺的。什么承诺？我家小姐与萧大姑娘曾有赌注，赌邱家公子婚前有子，故意骗婚之事。赌注便是我家小姐的嫁妆。萧大姑娘当时虽未答应要收下这些东西，但我家老爷夫人知道之后，觉得还是要多谢萧姑娘相助，避免了我家姑娘落入火坑啊。我们已经退婚了，你们戚家也太过分了，哪有将嫁妆送到外人处的道理？还这般宣扬我家过错，若非你们齐家大小姐善妒，我儿子会隐瞒吗？连一个孩子都容不下，简直是歹毒。萧正官的脸色好多了。我家老爷夫人说了，小姐是他们的新尖尖，当初若不是因为祖辈亲近，大小姐又觉得你们家公子还算温厚，也不会同意这桩婚事的。如今婚事不成了，晦气，可也是喜事儿啊，总好过搭进去小姐的后半生吧。只恨不能敲锣打鼓放鞭炮庆贺一番呢。萧将军，我们老爷夫人也十分愧疚，觉得给您家添了麻烦，外头那些东西是谢礼也是欠礼。家主又说了，两家姑娘年纪相当，往后应经常往来，说萧大姑娘来齐家坐坐，我家定会厚待。邱家夫妻是万万没想到，齐家竟然还上门来道谢。邱大人，你不是说我女儿存心祸害你家婚事吗？怎么听着齐家管事的意思，竟是令郎私德不修？你们还想告官？好，就去告吧，我女儿怎么着也能落得个义气名声。你们家孩子打了我儿子，是事实吧？齐家管事一听，连忙说道：我家小姐当时气走了，没瞧见萧姑娘打人呢，但后来也听了一耳朵，据说邱公子当时还能走动来着，应当是没伤到筋骨，而且听闻萧姑娘打完人之后，还给了银钱赔偿呢。这事儿跟他们家小姐有关，那当然得查得清清楚楚了。萧正官是无比赞许的看着齐家管事的，1两银子也叫赔偿？邱父气得冒烟儿。怎么不叫？你儿子既然收了，那就是认下了。难道说你们家儿子就是个孬种怂货，被我家一个丫鬟打得气儿不敢吭？若这样，那我只能说，这后生简直是个没用的鳖孙王八羔子，活该挨揍了。可不是我家没给你机会，你们家女儿这么凶悍，一点女人样都没有，我看以后谁人敢娶？萧正官这才得了空去看齐家送来的物件。既是两家孩子结个手帕交，自是有来有往才好。还请管事等一等，待我备些东西带回去才好。不就是惹事儿了，办的又不是坏事。我女儿善良还热心，品行完全是没问题的，这怎么能不高兴啊？那个范赖子被关入大牢之后，罗家也派人来过，用了些私刑，不过他该招的已经招了，罗家也只能让他受些皮肉之苦。如今这人脸上身上都是伤，你一个小丫头瞧了肯定害怕，还是不要去看了。我还是要去看看。若是怕了，便立即出来，尽量躲在你哥哥身后。这牢里没几个好东西，见了你这样的小姑娘，必然是要说些难听话的，莫要往心里去。谢谢六表叔大人，我明白。二哥，你走在前头，你多看看呀，
这里都是犯人待的地方，听说有些犯人还要被拉出去做工，若是不听话就鞭子伺候，若是打死了，一张草席裹着扔出去，家人都不愿意为这种人收尸的。肖文月扶着拐杖的手顿了一下，他什么意思啊？你看看这人，恶事做多了，面相都变得让人憎恶，面生横肉，气枯神浊，目无波，用不了多久应该就会死在这里，活该。肖文月就向他指的方向看了一眼，那犯人正怒气冲冲的指着他妹妹大骂，这里这人肯定是个小偷，你看他五官模样还是不错的，若没走上这条路，一生应该也能富足，只可惜管不住自己的贪欲，这才养出贼眉鼠眼之态。他身上还沾了些血气，应该是偷东西的时候杀了个人吧。世事无常啊，一步错步步错。肖文月本来以为肖云卓会怕，所以他才想来瞧一瞧他可怜巴巴的样子。二哥，这里有个很是可惜的犯人，此人心中有结，不知疏导，这才犯下凶案，毁了终生。衙役实在是憋不住了。您说的是这位啊，确实挺可惜的。他父亲啊，本来是个有才的书生，这醉酒回家忘了关门，遭了小偷了。那小偷啊，还凿洞入了林家，奸杀了隔壁姑娘。逃走时将刀刃藏在他父亲的书楼里后跑了。这人的父亲便被官府抓了起来，因他说不明白情况，被当时的昏官当成了凶手处置。哎呀，只可惜了他呀，幼年丧父，坎坷长大了，好不容易娶了个妻子，本以为就此苦尽甘来了，谁知道过年的时候，他在岳家发现了父亲当年丢失的东西，这才知道自己娶了仇人之女。他呀，怒从心起，满心要为父报仇，便将岳家一家放火烧干净了，连自己的妻儿都没放过呀！哎呦，衙役都说不出这犯人是可怜还是可恨。不过萧家姑娘可真是神了呀，怎么什么都知道呢？他虽为报仇，可这把火终究也牵连了无辜之人，官府便是想要酌情处置都不行。如今被抓却不算冤枉，若他父亲泉下有知，也必不希望他搭上自己一生。萧云卓说着，看了萧文月一眼。所以啊，杀人放火的事情不能做，是吧，二哥？说是，够了。你叫我来是想让我瞧瞧我今后的下场。他明白了，未雨绸缪。你就这么希望我像他们那样，最终身首异处，不得好死？你现在还好，可若是整日只想着害人，就会和他们一样的。这里又脏又臭，不见天日，还到处都是阴气，住着一点也不舒服。我扪心自问，当年二哥你给了我不少好吃的好玩的，虽然脾气很差，但待我很好，所以我不想你死，更不想我亲自送你去死，所以你要不要改一改？怪不得这人怎么就突然请我一道出门了，原来是在这里等着我。现在这话更是说得气人，知道我对他好，还整天追着大哥跑，莫非是你怕我真将你送出去做人情吗？这你放心，孟平章那等货色我还瞧不上，我是不如大哥正义凛然，但你这么个可怜兮兮还没用的小丫头，我懒得对付。我知道你没答应那孟平章的混账要求，我回家之后你瞧不上我，自然也懒得管我，不会多此一举。我那时生气是气你与小人为伍，自轻自贱。你与孟平章亲近，想必知道他的为人，了解他有多少妾室，祸害过多少未出生的子女。那日他对我的态度，便能瞧出平日应当也是个仗势欺人的东西。一块白袍子挂在泥沼边，日子久了，颜色也就没有那么干净了。二哥，你这个白袍子已经沾了味儿，所以我不喜欢靠近你，而不是因为我要讨好大哥。哼，白袍子，在父兄眼里，我早就如孟平章一般，是那片泥沼才是。我真不知你这些年是怎么过的，离开了父母兄弟，流落在乡野之间，竟还能养成这般黑白分明的性子，真让人惊奇啊！这牢狱里头啊，的确是个让人深省的好地方。今天这一刻，我记下就是了。二哥，你高看我了，我才不是黑白分明，我只是略有些底线而已。我的底线便是不能让任何人、任何事妨碍我好好活着。二哥，你是我的亲人，可若你有一日害我，那我便送你来这儿。哟，口气挺大的。那他呢？他也害你了，如今不还是好好的吗？血缘至亲，你以为是这么容易便能割舍的吗？若是如此简单，那我……他呀，他将我扔到万古坡，想要我的命。我险死的那一遭，已经是我还了他的恩。往后若他来害我，我不会由着他。他如今的这条命是师傅给的，跟江氏无关。萧文月浑身一震，万古坡。他虽然猜出了当年是母亲把小妹给丢的，可是只以为是丢得远远的。他的母亲何其狠毒啊！萧文月安静了下来，没有再说话。吴三呢，就在这间牢房里，他似是受了什么惊吓，说话颠三倒四的，总说萧姑娘你要害他，时不时啊也会提到秦娘。大人提审了几次，从只言片语之中，几乎也能确定
他当年犯下的凶案啊，像这种案子不会拖太久，很快就能结案了。吴三，有人来看你，老实点。鬼啊！你别过来，你别过来！萧云卓抿了抿嘴，有些心虚的看了萧文月一眼。吴三被秦娘纠缠，身上本来就沾染了阴气，他平时就疯疯癫癫的，说秦娘找他赔命来。不过之前瞧见我们的时候，还有些神智的。衙爷还挺惊讶的。吴三说的那秦娘鬼魂，该不会是在萧姑娘身上吧？这么一想，衙爷打了个寒战，摇了摇脑袋。你可要快点将自己做的那些恶事招干净了，要不然秦娘不肯走，你自己也要多受很多折磨才能死，多惨啊，是吧？萧文月的眉头皱着，衙爷感觉身上好像都有点冷了。放我出去！放我出去！我不要待在这里，你们没看到吗？他要害我！那日还没曾问问姑娘来路呢，原来也是个千金小姐。我还以为你是罗家请来的高人，没想到与那些女子一样，你们清高傲气，看不起我这样的男人吧？啊？是啊，你这么脏，我今天过来是送你些东西的。他拿出了一个小瓷瓶，上狱卒将里头东西给范赖子灌下去了。劳烦将他上衣扒了，我画些东西。啊！萧文月是满心的不解，从怀里掏出了一把匕首。他下手并不重，范赖子狰狞地瞪着眼。而萧云卓就自顾自地画着他应该画的符，不过一小会儿的功夫，一道符咒就刻在他身上。下一刻，萧云卓的嘴里念念有词，范赖子就感觉身体有些不适。范赖子的身体抖动着，愤怒着，那双眼睛明明是看向前方的，却像是透过萧云卓看到了别的东西。哎，这是怎么亮？还是头一回有这么大的反应呢？哎呦，之前鞭刑都受过了，这人都是有弱点的。萧云卓看着他，目光森然。他画的符只是把自己身上的阴气跟着牢房中的一些阴气引过去了而已。此时范赖子身边的阴气比吴三更重得多，这是他能够想到的让范赖子付出代价的最好的办法。他神志不清，又有符咒压制着，即便是死了也难成厉鬼，甚至也会持续如今的状态，灵魂永远被困在痛苦之中，直到消散为止。这人啊，偷偷拐走了罗家大姑娘。那位姑娘极为单纯良善，若非遭此一劫，这一生都将过得幸福喜乐。二哥，若你看上了哪个姑娘，可不能行此阴险恶毒之事，真情当以诚心来换，勉强不得的。你看多脏啊！我到底是干了什么恶事吗？你对她做了什么？她为何突然变成这样？你不是看到了吗？我画了符啊，我看她一直摇着脑袋，表情抽搐，应该是想到这张脸受伤时的景象。吴三害怕秦娘索命，但范赖子却不怕鬼魂之物，他怕的是他自己。二哥，我的事干完了，咱们走吧。这就完了？你来此其实就是为了让我心里头不痛快吧？那你愿意改了吗？若是愿意，回去之后我赠你一本我亲手抄写的心经吧，你多念念，肯定有好处的。你这些年流落在外的时候，是不是伤到脑袋了？没有啊，我是学了一身本事回来的。你别不信我啊，我看人很准的。我观你是有败家之相的，但命数不是一成不变，只要你心好，一切都还来得及。我没害过你，你不改的话，就是害我了。我在家中能受祖宗庇护，可若是这个家因为你没了，我便要另寻住处，享受不得如今安宁了。你知道，说在别处，我每日要花多少符来护身吗？你整日悠闲不学习，自然不知我从前辛劳。若非被我自己的体质耽搁了，我如今会的东西更多。所以你一回来便对我没个好脸色。萧文月突然就懂了，这是嫌弃我不上进，拖累他了，真是气人呐！不是你先讨厌我的吗？回家之后将心经给我吧。我和大哥不一样，大哥虚伪做作，只要是你给的东西，就算是个烂谷子他也会收，但我很挑。若你那心经写的歪歪扭扭，那我便直接烧了取暖，到时候别哭着找我麻烦。眼泪是最没用的东西，我才不会哭。你也太小瞧我了。我说你有败家之相，这是泄露天机，你要给钱的。还有啊，心经也是我辛辛苦苦抄的，不能白白送你。劳烦二哥回去之后付银钱100两。嘿，萧文月这心情才好了一点点儿，瞬间又被气着了。要钱？和我要钱是吧？我好歹是他的亲二哥，拿了他一点东西，竟还要付银子，哼，当我稀罕吗？他这步子啊，都跨得大了许多。霍家表叔的嘴脸，我是不愿多瞧的。我在衙门外头等你，你告辞之后尽快出来。他走之后，
萧姑娘在大牢里头做了什么事？这萧姑娘很奇怪啊。霍寻有些诧异，她先是将路过的犯人都分析了一番，似是认识他们所有人一样，将他们的老底都揭开了，然后告诫萧公子要多行善事，不要和那些犯人一样作奸犯科，落得凄惨下场。霍寻又忍不住咳了几声，简直是匪夷所思。萧二郎没骂人？没，瞧着也不怎么争气啊。后来吧，小姑娘见了吴三，说了些训诫的话，吴三很怕她，越来越疯了。再然后啊，他又看了范赖子，将范赖子的衣服扒了，刻字儿，还给他喝了奇怪的东西，许是那东西有致幻的作用吧。范赖子喝完之后就开始痛苦狰狞起来，满眼惊恐，十分奇怪啊。霍寻听了之后也是满心疑问，可现在看来，我这个表侄女身上显然是藏不少事儿。霍寻一想都忍不住乐出声了，还是自家这老实乖巧更规矩啊，可给他省了不少的心。这本心经倒不是寻常所见的经文，字数很多，足足上百页呢。这心经上的字很是秀雅，不露锋芒，这般笔墨很是了不得了。他比不上了。正巧桌上还放着父亲逼他做的课业，这两种字迹比较起来，萧文月不动声色，把自己的课业就扔到别处去了。本是要先收拾三少爷那边的，只是三少爷现在正在闹脾气，没法子，小的便先带人到您这儿瞧瞧，若有十分喜欢不想挪的物件，二少爷说一声便可，能留的尽量给您留下。瞧着二少爷这阴沉的样子，二少爷千万莫要怪老爷，其实这些年家里一直是入不敷出，如今您与大少爷还有大小姐都大了，总得成家立业，老爷也是为你们着想，这才想缩减开支。哦，大哥那边也减了吗？减了，不过大少爷那边物件少，只是挪走了几个摆设，他这几日一直住在偏院，还不知情。今日家中来客，老爷气得厉害，二少爷若是心中不满，千万莫要去找老爷，等过上一日再说吧。我爹哪日不气，便是心情好的时候，见了我也要先怒上3分吧。老爷是关心少爷学业才会如此，不过这回不一样，大小姐在外头受了欺负，一怒之下打了人，对方找上门来了，这话里话外竟要求咱们将大小姐陪进去。老爷生气又不能动手，虽然将人请出去了，可这心里啊，仍旧是有些不痛快的。管家心里也是挺生气的，大小姐性子好，那个什么邱家哪来那么大脸呢？幸亏齐家人来说明了情况，要不然咱们家真不占理啊。萧文月一听这话，立即满心疑惑，当即就把这事情问出来了。邱怀志，他似乎也见过，既要老实名声，又要妻子家世，还想红袖添香在旁，这些都不够，竟还将目光挪到我妹妹身上来了。最近父亲管我管得让人喘不开气，我正无聊觉得无人可斗呢，这便送上门一个。看来这法子是不成了。我本以为萧家如今还算富贵，不过今日去走了一遭，竟发现萧家竟不像别人说的那样繁荣，下人不多，院子还算干净整齐，但家中摆设连齐家都不如。我还瞧见萧家下人似乎在往外头抬东西，那萧镇官凶神恶煞，他不愿，那咱们也不能强求了。儿啊，为父只能为你另选旁人了。那咱们就这么放过那死丫头，白白挨打了？自是不会。儿子，你这几日多多出门，若有人提起，那你便如实说明。这般凶悍的女子，以后谁人敢娶？而且你不是交友广阔吗？咱们也不必为萧家隐瞒，等这事情传出去，萧家那个要科考的萧大郎被败了名声，肯定要气得跳脚。回去之后还能不收拾这个惹是生非的妹妹？邱怀志一想起自己受的苦，更是没有拒绝。第二天，这人就苦兮兮的出门了。看见之后，状元楼的人可比从前多多了。啊，一介女子竟嚣张到这种地步吗？你虽不是本届科考的举子，可好歹也是读书人呢。他竟然如此泼辣，险些要废去你的双手，这心肠简直毒如蛇蝎呀！这萧家亏的是没了爵位，若是女子还是国公千金，那岂不是更加猖狂？邱公子，你实在是好性子，要我说，便该将人告去衙门，或是请御史大人参他萧家一本。萧将军纵容女儿行凶，简直是无法无天。可怜萧家老国公一生戎马，这后人啊，竟一个不如一个，真是可惋可叹呢。听着周边人的怒骂，邱怀志心里痛快极了。
不必如此。那萧姑娘啊，年纪轻轻的，我也不欲将她逼到死路去。我呀，不过是受些皮外伤，身为男人嘛，岂能与小女子一般计较呢？邱公子当真是宰相胸怀，只是千万可别助长了小人之气呀。邱怀志又是一番回应，努力把自己变成一个无辜受害的君子。只是没过半个时辰，突然门口走来几个男人，瞧见邱怀志之后，更是生气又着急的冲过来，对着邱怀志就狠狠的一推。几位族兄，你们这是做什么啊？这来人正是邱家族人，辈分跟邱怀志相当。邱怀志，你还是不是个东西？我们帮你遮掩丑事，你答应过我们要将我等的文章交给魏夫子，再请他来族学教导我们的，你为何言而无信？我何时无信了？我不是已经将文章交去了吗？哼，胡言！昨夜你明明派了小厮连夜将文章要回去了。不仅如此，你竟还在魏夫子面前将我们贬低一通，说我们不修私德，甚至还冤枉我们奸污你的妾室。是你求我帮忙照顾小谢的，我偶尔前去也只是帮你传递消息，送些物件。你若是不信我，为何还要让我帮忙？我大好的名声全被你毁了。我妻子一听说我在外头养了女子，气得直接回了岳家。你这是要毁我的一生啊！我什么时候派小厮去要文章了？更没说你们奸污鹿儿，你们肯定是误会了。有什么事情还是回去说吧，这里现在不合适。不行，我们不信你。你答应我们的事情可不少，可哪样办成了？我们现在是明白了，你就是利用我们的，根本就不是真心想要全族都好的。一开始你分明说让魏夫子来族学教我们，后来改了口，说夫子清高，要看了文章才可以。我们觉得有理便应了，可现在连文章你都收回去了，你做这么多，不就是为了鹿儿吗？今日我们将鹿儿也带过来了，就在外头，这母子俩我们是不敢帮你养了，你想养在哪儿便养在哪儿吧。我们这些族人这些年虽然依附你们嫡师，可不是你们养的狗。一听鹿儿都来了，邱怀志脸色大变，连忙就踉跄着跑出去。果然，鹿儿母子俩摔在地上，哭哭啼啼地看着他。少爷，他们不由分说便将我绑来了。哟，这不是邱家公子吗？上回您去我们楼子里，可是骗了那卖艺不卖身的姑娘，非说自己无妻无妾，要人家跟你从良呢。得亏是没信，要不然被您吃干抹净了，也要丢给族人不成？到时候生下来的孩子算谁的种呢？你胡说！什么楼子？我压根不认识你。哎呀，是奴家不是，不敢乱说的。那女子立马捂着嘴，转头就跑了。哎呦，邱公子都被打成这样了，竟还能下得来床？听说齐家知道他干的缺德事儿，都和他退婚了。我若是他，只怕1年半载都没脸出门。你们是蠢吗？竟帮着外人来害我！刚才那些还同情他的读书人，瞧他那眼神都不对了。邱家几个族人还在气头上呢。不管怎么说，这人你自己带回去吧。从前我们帮你隐瞒庶子美妾，本就是我们不对，走了歪路。回去之后，族长也会惩罚我们，这些我们都认了。但从今天起，我们也不想再帮你骗婚骗人。为了你的这些事儿，让我夫妻不和，还埋没我自己的良心，着实不值。说完这些，族人才走了。洛儿带着孩子小心翼翼地躲在邱怀志的身后。不远处的马车上，萧文月饶有兴致地看着，嘴角飞扬，眼中带笑。他最喜欢盯着别人的秘密跟小把柄了。邱怀志慌慌忙忙想要解释，众人都离他远了许多，只能是拽起着洛儿母子连忙离开。你也是愚蠢，都不知道帮我拦住他们吗？哭哭啼啼有什么用啊？他们直接让几个婆子堵住了我的嘴，到了这状元楼门口才松了绑让我说话的。啊！邱怀志此刻是恨不得破口大骂，有一个跟他穿戴相似的人步履匆匆地从他身边经过，竟然还飞速把一个包裹塞进他的怀里。他还没反应过来，只见巷子另一边就涌过来10几个人。赢了钱就想跑啊？我看你是耍诈！剩下的话邱怀志都没听清楚，紧接着就感觉拳风袭来，他们一个个都处在愤怒之中，压根就不知道收敛，那一拳一脚都恨不得把邱怀志直接踢死。打了好一会儿，抢过那个包裹，瞧着里头不过这几块破布，这些赌徒才发现糟了，打错人了，一窝蜂的就散了。天子脚下竟有人行凶，兄台可需要帮你教官吗？多谢。哼，那你怎知
我不是来送你归西的呢。开个玩笑而已，附近就有士兵巡逻，我已经让小厮去叫人了，一会儿就该到了。不过兄台这伤可不轻啊，这肋骨应当是断了啊。你这是沾了毒？好好的郎君怎么就这么想不开呢？邱怀志疼的呼吸都挺难的。我没有，是误会，多谢公子帮忙，我一定会重谢的。哦，好啊，相遇就是缘分，往后啊交个朋友。没过多久，就有巡逻士兵来了，立即把人给送了回去。萧文月很是无聊，还去邱家坐了坐。这邱家乱糟糟的，萧文月甚至是非常关心这个好友，还在邱家多留了2夜。瞧着邱家的亲朋好友前来探望，也看到了邱家跟族人之间的扯皮，一出大戏啊，半点都没错过。他这个救命恩人的形象也立起来了。等到快走的时候，邱父才想起来要送上谢礼，常来常往。多谢伯父连日款待，既然您要送礼，那晚辈也不好推辞，就将东西送去前仁安公府便可。晚辈乃是萧家2郎君。对了，就是前些日子你们上门逼娶的萧大姑娘的2兄。邱父顿时就感觉背后一凉。原来你是萧家的畜生，是不是你？唉，晚生从赌徒手中将邱公子救出，本也不求报答之恩，却不成想还被怨上了。唉，罢了，晚生就先走了，伯父好自为之。萧文月走得很是干脆，然而这一走却是让邱父成了众矢之的了。这几日跟族人吵架也就罢了，现在连救命恩人都要反咬一口，可见其人品低劣。这以后谁还敢与之往来啊？萧云卓正闷着头画图呢。真是瞧不出来你还有这样的爱好呢。这是给谁安排的后事啊？这块风水宝地是我进京之前瞧见的，风景不错，位置也好。我打算买下来再修缮一番，种些吉祥的树木，多挖几排坟头。一切准备好之后，我再去外头走一走，看看有没有人要。这么好的地儿，你不给大哥留个位置，真是可惜了。咱家祖坟那么大一块地，还能没有你们俩的住处了？萧文月耐心地坐着，此刻也不走。萧云卓不知道二哥想做什么，只是过了一会儿，萧文玉来了。你找人打了邱怀志，大哥说错了，我救了邱怀志。不过那时呢，我不知道他家竟有意求娶小妹，所以啊，才行了这善事。真打了邱家公子的是他，你还想骗我？天底下哪有那么巧的事情？才得罪了咱们家，就又被人打了。我不知道大哥在气什么，是在气有人帮小妹出了一口恶气呢，还是气邱家没能得逞呢？如今这个结果是最好的，不论是谁动的手，我们萧家没有任何损失，不是吗？大哥总说自己心疼小妹，看样子都是假的了。我与父亲啊，从不会阻止你满心阴谋，但就怕你只会用这些诡计。二弟啊，此道能解一时之恨，却终不长久。你不精进自己，不求上进，将来便只是萧家次子，只能算计邱家那种人。这次妹妹受委屈，你护得了她，那以后呢？若以后欺负她的人不是邱家，是门第比我萧家还要高的人，你又如何呀？继续用你的诡计吗？大哥教训的是，我就不该用这小道，万一影响了大哥你的前途，那就罪该万死了。萧文玉一听，着实是忍不住了呀，直接梆的一拳就打过去了。每次与你说这些，你总觉得为兄存着歹毒之心，想要害你，容不下你。可你也不看看自己这些年荒废到了何等地步。你觉得一个邱家需要你如此费心吗？觉得自己做得很好很厉害吗？父亲没有你想的那么没用，我萧家祖辈积累的人脉也不是假的。用不了多久，邱家长房的官位就保不住了，这是你能算计得来的吗？若你好好考学，这种小人压根就不用你亲自动手，处理起来不过是一句话的事儿。你这次做的事情不算错，甚至我还可以夸你是个好兄长，但你的眼界不能仅限于此。唉，从前母亲拦着我，我说你几句，她便哭哭啼啼。如今她不在，倒也是好事。你我兄弟未尝不能推心置腹的好好聊一聊，想一想这些年的矛盾究竟有何意义。我比不得大哥高义，也没什么好推心置腹的。萧云卓就看着他们俩争执打架，嘿，这是有点热闹啊，挺精彩的。大哥动手利落，不应该当个文人，应该投军才是。二哥这挨揍挨得不动声色的，这么能忍，也不应该在这家里当个斗鸡遛狗的少爷，应该去宫里当太监。
你们可真吵，说那么多做什么呀？不如直接动手。你们谁先来？先死的人，我会多给他超度几日，往后一定日日念经，保佑你们在下面过得好一点。萧文玉脸上的表情凝固了。萧文月把玩着手里的匕首，瞧着竟真像是想要动手的样子。不过呢，你们临死之前能不能先写好生死状啊？确定这事儿与我无关。或者你们出去啥，不要弄脏了我的院子。若你们下不了手，又肯写下生死状，我可以代劳。我知道戳哪里死得快，便是大罗神仙来了也救不回来。哦，是我们的不是，吓着你了。我听父亲说你成了银琴师的弟子，干得不错呀。辈分乱了，我是门主，他是门徒，规矩不能乱。大哥，你不懂就不要乱说。萧云卓白他一眼，你们就不能干脆点儿？既不能共存，为何还要待在一处？还勉强了这么多年，真是理解不了。你放心吧，我总有一日会忍不住的。哦，对了，你喜欢学琴，为兄很是高兴，特地写信给老师，请他帮忙聘了一位女夫子。过些日子应该便到了，到时候你便能多些事情做，省得觉得家中无趣。大哥真是好为人师啊！妹妹什么性子都还不清楚，便想着要她努力上进了。大哥院子里的蝈蝈都会背几句诗，小妹如今信了吧？读书好啊，书读得多了，身边便可围绕一股文昌之气，鬼邪难进。大少爷，偏院出事了啊！怎么回事？走水了！现在下人们已经开始灭火了，只是魏公子从外头回来，不知是与何人起了冲突，回了偏院之后便将自己关了起来，好像是在屋子里烧东西了，这火势便起来了。萧文玉很快就到了，萧文月跟萧云卓也过来瞧了瞧，下人们都在拼命的救火。魏公子屋子里的火焰已经蔓延到别的地方去了。裴公子呢？3个外来的学子，如今只有2个在场。你知道他是不是还在房间里？我家少爷还在里头，他昨晚熬夜写文章，到了白日还是睡不着，就吃了些安神药。少爷说让我去书寺看看有没有人押题。萧公子，快救救我家少爷啊！萧文一听，几乎是没有任何犹豫，直接一盆水就灌在身上，捂住口鼻之后，毫不犹豫的就冲了进去。看好这位魏公子。管家愣了一下，随后就连忙招呼2个护卫，一左一右就站在了魏公子旁。我不是故意的，我是最近写的文章没有一篇好的，我心里难受，就想将文章烧了重新开始。我也没想到火势一下子会变得这么大呀。你是如何想的不重要，重要的是因为你、我哥哥和另外一位公子如今都在险境中没有出来。还有，你若是想烧文章，为何不在廊下，不在院中？就算是屋内也是有火盆的。今日无风，天气寒冷，你连窗子都没开，这火是怎么烧到这么大的？萧文月诧异地看了萧云卓一眼，没想到这个看上去无害的妹妹竟然能够如此精准地观察出问题来。我真不是故意的，何须与他废话？一会儿直接报了官，这等放火烧宅之人，学政也不会不仅功名保不住，还得入牢狱走一趟。萧文玉就扶着已经晕了的裴公子从里头冲了出来。没事，只是作弊而已。今日若叫裴公子死在我这儿，那我真不知如何交代了。哎，我还以为大哥这一身血肉都是泥巴做的，原来也会疼啊！萧公子，我真是万死难辞其咎啊！竟然连累你受伤了，这事儿都是我做的不好。我今天在状元楼被人羞辱，心里难过。烧文章的时候一时没注意，你不必说了。我不管你是有心还是无意，此事我必要上报给学政。魏公子，我虽要接待你，可我要负责任的不止你一个，还有钱裴2位公子，我必须给他们俩一个交代。何况你们刚住下的时候，我便说过，动用烛火时一定要小心谨慎。我甚至特地请人做了琉璃灯罩，就是为了防止火势发生。竟没想到你竟会在屋中燃纸。我都说了我不是故意的，你还要上报学政？魏公子忽然就失去了神智，不知道是从哪里弄来了一块瓷片，对准自己的脖子。萧公子，我知道你是个君子，是个好人，你就不能放我一马吗？我刚才就是被气到了，我保证我会搬出去，马上就要科考了，我保证绝对不会再给你添麻烦的。哎呀，你放下手中的东西，莫要冲动。萧文玉很是无奈，秦公子是一个不多话的，平日有空就读书。裴公子的性子要活泼一些，待人和善，喜欢交友，而这个魏公子就不同了。魏公子出身寒微，听闻是全村之力供养出来的，其父母对他抱有了很大的期待。魏公子本来也是有做官的资格了，庇护乡里也是足够的，可其父母不同意啊，非要让他高中，让他做大官，带着全村飞黄腾达。你要是不帮我，
那我就去死！我要是死在你们家，你也要受人非议的，不是吗？萧公子，若连你都不放过我，那我怎么办？我这一辈子就要毁了！魏公子很不稳定，萧云哲眼神认真地看着他。这里还有别的见证人呢，你又不是我大哥杀的，他为何要受人非议？而且你放了火，立刻便跑出来了。明明知道隔壁还有人，你不仅没有趁着火势小的时候去救，反而还没和下人说裴公子在里头。你这不是不小心，你是有心杀人。你若自杀，倒也能落得个引咎自戕的壮烈名声。那你去吧，我萧家也会帮你一把。等你死后，尽量让旁人少侮辱你几句。萧文玉震惊地看着妹妹，这话说的挺好的。你们要害我，京城的人就是看不起我们这些外地学子，看不起我们的出身。刚才在状元楼，他们都笑我，你知道吗？我已经尽力忍让了，结果呢，他兴致勃勃地拿着文章来找我。他一个低贱商户出身，为了科举捐银才改了门户，否则能有何资格站在我面前夸夸其谈？明知道我最近写不出好文章，他还跑到我面前来炫耀，也想要踩我一脚。你们还想要我死？魏公子张牙舞爪的，旁边护卫就趁此机会立马夺下了瓷片，把人给控制起来了。萧文玉是一个头两个大呀，简单让人包扎了一下伤口，就立即要处理后续事情了。萧云卓跟萧文月也没有再多管了。那个魏公子已经交给学政了。说来呀，此事也是我命大，听了你的话，没将那人安排在状元楼。那个姓魏的在状元楼里被人挑剔了几句，当时便想要报复，但状元楼里那么多人盯着，他又不住在那儿，便没机会下手，这才愤愤回了偏院。唉，也是裴公子倒霉呀。瞧着他心情不好，便想上去安慰几声，谁知道他要看裴公子前一夜写的文章，裴公子推脱不过，这才点了头。谁知道他看了之后就受不了了，知道裴公子睡前喝了安神汤，这才回屋放火，诚心想要将人烧死。历年来，每临近科考，也常有些意外发生，我也生怕他们受人算计，这几日没少嘱咐他们减少外出，没想到竟还是出了事儿。如今魏公子已经被收押，莫说科考了，便是功名都保不住。好在裴公子两人都没事，要不然这次为兄也要难辞其咎了。唉，幸亏没有将人安排在状元楼，万一烧的是那地方，当真是不敢想。这是裴公子买的糕点，让我带过来，特地谢谢你。大哥刚才说每临近科考便会有些意外发生，对吗？这是自然了，尤其是同窗之间，即便是平日里关系不错的，都不可全信。早些年呢，便有个学子因为嫉妒，偷偷往别人的饭菜里放了泻药。虽不要人性命，但考试肯定是不成了的。不过一旦被人发现呢，必是大罪，所以这等歹毒的人也是极少数的。那有没有其他的意外呢？非是人为的？也不是没有。我有一同窗颇有才华，但这人吧，确实是运道不好。按照这人的才华呀，便是暗授解元之名，他也可争一争。可他院试前受寒生病，以至于发挥不好，险些没中。乡试前身上起疹子，奇痒难耐，也无法正常发挥自己的才学。这次会试，他也十分紧张，心中还有人下赌他这次必然再遇难事，无法高中。这人品性好吗？我与他不算亲近，但他的口碑还是极为不错的，都说他为人大方，待人和气，从不见他与人冲突。想来人是差不了。他的堂兄乃是陛下最疼爱的大公主的驸马，沾了些皇亲，且这人才华横溢，我也曾读过他写的文章，自认不如啊。不过大哥，他们赌得厉害吗？虽然外头都将这种赌博称为雅赌，但沾了赌的东西还是少打听为好。你若是缺钱了，只管去账房领，千万莫要打着歪心思。看一个人的运道，这是我的强项啊！大哥不许，那不就是等于让我瞧着银子从自己眼前流过吗？大哥放心，我绝对不会入赌坊的。萧文玉满意的点点头。不过第二天一早，他去了书肆，这参与雅赌的人许多都是文人书生，他们压根儿不会去赌坊那种地方的，专门借用了一家书肆行着下赌之事。萧云卓先是观察了一下，并没有急着下注。是你呀，本少爷前几日听闻了罗家的事情，对你可是好奇的很呢。虽然罗二姑娘不愿意多说，可这点小事儿怎么能难倒本少爷呢？我早已让人查明，你找到罗大姑娘尸骨靠的是推算，而非机缘巧合。本少爷最喜欢你们这些奇人了，所以早想拜会拜会。只可惜你家兄长马上要考试了，本少爷若是出现，只怕打扰他学业，才一直没行动，却没想着竟然在此处遇到，当真是缘分呢。三王爷也想请我帮忙找尸首，您身份贵重，我不好参与皇家之事，万一纠葛太大，会有因果缠身，对谁都不好。你承认自己有推算本事了，真是个痛快人。不过你也别和我客气，叫我老三就行了。三公子有何指教？你我兴致相投，不如一起去
霍寻那里瞧瞧案宗可好？我发现了不少奇怪悬案，若有你指点，定能破解呀。三公子说的话有理，那就改日吧。你要到哪去啊？我刚才瞧着你盯着画像不动，我看那上头也没有你大哥的名字，莫非你是在算谁能中会员？眼前的萧姑娘那可是能掐会算，怪不得我当初第一眼瞧见这人时就觉得这人奇怪了。才学高低岂是能算出来的？哦，那你是在算什么呢？这世上想要撇开本少爷自己玩的人还没有出现过。萧姑娘，本少爷绝对不会妨碍你，而且有本少爷在，保你办事更加顺利。三公子认识宋城吗？自然认得，京中有名的才子，本人亲姐夫堂弟。不过呀，最近他的胆子小得像个老鼠，整日龟缩在府中，屋门都不敢。你想见他？若是三公子为难，此事便罢了。哎，怎么能罢了呀？我想见谁不成啊？你莫名去宋家也有不妥，还是将他叫出来吧。正好啊，我前几日得了个不错的字帖，可以以此为由。萧姑娘很特别，只可惜是个姑娘家，相处起来啊，实在是不方便。倘若有如此本事的是萧家二郎，那就真的太好。本公子记得你拒绝过我所赠的玉，我原本想着你是不识货，可罗家的事情一出，本公子便反省了一下，莫非是我那玉不干净吗？三公子既然问了，我也不好不答，只是道上还是有些规矩的。这规矩我懂，我听说罗家那二姑娘也给你送了些银钱，不仅是她，还有孟家以及高升不防的胡家，都十分大方大气。哎，本公子别的不多，这些俗物啊从来不缺，你要多少都行。你手中的玉的确有些不干净，但佩戴起来也不会伤身，只是没了灵气。公子可以派人去查查，开采这玉石的矿场或是工人，甚至是运输这玉石的人，可曾经受过意外。你的意思是因为给本公子送石头害死了人？王武，立即将姓梁的给我叫过来，那狗东西要是敢当着我的面撒谎，我定要将他剁了喂狗。那为什么不先查一查呀？为什么非得等着他亲口承认了才捉人来问？显然是想把人带到他面前来对质，想多试一试他的真本事。哎呀，这人的心眼儿啊，永远是比鬼多。萧云卓就静静的不说话，没过一会儿，侍卫就把那个姓梁的商人给叫过来了。三爷，今儿怎么不去小的铺子里坐坐呀？昨日师傅才雕了一个玉竹灵芝簪子，哎呀，很是清雅呀，适合三爷对面坐着的这位姑娘。要不要小的取来给这位姑娘试一试？萧云卓一眼扫过去，这个人身边并没有鬼魂。你给爷老实招来，你送我那块玉到底有什么毛病？送来之前是不是有人因为这块玉死了？姓梁的一听，心里一咯噔。这可冤枉小人了呀！小人有天大的胆子，也不敢闹出人命官司来呀！应爻逢空，云白虎动。这时，原本运送此玉之人遭遇了劫掠之事。应爻伏于官爻之下，属性为阴，灾祸起伏无所生。这玉的真正主人遇了难，但因得罪之人位高权重，所以告官无门。玉主死前怒怨之气染于璞玉之上，伤了玉灵。且按照我的推算，玉主应当还有个儿子，因愤怒遭祸，被困于牢狱之中，有绝嗣之象。梁老爷，你与原本的玉主应当还是熟人吧？梁老爷，你之前与人合伙做生意，一同前往矿场选矿，可没想到出师不利，不如同伴运气好，对方得到一块又大又好的璞玉。若是他回了京城，定能靠此玉赚不少银钱。相比之下，你的生意极有可能一落千丈，被抢走风头。所以你在路上动了手脚，玉石贵重，运送的人肯定不少，想要直接明抢显然是不可能的。所以最好的法子便是你贿赂了当地的官员，名正言顺地将玉石抢到手中。正好你那同伴性子烈，一怒之下竟然死了，剩下其儿子心生不满，又与那位官员起了冲突，也被关了起来。你身后有靠山，来到京城之后又将东西送给了三王爷，自然也就没人敢提其中的曲折了。我说的应该8、9不离10吧。萧云卓缓缓地看着对方，你给本王说实话，要不然我砍了你全家。王爷恕罪。小人。护卫直接把刀就架在他脖子上，顿时这个人浑身打了个寒战，冷汗都冒出来了。王爷饶命啊！小人是真心想将这玉送给您的，但是我那同伴不愿意，只想着要回东西弄回去赚大钱，他嘴里还不老实，怒骂您和那洪大人，这才将他打了几个板子。没想到他被打了板子还不老实，还想着回京告御状。洪大人也是怕污了您的名声，这才派人守着。他一时想不开，这才撞死在玉石上。袁瑶心下很是震惊，没想到一块玉石竟然还能牵扯到人命，怒不可遏。
本王会怕他告御状吗？这玉石到了京城之后才入我的手，在此之前我一无所知，与我有什么相干？你真是好大的胆子，竟敢牵扯本王！给本王拉下去，交给刑部，再去吏部一趟，将那个什么洪大人一并给本王处理了。京城之后才入我的手，在此之前我一无所知，与我有什么相干？你真是好大的胆子，竟敢牵扯本王！给本王拉下去，交给刑部，再去吏部一趟，将那个什么洪大人一并给本王处理了。你若是个好的，本王不介意你利用我得些好处，但骗到本王头上来，真是活腻了。梁老爷刚要讲完腻，下一刻就直接被堵住嘴巴给拖拽出去了。等狱主的儿子回京，将那些雕刻好的玉石全部送还。另外，除了姓梁的该给的赔偿之外，本王再赔偿他1000两银子。萧云卓听着这三王爷如此轻松的处置，也没有表达任何的意见。萧姑娘，你算的可真是厉害，我果然是没看错人呐。本王的眼光也是不错，竟能发现萧姑娘你这颗珍珠啊！不知萧姑娘收不收徒啊？我定要拜你为师，学一学你这里奇妙的本事。三王爷，你与我没有师徒缘分，而且入了门观测天机会损伤寿数。真是可惜呀！我从小就希望天上能掉下一位神仙来，将我带去一个世外桃源之中。即便是没有这荣华富贵和皇家身份，也没什么大不了的。若心境，无论行吧。萧云卓又默默地低了一下头。不知殿下唤宋某来，所谓何事？就是担心你最近太紧张了，反而对身体不好，所以叫你出来坐坐。这位是萧姑娘，她呀会看病，之前孟家小郎君不就是她治的吗？我怕你在我这病着，所以特地请萧姑娘过来。这货我能信吗？果然，萧云卓看了过来，那双眼睛，这个宋城身边真的有鬼啊！而且还不止一个，这3个鬼就站在宋城的附近，瞧着还挺恭敬的。只是3个鬼魂的神智都已经消散了。萧姑娘，你看他是有什么病啊？宋公子身边的书童换过？是换过几回。家母要求严格，每隔一段时间便会重新挑选书童，在我身边伺候笔墨。那被换下来的书童去哪儿了呢？不知萧姑娘问这些做什么？我与令兄是同窗，他对我的事情也略知一二。今日的确是冒犯宋公子了。我听闻宋公子每回考试都很是惊险，便厚着脸皮见一见，想了解一下其中缘故。宋公子这般年纪，按理说身边的书童应该会成熟一些，没想到还这么年轻，所以才心生好奇，多问几句。宋城，我也觉得挺奇怪啊，你们家书童生的都挺不错的，你该不会也有那方面的癖好吧？三王爷，在下不是那种人，那你为什么找这么年轻的小书童用啊？你这年纪也开始与人交往了，年纪小的书童办事儿肯定比不得那些大些的小厮或者长随，你怎么不换呢？我记得前几次见你，你身边也一直有书童寸步不离的。家母觉得书童年纪轻，心机少些，不会耽误我的学业，着实不是因为那个方面呢。可我真不干那种事儿啊。宋公子可知道那些被换下来的书童都去哪儿了？家母说，这些人都送去各大馆室或是庄子里头忙别的事儿了，在下整日读书，平时都不爱操心这些。他这话应该也不是在说谎，这个人出了名的两耳不闻窗外事，一心只读圣贤书，要不然怎么会得来才子名声？他家中父母对他管教也极为严格，就等着他高中光耀门楣呢，所有琐事全部替他办了。对了，我听说他身边所有的下人都叫一个名字，怪吧？在下的书童生得好看，只是因为家父家母喜欢气质干净的下人，不想他们污了我的眼。至于我总是考前生病，也只是因为我身子骨不好，且运气差而已，并非是我放纵的缘故啊。二位着实多心了，书童再好看，那也是男子啊。宋公子的书童叫什么？为了避免我用的不习惯，所以我的书童都叫墨玉。挺不错的名字，只可惜他们的命短，都死了。萧姑娘，你说什么呢？我的书童们只是被安排去做了别的事情，他们年纪轻轻的，怎么会死呢？那你有再见过他们吗？我宋家虽比不得你们萧家过往的家业，但如今家中也有不少产业，甚至还有一些在外地。我整日忙着读书，莫说是下人了，便是家人也见不得几面，怎会再见到他们呢？宋公子真是天真啊！我家从来没做过任何苛待下人之事。萧姑娘，你说我的书童们都死了，简直是无稽之谈。你毕竟是萧大郎君的妹妹，在下不欲与你翻脸，可若你再胡说八道，那休怪在下不客气了。哎呀，宋城，你别急呀。敢问
你换过几个书童？哎，宋城啊，你可别生气了。看在本王的面子上，你就老实说了吧。萧家姑娘也是关心你啊。就比如刚才被拖下去的那个姓梁的，被萧姑娘几句话一说，整日忧心的事情立马便解除了。萧姑娘做的是好事儿啊。在下3岁启蒙，到了8、9岁才换了头一个书童，后来这些年，起初3、5年换一个，后来换的勤一些，至今应该是第8个书童。不过这些年我从未罚他们，他们临走的时候对我也是感恩戴德，很是不舍。我宋城身正不怕影子斜，绝对没有对不住任何人。宋公子，这些书童日日陪着你读书，你就没有想过将人留下吗？起初那个书童与我日日相伴，我自然是有些不舍的。但家母说，书童每日读书，学得与我一般无二，可身份差异却极大，长此以往，恐怕心生不满。而那个书童做事也的确有些懈怠，常常心不在焉。我便应了母亲的要求，给他换了个职差。萧姑娘，倘若女子能入书院读书，能如男子一般在外走动，那你们女子可还会甘心于嫁人，做个贤妻良母吗？会不会奢望也如男子一般考科举，入朝堂？对于那些下人而言也是如此，得到的越多便贪的越多。然而奴籍的束缚让他们永远也得不到所求，既如此，反倒不如不给他们希望。你说的不错，若是我也会谈。不过我问你这些，并非在责怪你们宋家换过的书童多，我想要表达的唯一事实，这些书童应该都已经没了。若你不信，可以回家问问你的父母，倘若他们能找来其中之一，我便为今日之事向你道歉。我母亲绝对不会骗我的。萧姑娘，说话算话，我不会因为你是女子便对你的污蔑格外宽容。2日的时间可够，还是说等宋公子你科考之后再说？足够。我那些书童其中便有2、3个在京郊的庄子里。今日天色已晚，明日我让家人将其带过来，后日一早我将人带来此处，你们亲自看看就是了。萧姑娘，还望你收紧了嘴巴，在没看到真相之前，不要对外胡说。若是毁了我家名声，便是我肯原谅你，我父母甚至是公主殿下也不会善罢甘休的。好啊，我等着你后日一早带着人来。三王爷。宋城气鼓鼓地离开茶楼。三王爷太过分了，等证明了自家清白，我定要将此事告知公主嫂嫂。到时候公主殿下应该也会与陛下说一声，陛下再如何宠也不会由着他这么颠倒黑白的。宋城急速而去，很快就回了家。三王爷究竟是为了什么事情，非要叫你过去不可？他这个人总喜欢往衙门，甚至是那三教九流的粗野杂院里头跑，天家龙子却总与那泥腿子混在一处，简直荒唐。若他缠上了你，那可不是好事儿。要不要让你堂兄与公主说一说，提醒一番？不用了，父亲，我已经和三王爷说好了，只要满足他一件事，他以后不会再叨扰我的。到底怎么回事啊？娘，我的书童们现在还好吗？你问这些做什么？他们现在长大了，有自己要忙的事情。民间有话说，即便是陛下，也有2门子穷亲戚。这穷亲戚若是不来往，反而老实；若时常见一见，高看他们几眼，那他们反觉得自己与众不同了，往后就未必能像从前那样安心干活了。娘，也没那么严重，我那几个书童都还算老实的。娘只是说说，不想你在这个紧要关头想这些琐事儿。不过若是你想见，那娘安排一下，等科考之后叫他们过来。不用等科考之后了，就明日吧。在京中的书童叫2个过来就行了，我有事要带他们出去一趟。宋母脸上的面容微微僵了一下，他看了宋父一眼。如今要紧的是科考，再重要的事情也该推后再说。况且你那些书童识文断字，干的都是要紧的活儿，哪能说叫过来便叫过来了？这不是为难你母亲吗？宋城一想，这倒也是。父亲母亲，我已经答应三王爷，约好后日一早便见面，不好再推了，明晚城门关闭之前进来就行，能赶得上一早约定的时间。等三王爷见了人，立马就叫他们回去，应该不会耽误多少事儿。三王爷为何要见你的书童？您也知道，三王爷就是那么个人，听风便是雨的。最近不知在哪里听到了些消息，说我家的书童都死了，非要问个明白。宋城并没有戳出萧云卓来，说是事情传出去了，会有碍这姑娘的名声的。三王爷怎么会突然对咱们家的事情这么感兴趣？前些日子大公主去大王爷的家中做客了，莫非是他觉得大公主站了大王爷那边，所以才故意找咱们的麻烦？不会的，父亲，三王爷贪玩罢了。再说了，公主与大王爷毕竟也是至亲，寻常往来哪能如此计较啊？那些书童，父亲他们没事吧？说起来啊，都是我们不好，儿啊，都是那些人的命不好。
你这孩子生下来，便有高人说你是文曲星转世，身边要有童子伺候。只是你命贵，那些书童贫苦出身，苦见没有好运，能伺候你这个贵人，已经是他们3辈子的福气了。但这福气不能一直有啊，所以他们总是出岔子。头一个书童之所以送走，是因为他病了，病得厉害，又怕你伤心。后来那2个被家人找了回去，他们现在在何处我也不知道。再后来的书童，有一个偷了你的文章拿出去卖，被我发卖了，落入谁家也不清楚。还有一个与丫鬟厮混，也不能留。这一来二去的，才给你换了这么多书童。宋母的话说的还算合理，可是宋城却有点发懵。都找不到，一个都没有。是啊，你与这些书童的缘分只有那么多了。要不我再在家中挑个眼熟些的孩子，你带过去应付一下。我想三王爷应该也没见过这些人，认不出来。就听你娘说的吧。不，必须找出来。娘，那个被转卖的书童，找人牙子问问便知道下落了。若是找不到，那就是你们在骗我，他们根本就是全死了。你们告诉我，他们是不是已经……是，都死了。这些书童贫贱短命，我们能有什么法子？我们也都是为你好，怕你知道后伤心，这才瞒着你。三王爷那边，你想个说法糊弄过去便是。不过是些下人，即便是死的奇怪一些，最多是赔偿一些银钱罢了。莫非这三王爷还想替他们伸冤不成？爹，他们真的全都死了。儿啊，我们也不是故意瞒着你的，我们也不知为何这些书童的命会这么苦，接二连三的出事，我们也是为了你着想，这才隐瞒下来。你要体谅爹娘的苦心啊。那是人命啊，爹娘，他们好好的怎么会死呢？总得给我一个说法吧。你娘刚才已经说了，有的是病死的，有的是意外死的，要不然呢？难不成你觉得人是我们害死的？你现在就该待在家里头好好读书，想那些多余的事情做什么？依我看，你之后也不要去见三王爷了。这个紧要关头，想必三王爷也不会强行请你出去一会。听娘的话，有些事情我与你爹让你怎么做，你学着便是，不要非弄明白为什么。我们是你的亲生爹娘，难道会害你不成？这几日我看你就先称病吧，等到科考再出现就行了。唉，母亲，我只是不想被人糊弄。若我连身边的书童都护不住，以后我又能做什么呢？你现在虽然成婚了，但在我和你爹眼里，永远都是个孩子。既如此，那就要听我们的，不许再问了。儿子，听母亲的。墨玉呢？老爷查问您的学业，将墨玉叫过去了。宋城也没有多想，因为从小就是如此。他心思乱，那安神汤终究是没喝下去，脑子昏昏沉沉的睡去了。第二天一早起来就发现自己发烧了，浑浑噩噩的，很不精神。他这一病，宋家都乱了。这宋家公子虽然总是生病，可前2次可都化险为夷了，说不好这次也能时来运转。我看也是啊，宋家对他非常看重，听说呀，已经请了太医，有太医妙手回春，什么病治不好呀？还有，只是忧思过多，起了些烧。我找人打听过了。过了约定的时间，宋城也没有出现。我赌宋家公子被除名。疏司的伙计愣了一下，这小姑娘当真要这么赌吗？姑娘啊，若是这么赌的话，不论她中还是不中，你都赢不了的。